娘，小少爷被抱走了，老爷说要把小少爷摔死呀，您快想想办法吧。什么？10个月前，原主发现自己怀孕，要命的是，她还是个没有成亲的闺阁姑娘。今天，我便摔死这个小孽障！住手！上天一把抢过孩子，来人，把这2个孽障一起捆起来，扔到井里，我看他还怎么爬出来。老爷，她可是您的亲生女儿啊，您就饶了她这一次吧。你给我滚开！这就是你养出来的好女儿，丢人现眼，败坏门风，留着她，我顾家的脸都要丢尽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跟顾家断绝关系，我不再是顾家的女儿，你也没有资格定我生死。好，我就成全你。你这条命是我顾家给的，把命留下，我就放你走。老爷，她可是你的女儿啊，你何苦要逼她去死啊？看着怀中脸色青紫的弱小婴儿，云黛知道，如果她不留下点什么，是不可能带着孩子脱身的。国有哪吒剔骨还父，今天我就划这张脸，与顾家断绝关系。我不再叫顾云黛，我姓云，名黛。他举起尖锐的石头朝脸上划了下去，一只手伸过来握住了云黛的手腕。好端端的一个姑娘家，划了脸多难看。这男人容貌俊美，剑眉薄唇，双眸凌厉，天生便有一种令人臣服的华贵之气。顾老爷家风严谨是好事，但也不能随意把人处死，传到宫里，这名声可不好听啊。顾老爷噤若寒蝉。我明白，我一定好好处理这件事。瞧瞧我们小少爷，长得多白嫩俊俏，长大了必定是个秀气的哥儿。潘婶儿，我已经不是顾家小姐了，以后你也别叫她小少爷了，就叫燕儿，跟着我姓云。姑娘，可姑娘这身份怎么能去厨房做事儿呢？太委屈了。我已经不是顾家的千金小姐，凭双手挣钱养燕儿，天经地义。只是我以后啊，不能天天回来，还是要麻烦潘婶你帮我看着孩子，辛苦您了。姑娘只管放心，你是我带大的，我再带燕哥儿，高兴都来不及呢。她这张脸长得太过美艳，出去做事难免招眼，她便利用化妆技术让自己变得普通一些。我们三姑娘天生的好颜色，却要遮着，免得惹麻烦嘛。云黛无所谓地笑着，接过燕歌儿，她在柔软胖乎乎的小脸蛋上亲了又亲，依依不舍搂着她柔软带着奶香的小身子。乖儿子，乖乖在家陪潘姥姥，娘去挣钱给你买糖糖吃，好不好啊？云黛狠狠心把孩子交给潘婶，头也不回地离开。瘦巴巴的，你会煮什么菜？知道前面主子们每天吃的都是什么吗？哼，见过燕窝和鱼翅吗？我生的粗笨，嫂子们教教我，我就会了。哼，教会了徒弟，饿死师傅呀！媳妇们抱团排挤他。哎，你手脚干净吗？可不敢让你沾主子们吃的东西。厨房管事媳妇儿打发他去劈柴，云黛没有异议。云黛老老实实把柴劈了，手指头磨出好几个泡。管事媳妇儿又叫他去挑水，把缸灌满。云黛干了整整一上午，到了午饭时间才坐下来喘口气。喂，哎，那个新来的，旁人都在忙，就你一个闲坐着，当你是千金小姐呀？快进来帮忙啊！云黛只得匆匆喝了水，进屋照看着火。锅里正炖着肉，她看见烧菜的吴嫂只撒了盐，就用水使劲炖肉，旁的竟什么都不放。吴嫂，这味道会淡吧？你懂什么？我给主子们炖菜好几年了，哎，就不能把他们胃口养刁了？不然以后还怎么伺候？
那边有人喊吴嫂过去端菜，吴嫂骂骂咧咧的去了。你就在厨房看着活，才来多会儿，就想到主子面前露脸，凭你也配？我呸！老娘稀罕去吗？云黛在心里吐槽着，站起身，朝炖肉里撒了酱油、醋、糖等乱七八糟的调料。我帮你们把主子的胃口养刁一些，不用谢喽。大家自由是没能接得上话啊！他又气又急，张嘴狠狠地在对方手上咬了一口，用了死力气，恨不得咬掉这个人渣的手指头。男人吃痛，清醒了一些，立即退了出去，踉踉跄跄地离开。他提起裤子，随手抓起一把菜刀，想要追上去。云娘子，你干啥？刘大娘快着点儿，上头还等着我去回话呢。好好，吴嫂，你进来。怎么了，刘大娘？今天给公子酒桌那碗炖肉是不是你烧的？吴嫂看看他，又看看小厮，心里突突的。小贱人，你说是不是你趁着我不在，偷偷往菜里放东西了？吴嫂子，你可要想清楚了再说话。真的是他做的吗？哎呀，真的。先前我忙着端菜上去，叫他过来看着火，一定是他乱放东西进去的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就跟我来吧。云娘子，你的好运气来了，快去吧。啊，什么好运气啊？那碗炖肉端上去，公子贵客吃了很喜欢，要做菜的过去领赏。原本是你的好处，你非要推给那丫头。哎呀，我不知道呀。哎呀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那碗肉是我炖的呀。现在说呀。大公子，做菜的就是他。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小云。小云是吧？难得二爷喜欢吃你做的菜，你就跟着进宫去吧，好好侍奉二爷，听见没？若是不好好侍奉，查到你家里头，谁也讨不了好。家里还有燕儿，还有奶娘一家，我不能一时冲动连累他们。让到一边来，跪下。云黛抬头看了一眼，不由得呆住。他就是那个在厨房中无耻侵犯了他的男人。小云，刚才是哪一位贵人主子？哦，那就是太子殿下。太子？咱们这些奴才呢，就是花园里的一滩烂泥，被主子站在鞋上都不配。我明白。云黛正愁不知去哪儿找这个狗东西，他却自动送上门来，那就别怪他心狠手毒了。他跟莫春姑姑打听过几位主子的身体状况和饮食喜好后，为郭良源做了一道鱼羹，为林凤仪做了羊肉锅子。至于扎太子，云黛特意为他准备了一道鲜香爆辣的水煮肉片，以及一盆爆炒肥肠。特意不洗太干净啊，他不是喜欢重口味吗？满足他。这肥肠的味儿啊，哎呀，传的到处都是。这什么呀？怎么闻着这么臭啊？也敢给太子殿下吃？臭死了！连蜜豆都嫌弃，若是呈到主子们面前。小云，你马上换一道菜，还来得及的。这时内侍已经来催了，云豆巴不得让云黛受罚，赶紧殷勤地帮忙端菜。厨房里的气氛有些凝固，至于蜜豆则很紧张，一直抱着一个大馒头啃。他高兴也吃，不高兴也吃，紧张的时候更要吃。唯有红豆一直在菜园子里给小萝卜们认真浇水，对一切都漠不关心。林凤仪今天打扮的真是国色天香啊，看来今儿也必定是要留下过夜的了，何必叫我们两个过来呢？姐姐说的是哪里话？若如此，妾便请殿下别过来了，我们姐妹好好吃酒说话。嘿，可别。赵元锦原本是不想来的，但他路过这儿的时候闻见了一股特殊的香味，就没忍住抬脚走了进来。你们倒是来得齐整。
爷，喝口酒。毕竟是他的生辰，爷呀还是很给他脸面的。一边去，别耽误爷吃菜。林凤仪的，这是什么？什么菜啊？那股味儿，哎，看着怪恶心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就敢端上来？是小厨房专门为太子殿下做的。这2天不仅太子，其余3位主子也都吃了厨房的新菜式，都是满意的。难道他们不知道太子殿下口味不佳，竟弄这么臭烘烘的东西给殿下吃，简直其心可诛。林凤仪哪里听不出来呢？她心里也是恨得不行啊，心想待会儿一定要好好收拾厨房那几个浪蹄子。爷，都是奴太大意了，竟然这种东西上了桌，奴这就撤了去。啪！赵元景一筷子敲在他手背上。爷让你乱弄爷的菜了吗？爷，还不回去？赵元景已经拿起筷子，来一块肉片放到嘴里面，辣香啊！他的白皙俊美的脸庞瞬间开始发红，吃到第3块肉的时候，笔挺的鼻尖开始冒汗。这叫什么？这是水煮肉片。又夹旁边那盘子，放一块到嘴里嚼了嚼，闻着有点怪，但很有嚼劲儿，很好吃啊！刘德全和宫婢们都惊呆了。以前他可是挑食的要命，上了10道菜有9道半不合胃口。如今这道菜是什么？宫婢支支吾吾，有点不敢说。嘴巴上锁了，快说！陌生姑姑向来是个稳重的，怎么就忽然脑子抽风，把这种阿紫的东西盛上来给太子吃呢？刘德全硬着头皮凑到赵元景耳朵边，轻声说了菜名。这道菜味道不错，刘德全，你拿去给他们都尝尝。陈侧妃娇生惯养，闻着味儿啊就觉得想吐，但是不能吐啊，还是要欣喜的品尝。郭良元向来温顺，规规矩矩拿筷子吃了，然后谢过太子，没什么别的表情。林凤仪就不同了，闻着虽然怪，但味道还是很好的。都吃完了？回爷的话，几位小主都用过了。告诉他们这是什么？几位小主容禀，这道菜叫做醋溜肥肠。什么是肥肠？就是猪大肠，猪下水。3个妃妾都愣了下，陈侧妃心头一阵羞愤，眼一闭晕了过去。林凤仪，你觉得这肥肠的味道如何呀？林月娘脸色有些发白，她也觉得猪大肠恶心，但她之前满口夸赞，这会儿又怎么敢改口呢？回爷的话，奴觉得这菜味道甚好。是吗？是，特别好吃。哼，去厨房问问，这道菜是谁做的，就说林凤仪喜欢，再送一盘过来。林月娘脸上的笑容立即僵住，刘德全欢快地应了声，迈着小碎步就出去了。爷，今天是奴的生辰。本宫知道，你吃了这盘菜，爷今天就答应你一个要求。林月娘眼睛一亮，她可是千算万算，又请御医调理，算得今天乃是宜受孕的日子。于是啊，当着太子和众宫婢的面，她眼一闭，心一横，抓起筷子就是干。爷，说吧，有什么要求？奴家屋里的兰花今儿开了，奴特意做了几样精巧的小点心，想请殿下留下一起品尝，赏玩。若是平常，林月娘这要求十有八九要遭受太子一番奚落，然后冷漠离开。可今天太子竟答应了。爷，奴伺候您沐浴更衣。不用，你吃了这么多猪大肠，就不打算洗洗吗？爷嫌弃我嘴里有味儿。
爷就是想看看你吃了那么多的肥肠什么时候吐。看来你还真挺喜欢，没骗爷。不错。行了，爷爷乏了，你自己洗洗睡吧。殿下，殿下！他气得直跺脚，眼泪都下来了。主子啊，殿下怎么走了呢？我怎么知道？不是叫你在茶里放那个了吗？你是不是忘了？奴婢真的放了，殿下是不是没喝？我亲眼见着他喝了。许是药效还没起。哎呀，就这么把殿下放走了，岂不是便宜了旁人？殿下就这么厌弃我吗？怎么会呢？在这东宫里，主子容貌是最好的，就是陈侧妃也比不上您娇艳呢，爷怎么会不喜欢？那他怎么走了？这也许是因为太子爷身子不舒坦。殿下这般哪里像不舒服？他分明就是来看我笑话的，我喂他吃了整整1盘子的。想到他生吞硬咽下去的整整1盘子肥肠，林月娘有点想吐。是谁做的这肥肠？简直可恨！主子啊，眼下不是追究这个的时候，咱们策划了这么久，不能就前功尽弃呀。他都走了，还有什么办法？要么奴婢去说您病了，殿下听说您病了，一定会来看您的。快去！殿下，我们主儿刚才晕倒了。林凤仪死没死？死了就去告诉刘德全，把他拖出去埋了。主子啊，奴婢没用。殿下呢？殿下说他还有事儿。你马上去厨房，把做肥肠的那个厨娘给我带过来。贱蹄子！林凤仪息怒，因知太子爷喜欢吃，奴婢才准备的。为林凤仪准备的是一道羊肉锅子。她缓了口气，倒是被云黛的话提醒了。这厨娘是太子眼下得用的，若敢惩罚她，太子那里就没法交代。滚回去，以后不许碰我的饭菜。是。出去。他把衣衫领子稍微拉开一点，却还是觉得有些透不过气。发烧了，也没着凉，头也不疼，也不咳嗽流鼻涕。哎呀！他加快脚步，想着回去早点歇息，眼前却逐渐的有些模糊起来。云黛这下真的感觉不对劲儿了。小厨房黑漆漆的，人都各自回去歇着了。宫里规矩森严，人不在的时候，若是点蜡走了水，是杀头的罪。水呢？也是找水喝的，想必是东宫的内侍吧。云黛心中微松，也不管他，自顾自舀一瓢水，咕嘟咕嘟的一口气灌下去了，但还是头晕难受。嗨，水在这儿。云黛坐在地上，鼻子忽然闻见一股轻微的檀木香，她似乎在哪里闻到过。此时的云黛脑子一片混沌，什么都记不清。她只觉得那股檀木香味越来越近，然后就一直萦绕在周围。我怎么睡在了厨房里？云黛低头朝自己看看，大吃一惊，又慌忙朝旁边的人看去。云黛彻底的凌乱了。昨晚我都做了什么？从云光楼回来，头晕难受，找水喝，然后我就什么都记不得了。所以到底是我强了身边这个俊秀男人，还是这个男人趁人之危？太荒唐了。
云淡连忙起来，轻手轻脚地把衣服整理好。男人也醒了，我得走了，你也快点走吧。男人站起身，手指犹如钢铁般，勒得他手腕几乎要断掉。嗨，你放开我！厨房里的人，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对本宫用药！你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。本宫，太子，赵元景。殿下，这件事现在说不清楚，厨房的人已经来了，请您快点走，否则对你我都不好。这件事我会追究到底，留着你脖子上的脑袋，好好等着。说话声音已经到了门口，云黛浑身冷汗直冒，吱呀，门被推开了。小云姐姐，你怎么起得这样早呀？云黛下意识回头，赵元景已经不在了。云黛，你怎么衣服也没换，头发也没梳啊？你在这里到底是来做什么？云黛衣服是穿得整整齐齐，但头发没有梳子，没法梳得很整齐，眼睛也有点红，看着倒像是一整晚没睡的样子。我认床，晚上睡不着，就起来研究菜式。你弄的菜呢？谁说我做菜了？我是说我在研究菜式，菜式在我心里，夜里我能随便点火烧菜吗？那昨晚林凤仪把你叫去，没发生什么事儿？与你无关。哎，你这人怎么不识好人心呀？你是好心还是幸灾乐祸，你心里清楚，我也清楚。小云姐姐，我好饿哦，昨天你说的水晶饺还做不？做。那你快教教我。我是做馒头点心的，可是主子们都嫌弃，宁肯吃月上房的点心。我倒是会做2样点心，改天咱们一起琢磨琢磨。真的吗？小云姐，你愿意教我？当然，咱们都是一起做事的，你做得好，得了主子赏赐，我也能得到好处，不是吗？你若受罚，我能有什么好处呢？他这话有意说给云豆听的。大家都是厨房做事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爷，您瞧瞧，厨房才弄的新鲜点心，瞧着怪可人的。这国公府送来的厨娘有点能耐。刘德全，你去厨房，把新来的厨娘带来。厨房里的人粗鄙，爷怎么想起来要见他呢？奴才这就去。爷，人来了。叫他进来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云黛只觉得双腿发麻，都不是自己的了。下顿饭菜里如果没有满尿，我的名字就倒过来写。主子，该去给皇上请安了，然后还得去文华殿，宋太师还候着呢。文华殿是太子和皇子们学习练武的地方。刘德全，出去，不许任何人进来。赵元景冷冷道。刘德全立马小跑着出去，守在门口。说吧，是谁指使你，给你的胆子？殿下口口声声说我用药，有什么证据吗？难道说昨晚是我请殿下去厨房的吗？那为什么昨天那么晚，别人都去睡觉，只有你一个人在厨房？因为什么？殿下难道不知道？昨天林凤仪的宴席上，殿下令厨房送上去第2盘肥肠，林凤仪叫我过去斥责，所以我才回来晚了。回来我不舒服，就去厨房找水喝，谁知道你……说到这里，云黛忽然就想起来一件事儿，昨天她明显不正常，看赵元景这样子，昨晚也是不正常，他们都不正常。云黛想到这儿，朝赵元景看了一眼，赵元景显然也想到了。殿下，我觉得昨晚一定是个误会，请您一定要查清楚。我只是个身份卑微的厨娘，只想安安分分的做事，赚钱养活我的儿子。我不可能，绝对不敢有攀龙附凤的心。你有儿子？是的。赵元景心想，竟是嫁做了人妇了。他又想，怎么才能让他合理呢？堂堂太子不可能和另一个男人分享一个女人啊。你男人是什么人？他什么意思？自己做出这种无耻的事，
还想找人家男人麻烦？你不说我就查不出来吗？您请尽管查，如果殿下能把他找出来，我谢谢您全家。被本宫看上的女人，就算你有家有室，本宫也会想办法弄到手。殿下您眼光真独到啊！就他现在这副模样，赵元景放着自己屋里3个如花美眷不闻不问，却看上了他这不是脑子有病吗？殿下，您看中我哪点了？我改还不行吗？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是吗？本宫的意思是，让你趁早跟你的男人断个干净，并没有说要收你做妃妾。既然殿下没这个心思，何必管我断不断呢？本宫碰过的东西，就算扔了不要，也不许别人用。殿下知道什么叫做先来后到吗？随便你怎么想，本宫有洁癖，想到我用过的东西以后被别人碰，就会心里不舒服。以后你老老实实在厨房做事，不许出现在本宫面前，也不许回去见你男人，否则我有10000个法子收拾他。殿下，您尽管放心，我儿子的爹早死了。按照公规，我每个月有1天的探亲假，我见见自己儿子总行吧？只要你不被别的男人碰，你想见谁关本宫什么事？还有，昨晚的事情不许向外透露。彼此。昨晚你去见林凤仪，在她那里吃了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林凤仪赏了一杯冷茶。行了，你回去吧。这背影，莫非上次在国公府厨房那次也是他？竟有这么巧的事情吗？可那背影分明很像啊。在那之前他也是有过一次的，虽然是在黑暗中，但清醒后是陈雪燕在他身边，所以他才把她娶回来做个侧妃，但后来就再也不行了。是我的病好了，还是说这个厨娘有什么特别之处？也许应该再试试。传我令下去，从今儿起给林凤仪的1日3餐全部换成肥肠。是啊，耳朵不好使的话就换人来伺候。听说你收了好几个徒弟。奴才耳朵很好使，奴才即刻就去厨房传令。刘德全，你亲自盯着，叫新来的厨娘做完送过去，让林月娘当着厨娘的面吃完。哟，这不是最喜欢猪大肠的人来了吗？来，这里啊还有一盆鸡杂碎，你要不要都拿去做了呀？云豆姐，别这样。我哪样了呀？这个女人竟敢把这种东西给主子吃，迟早会连累了咱们。你们没听说吗？陈侧妃特别生气，若不是看在太子爷的面子上，早赏他一顿板子了。我看他以后还有胆子做肥肠吗？他若是再敢做一顿，我云豆就把这盆鸡杂碎给生吃了。陈侧妃点名晚饭要一道乌鸡参汤，且要云豆做，不许云黛碰。云豆很得意了。怎么不敢应呀？那个姑姑，我跟你说件事儿。什么事儿您尽管说。以后厨房里给刘凤仪的3餐全都换成肥肠。啊，您说什么？传太子殿下的命令，从今儿起林凤仪的3餐全都换成肥肠。您确定吗？废话，我还敢假传爷的命令？反正爷没说停止，林凤仪就得一直吃，明白了？哼，对了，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林凤仪这3餐的饭食必须由新来的厨娘做，做完了端过去，看着林凤仪吃完了才能回来。云黛眼前一黑，差点昏过去。这个渣到爆炸的混账太子，他就是诚心的想玩死他呀！今晚殿下要夜读，你准备这一道汤给殿下夜里用，要热热的，记着没？殿下不是一向反对吃夜宵吗？偶尔吃1-2次也无碍。小云，你可记着啊，
这渣太子喝汤还喝上瘾了，那就正好，大料加上。云黛这一惊啊，非同小可，随手抓起一个锅铲，对准那只手就狠狠地砸了下去。住手！你这个疯女人，想死？他的手背红了一大片，显然就是那个锅铲的功劳。哎呀，深更半夜的，奴婢没有想到是太子殿下。虽然表面装得很惭愧，但他心里一点儿也没后悔，甚至遗憾刚才打得太轻了，就该拿菜刀把他爪子剁下来。这么晚，你不去休息，还在这里？刘公公说，殿下晚上要用功读书，让厨房预备汤。殿下别急啊，汤很快就好了。爷贪你那点汤。奴婢不敢。殿下，您还有什么吩咐？这厨娘什么意思？想撵他走？他没听错吧？东宫3个妃妾为了多看他一眼，把他留下，恨不得拿命换。本宫要沐浴。殿下要沐浴，自有昭华殿的宫女伺候，这里可是厨房，不是浴场。热水不得你这里烧。殿下说的是，下次殿下要什么，只需要让刘公公他们来说一声便是了。说是奴婢失手伤了您，岂不罪该万死？说的是。既如此，你烧了热水送到我屋里。站住！殿下还有什么吩咐？伺候沐浴。这渣太子没毛病吧？放着宫里那么多美貌宫婢不用，叫我一个厨房里的人来伺候他洗澡。愣着做甚？没学过怎么伺候人吗？这不是奴婢的分内之事。他提着水桶，头也不回的就走。赵元景伸手抓住他后脖领子，把他提回来。哼，别人都上赶着想伺候爷，你倒跑！哎，我是有妇之夫。还敢撒谎！今天也让人查过了，你是工部顾侍郎家的嫡次女，未婚先育产下男婴，与家族断绝关系，如今在一个小商户家中过活。你查我？爷想查谁都查的。只是有一点我觉得很奇怪，坊间传闻顾侍郎的嫡次女芳龄28，容貌极美，可我怎么看也看不出这张脸美在哪里。传闻大多不可信。是吗？赵元景手腕稍微用力把他提起来。赵元景，你有病啊！赵元景愣了一下，他就看见云黛满脸乱七八糟的黑乎乎的东西，就伸手捏住他的下巴，把他的脸往洗澡水中按。你疯了！很快他就被提起来又按下去，如此连续5、6次，他脸上所有的东西都被洗了个干干净净。赵元景心里不由自主浮现出明眉皓齿巧笑倩兮这8个字。本宫还以为顾侍郎家的嫡次女是什么样的绝世美人，不过如此，甚至于在脸上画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云黛恨恨地瞪着他，赵元景倒是头一回看见这种眼神，还是在一个女人的脸上。怎么，想杀了本太子？若是不想就出来，若真的想沐浴，就脱了好好洗。赵元景的目光在他身上扫过，不知怎么的，忽然就有些异动。他一度以为自己无法对女人有感觉。赵元景这是生平头一回挨巴掌，不应该说他做梦也没想过自己还有挨巴掌的一天。奴婢罪该万死，请殿下立即赐奴婢，奴婢一人做事一人当。赵元景毫不怀疑，如果他是个普通男人，不是太子，这女人一定会把他脖子咬断的。出去，站住！呼的一声，一件袍子被扔到他身上，被别人瞧见，坏了爷的名声，也要了你的命。他自己去找了一瓶药膏，对着镜子抹了好半天，脸颊黑乎乎的一片，好歹不怎么疼了。伺候的人都死哪里去了？喊什么喊？
赵元景瞥他一眼：“我自己沐浴时不小心滑倒摔了一跤，把这里收拾了。”奴才刚才奉命去陈侧妃那里送东西，陈侧妃很欢喜，还要请殿下过去，说是亲手做了点心，想请殿下品尝。也好，去陈侧妃那里看看。爷竟愿意去陈侧妃屋里了。哎，奴才先去通知陈侧妃一声。用不着。他就想知道自己的病到底是只对小厨娘好，还是对着其他女人也好了。妾恭迎殿下。爷，这是怎么的了？没什么。你们跟着是怎么伺候的？都是奴才们疏忽该死。到底是怎么伤的？请太医美。殿下在屋里沐浴时不小心摔着了。爷，快给我看看伤得怎么样，有没有摔着别的地方？我说了没事，你是听不懂吗？妾身只是担心殿下。行了，你们都退下吧。赵元景朝刘德全等内侍和宫婢摆手，屋里只剩下他们二人。当初他在国公府看见他的第一眼，便从此一见钟情，不能自拔。直到他无法忍受相思之苦，想了办法暗度陈仓。愣着做甚？沐浴去。爷稍等一会儿，妾身这就去沐浴。爷，眼前的情景算得上很是养眼的。透明的纱裙下是若隐若现曼妙的身体。爷，您再看，妾身都要抬不起头来了。爷，夜深了，妾给您宽衣吧。陈侧妃咬咬唇，伸手去解她的腰间锦带。从她身上传来浓郁的芬芳，赵元景却有些走神。他发现他对这位以美貌著称的侧妃根本提不起一点兴趣，不但没有一点兴趣，反而一丝烦躁在心头升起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爷，我想起来还有些事情，你自己休息吧。爷，别走。爷，妾都来了1年多了，您就疼一疼妾吧。他现在可以确定自己还是无法对其他女人有感觉，除了厨房那个小厨娘。莫春呢？过来，有好事儿。宋梅负责整个东宫的事宜。什么好事儿？天越来越热，发2套夏装给他们穿。怎么就忽然想起来发放衣物？按惯例还没到时候呢。往年等他们拿到了都快入秋了，年年就只能穿去年的旧衣服，也没人敢抱怨。今年公公们办事儿真够快的。这你可就谢错人了。今儿早起啊，刘公公特意来说的，说是太子殿下吩咐的，天热了，该给工人们的衣物早些准备。也不知殿下是怎么就忽然想到这种小事儿的。上午他让红豆帮他照看锅，又偷偷溜去取马尿。云黛取回马尿后就滴在太子的主菜里。至于汤，还是为太子特别定制的十全大补汤。这汤啊，长期喝下去，身体越来越好是必然的，一天比一天更加无法人道也是必然的。殿下，您说厨房里的这几个奴才该不该死？他们竟苛刻我的膳食用度。谁能有那么大的胆子，敢克扣陈侧妃的东西？爷，您得给妾做主才是。郭良园那里的饭菜竟比我的强100倍。爷，您问问他们是不是？是吗？殿下，这委实是不关奴婢们的事儿。如今厨房里做主菜的一共有2个，分别是芸豆和云黛。给殿下和郭良园以及林凤仪做菜的便是云黛。上回陈侧妃指明要芸豆做饭，奴婢们也不敢擅自做主啊。这么说，是陈侧妃不要云黛做菜。既如此，你有什么可委屈的？陈侧妃的目光扫过芸豆和云黛，有些迟疑。她只吃过云黛做的一道溜肥肠，
当时吃了2口就吐出来了，是真不知道云黛的厨艺竟然比云豆要高超那么多。不过到底是厨房里的人伺候不好，让陈侧妃生气，也该罚的。陈侧妃一愣，什么时候太子对她这般好过？把做主菜的2个宫婢分别关起来。太子吩咐刘德全，刘德全忙应下，命令几个身强力壮的嬷嬷把云豆和云黛拖下去。求殿下恕罪，饶了他们，都是我没管好他们。爷叫你出去，还不滚？莫春姑姑只得垂头退出去。爷对妾身真好。你也滚！身为太子，一国储君，在功课上是半点不能放松的，每天的日程都排得满满的，一忙就到了晚上。小厨房2个宫女都关着呢，其余几个宫女也不敢做。这2道主菜都是从御膳房拿来的。送吃的过去了吗？送去哪里？把饭菜装着。刘德全也闹不懂爷要做甚，只得按着吩咐把桌上的饭菜重新摆进食盒里。爷要把饭菜赏给谁？奴才送过去。给我，谁也不许跟着。爷这会儿亲自提着食盒去见谁呢？还不许人跟着？奇怪，太奇怪！难道说殿下是要去见那个女人？莫非就是她？你怎么是你？小厨娘把裙子拉到膝盖上头，袖子撸到胳膊肘上，露出一截纤细的小臂，毫无正形的趴着。看看你这模样，真让人难以跟顾侍郎家的嫡次子联系到一起。云大忙把袖子裙子放下来，下了床。我跟顾家早就断绝关系了。赵元景道：见了爷连礼也不行。这种地方太子殿下来做什么？他看着他，眼底掠过几分敌意。他又不是3岁孩子，哪里还看不出这位爷动机不纯？他默默地朝门口挪。站住！饿的话去吃东西。您送饭给我吃？没错。太子殿下，我必须要跟您说清楚，之前的事情并非你情我愿，只是一场误会。为了您好，也为了我好，殿下真的别再找我麻烦了，行吗？你的意思是，你碰了本宫，就想当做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？这都什么破事儿啊！什么叫我碰了他？我才是受害者啊！殿下，您宫里那么多美人，我又不是什么国色天香，还是个生过孩子的，您何必呢？将来我出宫后还要嫁人的，我真的不想再跟殿下有任何牵扯，于您名声有损，于我更是危险的事啊！哼，你看起来也不是那么天真的人呢，怎么就说出这种荤话？肉包子，肉包子是什么鬼啊？我劝你绝了出宫嫁人的心思，哪怕你孤独终老，也没有别的男人敢娶你。我来呢，就是要问你一声，愿不愿意做我的女人？这渣太子没毛病吧？当然，你已经是本宫的女人。我的意思是，让你进宫，给你位分，让你做东宫里的主子。不可能。作为太子，他当然可以拥有很多女人，可以看上一个就带回去做妃妾，但他做不到跟其他女人共享一个男人。最重要的是，宫里水深，他怕淹死。你想清楚，愿不愿意做我的女人？我可以给你想要的一切。多谢殿下厚爱。还是不愿意？殿下，你应该知道我的处境，这件事以后不必再提。殿下，请您不要为难区区一名厨娘。你要考虑清楚，不管你愿不愿意做本宫的妃妾，你都不可能再出宫，而本宫有需要的时候，也依然会随时找你。您自重。赵元景发现自己真的有感觉，他已经病了太久，生平头一回他对一个女人产生这种占据的心理。
他转身看向云黛，他的包子脸有些发白。赵元景又觉无趣，那些饭菜再不吃该凉了。如果你坚决不肯做妃妾，我不勉强，但我会随时找你。殿下，士可杀，不可辱。是，你只是个小女子，逃不出本宫的五指山。明儿见，小肉包。喂，你什么时候放我出去啊？把食盒里的饭菜吃光，你就随时可以回去。你今儿一天还没累着呢，还不赶紧睡去？姑姑，我有件事想问问您。问吧，什么事？我想回家。想家了？再有几天就是初2了，按例是家人来探望的日子，你可以递信给家里，叫他们来看你。我的意思是，离开宫里，我不想待在这儿了。宫里可不是外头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既进了宫就得守规矩，别因为一点委屈就要这样。咱们做奴才的，挨罚受过算什么？过几天就忘了。云黛也知道，他想走是难如登天，若私自逃跑，只会连累家人。那我能调到别的地方做事吗？这按规矩，若是有人照顾，也不是不行。不过，你是国公府送来给太子爷做饭的，别处谁敢要你？即便有人敢要你，只怕这里的几位主也不会放你走。你就安安稳稳在这里待着，咱们殿下不是容不得人的人。虽说罚了你，也是照顾陈侧妃面子，这不刚才就赏了你吗？我也是从你这个时候过来的，知道你受了委屈，但咱们是奴才，要想活着就只能这样。你不替你自己打算，也替家里的孩子想想，一个月5两银子，外头哪里能赚到？我明白，谢谢姑姑教导。你是个好孩子，厨艺好，也不是爱惹事儿的性子，安安稳稳做事，将来有你的好处。我也年纪大了，将来总要被放出去，这厨房总要有人管的。他认真想了想，觉得与其离开，不如想办法废了太子。云黛决定改变策略，让扎太子多吃点雌性激素，减少他的荷尔蒙分泌，起码别再来骚扰他。这菜特别好吃，太好吃了，太香了。这是什么肉？小云姐，你做的吗？大家一听是肉，顿时安静下来。小云，你不知道宫里的规矩，肉是主子吃的，你怎么敢做？姑姑啊，来，你尝尝。我不吃，你赶紧拿去倒了，别被人瞧见。蜜豆不许吃了，你们几个也不许说出一个字，听见没？还好云豆那丫头没在，若是被她知晓，岂不闹翻天？姑姑，你别紧张，这不是真的肉，不信你吃一口。莫春将信将疑，但想着云黛不是那种没谱的人，也就张嘴吃了一口。虽然有肉味儿，但确实不像肉。这是什么？这叫素烧鸡，就是用豆腐皮和糯米做的。吃起来有肉的味道，但都是素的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吃。莫春也忍不住把剩下的半块吃了。来，你们也都尝尝。红豆小姐姐，你多吃几块哈。大家都吃了，果然都赞不绝口。云豆，你也来一起吃呀？不稀罕，不吃就不吃。蜜豆，你别理他，你这菜做得不错。云黛被高冷美貌的红豆小姐姐夸赞，眉开眼笑。我还会做好些呢，这样上午我做一桌子给你吃，怎么样？比这个更好吃吗？云黛逗他。那当然啊，有排骨，有肉块，有鸭子，还有螃蟹，要什么味道的都有啊。
林主来了。桌上还摆着没吃完的菜，好几盘子，油亮亮，香喷喷。主子，您瞧瞧这些。哼，好啊，宫里的规矩在这里竟成了摆设了。别处的宫女都辛苦，凭你们这小厨房整天大肉大荤的吃着，你们好大的脸面，好大的胆子啊！蜜汁和兰芝他们面面相觑，云黛朝他俩眨眨眼。回领主的话，这都是误会。哼，误会？林月娘怎么可能给他解释的机会呢？他最近正愁抓不到小厨房的把柄，不能翻身，如今得到这样的绝好机会，如何能错过？爷，这些胆大包天的奴才竟公然违背宫规，传出去岂非让人笑话咱们东宫吗？奴听说后也是吓得不得了，连忙让人把他们捆了，免得传出去。林凤仪是怎么知道他们在吃肉的？奴也是偶尔得知。林月娘笑道：最近奴身上不大好，一直喝药嘛，就时常命人去小厨房。哦，是吗？赵元景声音冷淡，他虽然不怎么关注小厨房的人，但天生记性好，扫一眼就认出站在他身后的是云豆，应该是厨房里的人。谁是厨房的管事？回殿下，奴婢是。你来说说，这盘子是怎么回事？回殿下的话，这件事实在是个天大的误会。什么误会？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敢狡辩？爷，这几个菜其实也不是莫春姑姑做的，而是另有其人。他实在讨厌死了，非常非常讨厌死了云黛，一心要把云黛干掉，坚决不允许莫春姑姑把责任往自己身上揽。那是谁做的？就是他，一共做了5、6个菜，俱是鱼肉，甚至还有一道蟹黄。天可怜见，每年他都吃不到几只螃蟹呢，这些狗奴才竟然敢背着他吃蟹黄，何况啊，他现在天天吃肥肠。这些都是你做的？回殿下的话，是奴婢做的菜。你不知道宫里的规矩吗？奴婢知道。那你这就是明知故犯。爷，既然他自己也承认了，您就闭嘴。当着这么多奴才的面呢，爷一点面子也不给。你说为什么明知故犯？若说的不好，也要了你的命。回殿下，其实我们管事姑姑已经解释过了，这就是个误会。那些菜虽然看着像肉，但根本就不是肉。是啊，不是肉呢。这不可能。云黛看他一眼，露出一抹意味不明的笑容。你不信，可以尝尝啊。尝就尝。云豆走过去，伸手就捏了一块肉放到嘴里，咬一口，他脸色就变了。只油亮亮的外表像，里头根本就是冬瓜。怎么不吃？你这婢子怎么不回话？林主子，奴婢真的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奴婢分明是瞧见了他们在吃肉，这怎么？对，一定是被调包了。看来盘子里确实不是真的肉了。那个谁，去吃吃看。奴才在。拿着筷子在每个盘子里都夹了一小块尝了。回爷的话，这几道菜奴才都尝了，吃着味道确实像肉，但是吧，也确实不是肉。哦，那排骨是什么做的？嘿嘿，奴才眼拙，还是得做菜的人来解释。排骨的肉是面粉，骨头是白菜茎，不过是做了个排骨的模样来，实则一块肉也没有。那块肉呢？是地蛋。鸭肉呢？那道菜是用豆皮、香菇、黑木耳、黄花菜做的。他每说一句，云豆的表情就更加白一分，但他绝不能就这么认输，否则林凤仪会生撕了他。就算这些都不是，那还有一道蟹黄呢。蟹黄蛋因为太过于受欢迎，被吃得一块不剩。莫春姑姑，现在他们说你们吃的蟹黄是真的，你们打算如何解释？其实这个问题很好解释，
如今才到4月份，按照往年的惯例，每年要到7月份开始，上时间才会采买螃蟹。如今连上时间尚未采买，咱们东宫的小厨房却上哪里有螃蟹吃？林月娘愣了下，也一下子想到这件事。以前她做奴婢的时候也是知道的，只做了主子没多久，竟连这样的常识都忘了。皇后娘娘到。儿臣给母后请安。太子这里是怎么了？好端端的一个美人，脸色蜡黄，哭成了一个泪人一般，太子就不心疼吗？果然是来给林月娘撑腰了。母后目光如炬，儿臣竟没有看出来。看来林凤仪确实是病了，应当回去好好养病，不要随意出来走动。月娘既进了东宫，太子再忙也不该过于忽略。儿臣照顾不周，是儿臣的罪过。不如母后就把林凤仪带走。皇后，这就是她不愿意来东宫的原因啊。太子这是在跟本宫置气。儿臣不敢。那就对他们好点。儿臣遵母后懿旨。本宫还有事，就不打扰太子用功了。也就是为了给林月娘撑腰，这点面子还是要给的。林凤仪以后的膳食恢复正常，但今天的事情不得不罚。林凤仪罚1年俸银，那个芸豆20板子，罚半年月俸。宋梅姑姑立即让人把她拖出去，按在长条凳上打了20下。那边林月娘被罚了1年银子，也是又气又恨，但好在能正常吃饭，不用吃肥肠了。你是谁？说话，否则我不客气。你竟不怕？赵元景。云黛先是一松，随即更紧张，她摸索着想要点亮蜡烛。爷劝你别随便点灯，这么晚了，你这里亮了灯，被别人瞧见我在这里，我是无所谓的，大不了就收了你。就因为有人传云度和太子有一腿，就被林凤仪活活虐死了。太子就是个瘟神啊，谁碰谁死。太子殿下，这么晚了，您不该来这儿的。剪子在暗淡的月光下闪着银光，赵元景也猜到了那是什么。你胆子倒不小，敢用刀对着爷，不怕诛九族吗？这是剪子。好，剪子给我。你退后，出去。本宫凭本事进来，为什么出去？你一个太子，半夜爬宫女窗户，要废死吗？赵元景直接握住剪子前端，云黛不敢乱动，怕真把他伤着了。他就不信，吃了10几天大补药的太子还能有那种心思。过来，过来给爷捏捏肩。床上还残留着某个小肉包的体温，倒是叫人挺安逸的。过来，否则爷现在就办了你。放心，爷今天没那个心思。赵元景又说。云黛一想，也是哈，他不可能行，于是就过去了。害怕？不是害怕，是惜命，毕竟有儿子要养。你儿子的爹呢？不知道，但我祝他早死早超生。告诉我，我可以替你做到这一点。我真的不知道，如果我知道，还能沦落到宫里来吗？为什么把脸画得这么难看？我不觉得难看啊。那件事过了那么些天了，陈瑟妃和林凤仪把东宫查了个遍，就是没查到她的头上。不就是因为她长得丑吗？云黛捏着捏着，就发现没了动静。怎么办？又不能把她踹醒，又不能把她弄出去。云黛忙起身，看见赵元景还睡着呢，安安稳稳地盖着他的被子，脸颊都睡得粉粉的。殿下，殿下，醒醒啊！天快亮了，你快走吧，别被人瞧见了。赵元景从没想过，在这么一间简陋的小屋子里，他还能拥有这么舒适的睡眠。还没睡饱？这要是被人发现了，我就死定了呀！殿下，你不想让我早死吧？我还得做饭给你吃，少了我你吃什么呀？本宫无所谓，被人看见也好，爷就收了你。
给你个名分，省得爷爷还得偷偷摸摸的。我不愿意。不起。他躺着不动，一副你能奈我何的无赖模样。云黛一刀捅死他的心都有了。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走吗？要我走也行，主动一点。他这是要我亲他？外面好像已经有人说话的声音了，再晚点儿就真的来不及了。小云姐，你醒了没？我进来了。是蜜豆。然后下一刻一阵剧痛传来，赵元景倒吸一口凉气。混账东西，竟敢下嘴咬，爷就该把你丢去喂狗。他的吹弹可破的脸颊呀，当即就出现一圈牙印。奴婢罪该万死，竟误解了殿下的意思。跟爷装傻？好，你好得很，爷一定会让你心甘情愿，求着爷收了你。刘公公，你可别替爷瞒着。论理，爷是主子，要宠谁，咱们不能多嘴。可这偷偷摸摸的算怎么回事？那胡妹子还敢伤着爷，这还了得？臣主，这件事奴才实在是不知道。这件事不能就这么算了，必须查清楚。臣主说的是。从今儿起，你寸步不离地跟着爷。爷晚上若不回昭华殿，你就立即让人来告诉我一声，我必须要查出来，咱们东宫里头到底是哪个胆大包天的蹄子，竟敢背着我做出这种事。要注意身体。他倒是想不注意身体啊，奈何肉包子不肯呢。晚上他又去爬窗户，竟然推不动。开门，否则爷要嚷嚷了。又是这个大变态！不开门吧，他这动静被人听见怎么办？云黛气愤地过去打开门，看了半天折子，肩膀酸，捏捏。窗户弄成那样，是为了防谁呢？殿下明知故问。你以为爷只会爬窗户吗？当然不是，你还会爬床呢。今天陈侧妃到处查，殿下您就别来了，我一个无权无势的人经不起折腾。东宫就这么大，这么查下去，迟早查到他头上。与其担惊受怕，不如就光明正大的认了。爷给你名分，护着你。这次赵元景没有留下来睡觉，一会儿就离开了。他才是东宫的主人，他想别人查到什么，别人才能查到什么。他不想，谁也别想在他的地盘动手脚。你是不是走了就不打算回来了？奴婢不敢。你可要清楚一点，宫女私逃是大罪，你可以一走了之。潘氏一家呢，官府可不会放过他们。我是良家女，不是奴隶。能进来这宫里当差的，哪一个不是身家清白？哼，进了宫就是奴才。殿下，你就放我走吧。您是未来的一国之君，将来会有佳丽无数，真的没有必要与我纠缠。没办法，爷爷现在只对你有兴趣。但你也放心，爷爷不是小肚鸡肠的人，你不肯要名分，爷不逼你。把你叫来只是善意的提醒你一句，不要因为一己之私害了其他人。谁叫他对别的女人不行，只对他才行呢？要是把云黛放走，岂非要当一辈子和尚？老爷夫人，求求您大发慈悲，救救这孩子吧！这孩子身上也流着顾家的血呀！滚！老爷，纵然黛儿有万般不是，孩子也是咱们顾家的外孙啊，还是请个大夫给瞧瞧吧。我顾家可不会承认这样不知来历的野种。老爷，你好歹看看黛儿吧。那个不孝，既然已经跟顾家断绝关系，他有本事就别来求我。你们还愣着做甚？连这几个东西也赶不走。顾云黛怎么还有脸把孩子往这儿送？当初爹爹饶过他们，他们难道不该走得远远的，再也别出现，免得给顾家蒙羞？二哥，咱们还是走吧，没什么可看的。老爷，二小姐回来了。这个逆女，
放得进来岂非污了我顾家的清净？我只是来带走我儿子。大姐儿，都是我这老不死的没用，没把孩子照顾好，他病成这样，我也拿不出钱来。燕儿好乖，娘亲在呢，不哭不哭啊。云黛摸他额头有些烫，半岁内的孩子发烧，即便低烧也比较严重了。潘婶，你求他们有何用呢？咱们回家，我身上有钱，咱们去找最好的大夫。孽障！站住！你这是什么眼神？顾老爷心虚什么？你口口声声与顾家断绝关系，几个月连影子也不见，如今跑来是想示威啊？顾家就算把钱拿去施舍，也不会给你和那野种看病。顾家那点钱，我不稀罕。马上开祠堂，把这孽障的名字从族谱除去。老爷，这可万万不能啊！黛儿做了再多错事，也是您的女儿啊。我不善小儿病症，看这孩子的模样，怕是邪气入肺呀。最好的还是抗生素，可现在条件不允许，也等不了那么久，只能依赖中医了。孙大夫，您斟酌着开药吧，不论多贵的药都行。我是郎中，断没有见死不救的道理。若是能治，我怎会推辞啊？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求求您了，如果这孩子不好，这就是要了我们一家人的命啊！其实咱们京里啊，有一位小儿科圣手，一手银针出神入化，如果能请他诊治，或许还有点希望。还请孙大夫告知那位神医所在。就是这个叫人为难。那位老神医如今在宫里做了御医，除了宫里的贵人，寻常百姓哪里能见得到他呀？所以说我跟你们说了也是无用啊。车夫说的没错，最好的大夫在宫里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咱们怎么可能见到御医啊？难道眼睁睁地看着小少爷？潘叔，你们别急，我来想办法。你怎么没回家，却在慈安宫门口跪着？这是准备巴结上太后娘娘了？我有事求见太后娘娘。什么事？我儿子病得厉害，听说潘元大人擅长小儿科，所以想求太后娘娘准许潘元大人出宫给我儿子诊治。你见着太后娘娘了吗？没有。为什么不来求我？难道在你眼里，本太子连一个御医都请不动？还是说你担心我因此要挟你？在你眼里，爷还真不是个好人。奴婢不敢。少跟爷来这套，我还真看不出你有哪点不敢。刘德全，进来。的声，刘德全赶紧推门进去，也不敢抬头，生怕瞧着什么不该看的。爷吩咐，你去看看尹院判出来没，叫他去宫门口等着。二小姐，这位是？这位就是尹老神医。啊？真的吗？老神医，求您一定要救救这个孩子，求求您了。尹元判仔细给孩子检查了一遍，先开了个方子给云黛，叫他去抓药熬着，他自己则拿起一卷羊毫一般粗细的银针给燕儿扎针。行了，小公子现在的情况还算平稳。要紧吗？什么时候能好啊？病躯如抽丝，虽说不危重，但要痊愈也需一些日子。你们按照我开的方子，每天一剂，按时给小公子服下，连服7天。我隔天过来针灸，可保无虞。多谢尹院判。潘婶儿，时候也不早了，我该回去了，还要辛苦您帮忙照顾燕儿。这么快就要走？再多待几天呢？在宫里做事，哪里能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呢？就这，还是沾了太后娘娘的光呢。计划全都乱了。他本想带着燕儿和潘家3口人离开京城，隐姓埋名过日子。过来坐。见过殿下。起吧，洗洗再来，一身烟熏火燎的味道。
以后别再遮着脸了。回殿下，这恐怕不行。孩子如何了？多谢殿下关心，经过尹院判的医治，已经好多了。把饭吃了。他大半天没吃东西了，看见饭菜肚子就不争气的咕嘟一声。爷命令你吃。你不命令我，我也会吃的。汤怎么不喝？回殿下，这不合规矩。在宫里，服侍人的奴才们是不能沾荤腥的。赵元景看他对自己始终规规矩矩，没有一丝逾越，未免觉得有些无趣。早些睡，爷回去了。殿下来就是为了给奴婢送吃的。爷来看看你，看了就行了。喂，那个奴才，你手里拿的什么？我怎么瞧着眼熟？莫不是偷来的？宫婢忙上前一步，把云黛手中的盒子抢了过去，打开一看，是一对水头通透的玉镯。果然是皇祖母的东西。你是哪里的奴才，竟敢在宫里偷东西？回公主的话，这是太后娘娘赏赐奴婢的。哼，赏给你的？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，也配得上皇祖母的赏？这镯子我看上了许久，皇祖母都没给我，会给一个低贱的宫婢？二姐姐，鲜血是赏的呢。用不着你多嘴，把他拉着去见皇祖母，我倒要看看你是哪个宫里的奴才，如此胆大包天。把东西还回去，给人赔个不是。出去吧，天热得很，哀家去歇会儿了。二姐姐，皇祖母怎么说呢？滚一边去，还不捡起来！云黛弯腰捡起盒子，打开，其中一只镯子断成两截，所幸另一只是完好的。把嘴巴闭好了，否则我就说是你自己弄碎的。这里啊，谁都可以为我作证。奴婢知道了。公主，奴婢去为您教训那个贱婢。哗啦一声，云黛整个人都跌进了池子里，口鼻瞬间涌进大量的水，但是她会游泳。一段时日不见，肉包子变成落汤鸡。如果不想别人都看见你，就别乱动，本宫倒是不介意的。赵元景抱着云黛直接去了他的寝宫昭华殿。云黛的抗议被全部无视，一路上不知惹了多少注意。从太子入住东宫开始，这都多少年了呀？太子何尝亲自抱着一个女人回来？去打桶热水来，再取来一套衣裙。手里拿的什么？太后赏的东西。赵元景接过来，打开看了一眼。就这点东西，直到你用小命换，还碎了一个。殿下以为我有胆子把太后赏的东西打碎吗？怎么弄成这样？既然被看见了，云黛也就破罐子破摔，去隔壁痛痛快快地洗了个澡。过来，把这个喝了。云黛过去看了看，是一碗姜汤，她就端起来喝了。行了，回去吧。她这个样子往哪儿去呀？一出这个门就得被无数眼神唰唰死。怎么还不走？舍不得走？不是，我是想借点东西用。有没有炭笔之类的东西，胭脂什么的也行。我这脸得遮一遮，不然我出不了这个门。笑话，爷这里怎么会有那种东西？让你做爷的女人就这么难受？宁肯把自己化成个丑八怪？你若是要走，就马上滚出去；若是不肯走，今晚就侍寝，明天爷就上奏，给你个正经的名分。我记得你说过，你想以后出宫后找一个良人家嫁了，难道这天底下还有比本宫更合你心意的男人吗？但太子有很多女人。你也是世家贵族出身的贵女，难道不知这世上男人大多薄情？你的父亲有多少妻妾？你认识的周围那些男人又有多少妻妾？你凭什么认为
你以后嫁的男人就只会有你一个女人。奴婢不能保证这些。既然如此，你在犹豫什么？若非他不喜欢强迫别人，这女人早已经是他的囊中之物了。但他的耐心也是有限的。殿下，你也知道的，我已经生过一个儿子，皇家不可能允许我嫁进东宫的。我不介意，你的儿子养在外面，我甚至可以让人照应着。以后你儿子的一生不必烦忧。即便殿下不介意，本宫不介意就可以了。至于别的，是本宫考虑的事情，不需要你操心。你只要留在我身边，我可以给你荣华，护着你。像今天的事情，也就不会再发生。殿下，我实在不明白，您何苦呢？因为本宫对你有兴趣。除了他无法对任何女人提起那方面的兴趣，他怎么能够放手呢？选择在你，你想出去，本宫不拦着，但你若是留下，就表明你同意。告辞。不等他说完，云黛抓起一块金子朝脸上一蒙，抬脚就出去了。皇后又来。你是谁？本宫怎么瞧着眼生？奴婢是东宫的人，想来她就是太子带回东宫的女子。既如此，也别着急走，跟本宫一起回去。不管如何，这种事情也不能不清不楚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奴婢云黛，是东宫厨房的使女。还真是她呢，竟是这般好容貌，那就难怪了。唉，太蠢了，殿下的眼光怎么会差呢？可曾婚配？不曾，但是……母后，夜已深了，请母后回去早些歇着。若是累着，儿臣心中不安。皇后也不是他的生母，面上一直是客客气气的关系。太子撵他走，他也只得站起身。虽然这姑娘不是显贵的身份，但你是太子，不要做出让严臣智慧的事情。明儿就去禀了皇上吧。可怜见的，好歹给个名分。儿臣遵母后懿旨。公公可以走了。姑娘，您坐好。都有谁？按着爷的吩咐，奴才在云凤仪出来的一路上都派了人盯着，光天化日倒也没什么。只林凤仪那里有个宫婢不懂事，端着滚烫的茶水等着。奴才提前叫人打发了，没被云凤仪知晓。别处都没动静？没有。哼，他们倒是能耐得住性子。另外，云黛家里的事情，我不希望有任何不相干的人知道。她就只是潘家的养女。那个孩子终究有些麻烦，要不奴才去料理了。刘德全，你倒是学会草菅人命了。奴才不敢。云黛的孩子就留在外头好好养着，我还不至于小心眼儿到跟个孩子计较。你去府官那里走一趟，最好让那孩子入潘家的户籍。另外，这孩子的父亲是谁，倒是要好好查一查的。奴才明白了。还有，你再派徐虎跟着他，顾家那头的事情，怕是也需要料理料理。刘德全心头微震，忙应下。徐虎是东宫10卫帅的左卫帅统领，武功高强，忠心耿耿。太子很信任他，轻易不叫他去做这些事，可见太子是十分重视云凤仪的了。刘德全在心里警醒，往后一定要小心对待云凤仪才是。有人在吗？哎，来了。简儿，你在屋里别动，我去看看，兴许是来买豆腐的。二位官爷有什么事儿吗？是潘家。是的，是的。你家有个娃儿还没登记户籍吧？是没呢，正为这事儿着急呢。以前求过很多次都没办成，这次人家竟主动上门来问。娃儿什么时候生的？怎么登记？叫你家当家的出来说话。我当家的还没回来，那等他们回来。怎么回事啊？官差倒是真的来替燕儿登记户籍的，很利索的就办了，半字儿多余的废话都没有。是夫人特意命奴婢来，
说老爷今天开祠堂，要祭告祖宗，把二小姐的名字从族谱上除掉。夫人请二小姐务必回去一趟，把名字从族谱中除掉。戴儿回来了，快过来坐。这里哪有他坐的位置？好歹是一母同胞的亲哥哥呀，不同情不爱护也就罢了，看自己亲妹妹的眼神怎么倒像是看仇人。孽障竟还有脸回来？你们请我回来，我能不来吗？混账！你做的那些败坏门风丢人现眼的事情，我不想再重复一遍。自己过来，在这里按手印，祭告祖宗，从此你顾云黛再不是顾家的子孙。这个不急，在这之前，顾家是不是应该先把我的东西还给我啊？什么东西？我娘留给我的嫁妆呀。东西给我，我立即按手印走人。你这孽障，做出这种伤风败俗之事，竟还想着要你母亲的嫁妆，你怎么有脸要？你对得起你母亲吗？当初你母亲生你的时候难产，用命换的你，你已经……顾红淼，你用不着恼羞成怒。我做什么事跟嫁妆的归属没有任何关系，你不要混淆视听，企图霸占属于我的东西。你以为不按手印，顾家就不能把你扫地出门？您当然可以，但是我也会去告诉民家，请他们来接收我娘的嫁妆。母亲的嫁妆一共分了2份，出嫁的大姐带走一半，剩下的一半是我的。至于你，顾云黛，你1文钱也没有，所以你不要在这里胡搅蛮缠了。哼，顾城啊，你可真是个好哥哥。顾云黛，你为什么就不能做个乖巧懂事的妹妹？你为什么不能跟三妹一样？大哥，别这么说二姐姐，她也是迫不得已。我觉得该给二姐姐的嫁妆还是给她吧。你给我闭嘴！爹，你训斥三妹做甚？三妹有什么错？三妹为你说话被父亲训斥，你就这么无动于衷？果然你天生就是这么自私的性子。又是那种感觉，是原主留下的。看来原主为亲哥哥的态度感到伤心了。黛儿，你怎么了？叶氏问。二姐姐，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？顾云香上前扶着她，这反倒让云黛更加难受，似乎原主非常厌恶抗拒顾云香的接触。顾云黛，你是个疯子吗？三妹，你没事吧？不怪二姐姐，是我没站稳。都这个时候你还替她说话，如果你能有三妹妹一半的懂事，你也不至于做出那种事，让家族蒙羞。顾承安似乎也愣了一下，看着他苍白的脸孔和清瘦的身躯，心下有一点点后悔的感觉。云黛没有想到能在顾家看见赵元景，不对，准确地说，早在他穿越来的那天，他就见过赵元景一次。那一次他是路过，随口一句话，让他能够带着燕儿安全离开顾家。这一次，在他孤立无援的时候，他再次出现在顾家。本宫听说顾家正在分家产，就顺道过来瞧瞧。顾大人不介意吧？不，微臣不敢。太子殿下大驾，蓬荜生辉。只是微臣家中的家事着实难看，未免污了殿下的眼睛啊。听说顾大人要把女儿逐出顾家门户，本宫实在是好奇，虎毒还不食子呢。令爱到底犯了什么弥天大错，顾大人要把她赶出家门？都说家丑不可外扬，小女做的事情，不敢误看殿下的耳朵。顾大人一会儿污了本宫的眼睛，一会儿又污了本宫的耳朵，怎么，这是在责怪本宫不该多管闲事吗？微臣不敢。过来坐。这怎么个意思？太子这是来袒护顾云黛的吗？什么情况啊？难道他们认识？顾大人，说吧，让本宫也听听。是。顾红淼抬起袖子擦汗，颤颤巍巍说了原委。哦，就为了这点事？那个谁，你愿意跟顾家断绝关系吗？我求之不得。那就画押文书，从此一刀两断。还在犹豫什么？殿下，还有一件事情没有解决，我生母留在顾家一笔嫁妆，我要带走。
那就带走，顾家满门清贵，不至于还贪图女儿这点嫁妆吧？微臣不敢。夫家动用妻子的嫁妆是一件丢脸和令人不齿的事儿，顾家最重清明，当然不肯背这种骂名。现在的安排你可满意？我儿子户籍的事情也是你帮忙的吧？本宫既然要你，自然要你后顾无忧的进宫。如果你还有什么没安排的事情，可以跟我说。进宫后，你就不要再天天惦记那个孩子了。他甚至不想承认那是云黛的孩子。我很感谢殿下的帮助，这些嫁妆留在潘家的话，未免给他们找麻烦，所以我想带进宫，但不能太张扬。殿下有办法吗？这是小事，我会安排。云黛看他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你现在就随我回宫吧。殿下不是允我3天假吗？这才2天啊！多留1晚能如何？我可以多陪陪儿子呀。你这么喜欢儿子，进宫后想生几个就生几个，非得惦记这个？赵元景见他不吭声，也就冷哼一声，命令车夫赶车回宫，倒是把那个容貌威武不凡的侍卫给留下了。卑职徐虎是殿下身边左卫帅首领。原是许将军，将军不随殿下回宫吗？卑职奉命留下保护云凤仪，并护送云凤仪回宫。我明天才回去。云凤仪不必管卑职，卑职自有安排。这些东西，卑职先替您安排送进宫中，可以吗？云凤仪放心，不会引起任何人注意。哦，行，那就辛苦许将军了。见过陈侧妃。云黛见过郭良元、林凤仪。哼，果然是个妖妖娆娆的样子，难怪在厨房做事灰头土脸的，都能勾得爷惦记着。云凤仪真是好手段，在厨房待了这么久，我们竟没看出来，竟是这般一个美人。侧妃姐姐，看来咱们以后得好好的看着点底下的人。若是今儿来的厨房的什么狐妹子，明儿来的司礼局的娇花，咱们东宫还住不下了呢。今儿太阳烈，几位主还是快回去歇着，待会儿太子殿下回来见到，可是要心疼的。他才不会这个时候回来。谁说本宫不会回来？你们2个若是不嫌晒，就在这里多站一会儿，等吃午膳的时候再回去。陈侧妃、林凤仪，于是他们2个就被罚站了。你那里还没有收拾好，先去我那里用膳。主子要现在就沐浴更衣吗？待会儿殿下肯定是要来的，准儿得及早准备着。你说呢？奴婢觉得殿下也不知何时来，倒不如先用膳再等。确实有些饿，先吃饭。吃过饭，云黛也不忙着沐浴，出去竹林溜达。云黛溜达完了，出了一身的薄汗，懒得沐浴，脚都不洗，蹬了鞋子就直接睡觉，把俩宫婢看的是目瞪口呆呀。云主子，要么先去收拾一番。起吧。屋里有悠悠的香气，赵元景皱了皱眉，他不太喜欢这种香味儿。你是准备一晚上站在门口守夜？请殿下趴下。殿下不要捏肩捶背吗？云黛熟门熟路的给他捏肩。你身上有臭味。回殿下，这是汗味。天太热，饭后又多走了几步。明知爷要来，你竟不沐浴更衣。赵元景一下子睁开眼，翻身把他压住。怎么，还想咬爷？奴婢不敢。知道就好。赵元景伸出修长的手指，借云黛的入裙系带。云黛一把按住他的手，对峙片刻，云黛的手慢慢松开。那个，殿下。赵元景此刻的心情简直郁闷到爆炸，尤其是当他看见他唇角明显扬起的弧度之后。殿下，您是不是哪里不舒坦？您这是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云黛看着他的背影，心想这位爷这下怕是伤自尊了。太子殿下果然是稳如泰山呐，
东宫都出事了还能坐得住，弟弟佩服。你说什么？怎么，二哥不知道吗？母后把你新纳的小凤仪叫去学规矩，活活累晕过去了。二哥不回去看看吗？本宫不是御医，不会看病。听说二哥最近很宠那小美人儿，怎么说，二哥的身子好了吧？老三，你这么闲吗？弟弟就是好奇，毕竟太子殿下的子嗣关系着国体。听说大哥的一名侍妾又怀上了，那就恭喜了。二哥可要抓紧啊，否则……出去。赵元气撇撇嘴，出去了。赵元景眼睛盯着折子，却完全看不进去一个字儿。柳德全，奴才在。你打发御医回去看看，我还是自己去看看吧。算了，等晚上。柳德全，奴才在。下午御医是怎么说的？回爷的话，御医说云凤仪身子本就弱，加上在太阳底下晒着中了暑，这才没撑住昏了过去。只要喝了药，歇一段时间就会慢慢好的。刘德全熟练地说出这番话，赵元景下午到现在已经问了好几遍了，他都不用想就能回答。起来。你家主子好些没？云主子好多了，喝了药已经睡下了。奴婢去唤醒主子。不用。是。赵元景坐在小厅里片刻，就觉得后背冒汗，屋里热烘烘的。怎么冰桶也没有？在主子屋里呢。他转头看见桌子上放着碗碟，吃了一半的稀饭，2个馒头，一小碟腌脆瓜。这是谁吃的？回殿下，这是我们主子的晚饭。赵元景皱眉，快步走到床前，床上的小女子一脸的病容，包子脸都瘦没了，哪里还有从前的鲜润娇满？该死的奴才，你们就是这么伺候主子的？奴才知错。说。玉珠红着眼眶，把最近陈侧妃断了平乐院吃食用度的事情说了。去告诉上士局女官，以后平乐院的膳食直接送过来，不必通过陈侧妃。以后皇后叫你去学规矩，你可以找理由拒绝，不必这么老实。找什么理由？身子不舒坦，病了，或者说在本宫那里，随便什么理由敷衍过去就是了。你好好休息，爷还有事。殿下，我有件事求殿下。说。我娘的那些嫁妆在宫里过得艰难，我想。那些本就是你的东西，你想用就拿去，本宫不过是替你保管，难道还会贪图你这点东西不成？刘德全，待会儿你去开库房，把云凤仪的东西搬运到平乐院来。多谢殿下。以后有什么事可以去昭华殿找我。云黛应了，心想他去过好几次，还不是被活生生拦在外面？好好歇着。恭送殿下。云黛目送着他离去，等声音远了，一掀被子从床上跳下来，满脸喜悦。玉竹啊，咱们平乐院不也有个小库房吗？打扫打扫，准备迎接。主儿，您还是躺着歇歇吧，库房那里啊，奴婢会安排的。我好好的歇着嘛，为了等他来呀，活活躺到现在，腰酸背痛的。这样的美貌搁在厨房岂不浪费？红豆，以后你别回厨房了，留在云光楼伺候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奴婢卑贱，手脚粗糙，不会照顾主子。进宫就是伺候主子的，不会可以学，在我这里不比在厨房做粗活快活。奴婢不配。红豆，你可要想清楚了，我们主子要你，那是你的福分。如果你不识抬举，吃了苦头，那可怪不得旁人。红豆万般无奈，只能同意。当云黛得到消息的时候，莲娘已经派她去了昭华殿，让她送莲子汤给太子殿下。刚才这宫女是哪里的？老三，东宫里的任何人，你都不要肖想。哼，二哥这话何意？
难不成我还配不上他了？一个宫婢跟了我，那是他的福分。不是他能不能瞧得上你，是本宫瞧不上你。我可是你亲弟弟。弄清楚，你跟我不是从同一个肚子里出来的。二哥分得可真清楚。比不上你清楚。难道说二哥也瞧上了那婢子？与你无关。二哥这身子的情况何必白白占着美人呢？真蠢，你这么故意激怒我，难不成我还会一怒之下把那宫婢赏给你吗？不管二哥给不给，我都要想办法要了他。刚才那宫婢谁让来的？是云光楼的婢子。东宫什么时候新来的奴才？那婢子不是才来的，是以前在厨房做事的，名叫红豆。红豆既是厨房的，怎么去了云光楼？听说是林凤仪喜欢他手脚伶俐，特意要了去伺候。3件事，让那宫婢原本在哪儿就回哪儿去。告诉宋梅，把宫里的下人管清楚些，管不好就交给别人管。再去跟林凤仪说，以后不许云光楼里的任何人到昭华殿来。爷，不如奴才去给您打听打听。其实只要那小宫女答应了，其他人怎么想也就无所谓。去，成了好事也有赏。李延珠把这事跟林月娘一说，林月娘那颗心就又活泛起来了。她就让莲珠跟来运商量好一个时间地点，指使红豆送东西过去。你放开我！你要做什么？你不认识我？三皇子。红豆，本皇子要你，你可愿意？不，奴婢不愿。你不愿意？等我封了亲王，自然会给你地位，给你荣华。奴婢低贱，不值得三皇子费心。饶过你，本皇子是喜欢你，不是要折磨你。赵元齐看着她俏美的容貌，心下有些难耐。红豆哪里肯愿意呀，拼命挣扎。三殿下，您自重啊！莫非你是瞧上了太子，妄想飞上高枝，所以不肯委身于我？奴婢若有此想法，叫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那你为何不肯跟我？是奴婢低贱，不配三殿下。今儿你不愿也得愿意，本皇子要的人，还没有要不到的。死啦！红豆的上衣被扯开，赵元齐压住她。红豆羞愤欲死，失去了理智，抬起膝盖就狠狠地撞了过去。殿下，真是云主子求见呢，特别急，好像跟三皇子的事有关。稀客，若不是有事，我可难见着云凤仪的面儿。殿下，求您救救红豆。他既敢伤了老三，就该有这个觉悟。难道他无辜吗？是三皇子先……总之，是三皇子有错在先，红豆是无心之过。如果老三以后真的无法生育子嗣，红豆死定了。如果我告诉你这件事另有主谋呢，红豆是不是可以留下一命？说来听听。我仔细问过蜜豆，昨晚红豆被一个宫女叫出去往外面送东西，结果红豆回来后就寻短见，这中间发生过什么也很容易想象。殿下知道是谁让红豆出去的吗？不要卖关子，有话就说。是一个叫莲珠的宫女。莲珠？没错，就是莲珠。莲珠没那么大胆子，里应外合做出这事儿，必定有人指使。林月娘为何要做这事儿？对她有好处？难道殿下忘了林月娘的出身？林月娘是皇后娘娘的远房亲戚，进宫后就一直侍奉皇后，跟皇后关系匪浅。她这么帮三皇子，自然也是为了讨好皇后娘娘。你进宫没几天，知道的倒是不少。奴婢进宫也有一段日子了，闲着无事，自然也能听说几句。况且这些也不是什么秘密，只要有心，谁不知道？你的心倒是知道往哪儿放。云黛听出他的讥讽之意，但没吭声。云黛怀疑他这傲娇的怪脾气也是跟他的身体不行有关系。其实这事儿跟太子殿下您也有关系。殿下不是一向不待见林凤仪吗？眼下就是最好的机会。要说不待见，云凤仪，你比我更不待见她吧？当然，
我也很讨厌他。既然咱们的目标这么一致，为什么不进城合作？合作？在双方势均力敌，谁都出力的情况下，才可以叫合作。本宫问你，红豆这件事，你能做什么？我会做药膳，可以帮三皇子调理身体。就老三那性子，让他废了倒是好事，省得是个祸害。云黛听了，朝他看了一眼，赵元锦不免有些恼羞成怒。你看我做甚？本宫从不强迫别人。是，殿下说的对。切，少油腔滑调，事关东宫的婢子，皇后就算要发落，也得知会我一声，说不得还要找我的麻烦。且等着吧。朕听说，你那里的工人伤着老三了。回父皇的话，那红豆正是儿臣那里的工人，在小厨房里做事。小厨房的？这件事跟太子是没什么关系的，只是那红豆为何敢这么做，总得弄个清楚。这件事事出东宫，儿臣也有责任，所以听说三弟出事，就立即查了查，果然查到了一些端倪。说，那红豆本是在厨房做事，从不需要离开东宫，昨晚却忽然去了那个地方。儿臣查清楚，是林月娘的吩咐。林月娘？不错，如果母后不信，可以去传林月娘来。另外，办事的是她身边叫做莲珠的女子，儿臣已经命人把他们分开看管，就一起传来吧。该怎么办？皇后自己做主。虽说皇后是6宫之主，可这事关2位皇子啊，她还真不能随便做主。娘娘看在奴婢对您忠心耿耿的份上，饶过奴婢吧。她满脸是泪，奴婢绝无害三皇子之心啊！你不敢？你还有什么不敢的？皇子做错事，你不但不劝阻，还帮着。太子，他是你的人，你说这事儿怎么办？母后是6宫之主，就由您做主发落，儿臣没有异议。把红豆也一起带进来。比之林月娘，皇后反而更讨厌红豆。若非她长得一副狐媚样，怎么能勾得三皇子魂不守舍做出这种事儿？最是该死。依儿臣看，红豆虽然有错，但也是无心之事，且是被人利用，罪不当死。皇后一愣，这太子不帮林月娘求情，却给一个奴婢开口，即便罪不当死，也是活罪难饶。惩罚是应该的。他记得很清楚，那女人只要他帮忙留下红豆一条命，至于别的他就不管了。哼，红豆这贱婢，死也不肯从三皇子，想必是仗着美貌想跟了太子殿下吧。红豆，你若果真有此意，本宫也是留不得你了。奴婢对天发誓，绝无此意。口说无凭，谁能作证？求皇后赐奴婢一把刀，奴婢愿意自证。皇后挑了下眉头，朝身边女官看了一眼。红豆握住刀子，狠吸一口气，狠狠地朝自己脸上划了一下，瞬间血流了满脸，众人都惊了。父皇，这女子如此烈性，若要了她的性命，倒是不好，不如传御医来看看。皇后，这女子算是证明自己的决心了吗？自然。那就送她回去，传个御医去看看吧，别要她性命了。多谢殿下救红豆一命。一句谢谢就行了。殿下有何要求？过来，给爷捏捏肩。是。这次是真心实意的谢我？是的。这么说，你以后不会再往本宫的菜里放东西了？这货说什么呢？你当真以为往当朝太子的饭菜里放东西会没有人知道吗？哼，你真是不知死字怎么写。既然有胆子做，现在怎么又吓成了这样？我倒不是害怕，只是奇怪，殿下怎么知道的？这个你就没有必要知道了。那殿下没吃，你放了东西的菜，本宫当然不会吃。至于赏给了谁，
你猜呢？云黛不想猜，他现在只有一个想法，这太子太腹黑了。继续，我有些好奇，你为何要在菜里放那东西？奴婢知罪。我在问你原因。因为在国公府的事情，我以为殿下你跟三皇子是一样的人。当时是我的错。云黛没想到赵元景会道歉，对于一个太子来说，这种事儿真是不算什么。我的身体你大概也知道一些，若非我与你有过，我也实在不会留你在身边。殿下每天喝的是什么药？只是一些补身子的药。我从小便身体弱，喝惯了。能否把方子给我看看？你看得懂药方子？殿下忘了吗？我说过我懂一些药膳，也许我可以帮你调理调理。刘德全，待会儿去跟太医院要个方子来。这话题也就算过去了。云黛心里头对他的疙瘩也算是暂时解开。你这人，若是没事的话，是不会主动找我的。说吧，什么事？如果殿下有事找我帮忙，我也会尽力的。你有事且说，我既要了你，理所当然要帮你护着你。我想要红豆。这是小事，你自己做主即可。谢谢你。过来。赵元景伸手把他拉到自己腿上。不要动。云黛想到他不行，也就坐着没动。赵元景就抱着云黛去了里间榻上。云黛起初还很淡定，直到他发现这次赵元景可能真的行了。然后云黛一个下午都没能离开昭华殿，连晚膳都是赵元景让人端进去的，直到天黑透，云黛才被放走。娘，您想，太子殿下为何会为了个区区宫婢向皇上开口求情？莫非是云凤仪在其中捣鬼？难怪呢，太子忽然为红豆求情，看来咱们这位寡淡无情的太子殿下也有了心尖尖上的人了。毕竟是太子殿下主动要了的人，看来本宫是小瞧了这位云凤仪。这些年轻貌美的宫婢一朝翻身，得了爷们儿的几分宠爱，就不知道自己是谁了。这种事咱们也见得不少了，娘娘不必为此忧心。此番林月娘的事情，说不定就有她在背后推波助澜，这倒是其次的。如果太子特别宠爱她，万一她有孕……他们交换了个眼神，说是有孕再生个儿子，那太子将会地位稳固，还有三皇子什么事儿呢？云凤仪的屋子没有布置过吗？布置了，跟陈侧妃他们都是一样的。太子绝无可能叫他们怀孕，不过只可惜那昭华殿咱们的人碰不到。看来这云凤仪是留不得了。这事儿奴婢会去办。呀，这孩子生得真是讨人喜欢，到底是娇嫩的孩子，在厨房做事啊都糟蹋了，好好养几天竟是个美人胚子。太后以为云黛变好看是因为吃苦受累没好好打扮的缘故。太后娘娘恕罪，让奴婢为你诊一诊，也好对症下药。你还会诊脉呢？稍微会一点点。这么点年纪会的这样多，可怜劲儿的。过来，到哀家这里坐着。除了儿时的太子，还没有人能得到坐在太后身边的殊荣。不过是个凤仪，奴婢还是坐在下面更方便些。老祖宗，您说呢？瞧这小嘴甜的。云黛为太后诊脉片刻。老祖宗身子呀，康健得很，只是中了些暑气，加上饮食不佳，这才迟迟没好全。他写了几味药交给连生，太后身边的太监立即接过去，说不麻烦连生，他自己去取。等药取回来，他已经在慈安宫的小厨房等着，洗干净手，挽起袖子，准备煮羹汤。做好了，他亲自端着送去太后面前，完全不给旁人碰。老祖宗，奴婢为你。都觉得心里高兴。太后笑道：
这是奴婢的福分。德禄啊，把前儿皇帝送来的那2匹云锦的料子，那样鲜嫩的颜色，我这年纪啊也用不上，就给了云丫头裁衣服吧。正好，我也刚得了2匹软烟罗，这个时候做衣裳是最好的，也一并给了云凤仪吧。这就是你跟本宫说的，处理了云黛那个女人。奴婢的确是动作了，可那云凤仪实在是小心谨慎，根本不让旁人插手。奴婢在太后惯用的碗碟上都用巴豆煮过的汁水抹了一遍，谁知怎么？谁知那云凤仪竟自己带了碗碟来，根本没用慈安宫小厨房里头的，是奴婢小看了她。回来的这么晚，陪着太后说了会儿话。皇祖母如何了？太后娘娘好多了，过来陪爷吃饭。云黛看了看桌上的饭菜，道了声是，就坐下开吃。你说她等了他这么久，人家愣是一句话都没有，真是个没心没肺的死女人。就这么走了，那她这么等半天算什么？她掉头又回去了。殿下还有什么吩咐吗？赵元景一言不发，走到桌边，拿起筷子就吃。云黛只好站着看，等他吃完了才说：“没什么吩咐，爷就是饿了。你这几天身体如何？”还需要休息几天。我今晚留下。玉柱和刘德全对视一眼，默默下去收拾准备。连翘在门口听着，忙悄悄转身朝上林苑跑去。爷，陈侧妃失足落水，听说伤得不轻，连平在外头跪着呢。滚！要不然殿下还是去看看，留在这里没啥用啊，啥也做不了。你就这么不想让我留下？云黛刚要说话，没忍住打了个哈欠。你睡吧，我下次再来。穿戴完毕，赵元景再看向床上，发现他已经睡着了。小主今天一直做膳食，陪着太后娘娘说话，也是累了。这就能把他累着？哼，我看他就是没心没肺。刘德全，去上林苑。殿下别气坏了身子。谁说我生气了？殿下宽容。这种事儿啊，对男人来说挫败感实在是太强了。对别的女人没感觉，他倒是没觉得有什么，可不知为何在云黛面前这样，他就觉得很郁闷，很惭愧，很心虚，对不起他似的。赵元景一路疾走，心里像是压了一团火。殿下怎么弄成这样？我们小主想着云凤仪在慈安宫侍奉太后娘娘，就想着去探望，谁知被拦在了品乐院外头。回来的时候，小主说快到殿下生辰了，商量着怎么为殿下祈福，谁知没注意脚下，就小主的额头都伤着了，也不知会不会留下疤。如此说来，这件事还是我的责任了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都是我自己不小心的缘故，跟殿下有什么关系？奴婢该死，不该多嘴。陈侧妃伤得如何？倒是不重，破了点皮，抹点药，过几天就好。只是受了些惊吓，需要敷几服安神的药。我被小主吓得要命，刚才睡着，又被噩梦掩着惊醒了。幸而殿下来了，小主才安稳些。既然受惊了，就好好歇着。若是睡不好，叫御医开安神的药，多喝几碗，总是有用的。谢谢殿下关心。陈侧妃本是娇艳的容貌，此番不施粉黛，神色苍白，犹如一朵小花，柔弱让人怜惜。连刘德全这样无根的人见了，都心生不忍。本宫还有公务，先回去了。陈侧妃好好歇息。陈侧妃有些急，忍不住咳嗽起来。看起来陈侧妃伤得有些重。没错。也不必，个把月总是要的，起码得歇3-5个月吧。既然陈侧妃要养伤，这东宫的庶务就暂时交给郭良元吧。陈侧妃傻眼了，想要说话，人家已经走了。爷，奴才想着郭良元是怕得罪了陈侧妃的缘故，所以不敢见。
殿下根本就不是要让郭良源掌管东宫庶务，因为殿下知道郭良源不敢得罪陈侧妃，那就只能顺理成章地落到云凤仪身上。可云凤仪位分太低，按规矩不能掌管东宫庶务。难道说殿下要给云凤仪升一升位分了？赵元景果然找机会跟皇帝说了想要晋升云黛的事儿，却被否决了。殿下，等云凤仪有孕之后再晋升，双喜临门更好。用不着等到那个时候，他只需要一个时机。快了。走之前，云黛想见一见潘婶，就去找赵元景，请他行个方便。然而赵元景一口就拒绝了。我说过，你既然进了宫，就别再想着见那孩子。我就远远的看他一眼，这么久没见，燕儿可能都不认得我了。你可知道，这事若是被宫里的其他人知道，你会是什么下场吗？哼！我千方百计替你隐瞒此事，你却要主动去见那孩子。你可要记住了，你现在是太子的凤仪，并不是什么野男人儿子的娘。这个混账男人，仗着自己是太子，就如此野蛮霸道，太可恨了。不管你愿不愿意承认，燕儿都是我儿子。至于燕儿的父亲，我不知道是谁，也不想知道。如果你不让我见燕儿，以后也不要来见我。你在威胁我？奴婢不敢。顾云黛，你给我站住！云黛头也不回地走了。什么顾云黛？谁不认识？云凤仪，大喜呀！云黛知道他是太后身边有脸面的公公。谢公公吉言。不过这喜从何来呢？3天后啊，太后娘娘和万岁都要去奉国寺祈福，特许让小主您也一并前去呢。不合规矩吧？连陈侧妃都没有资格，我一个凤仪能去吗？难道是赵元景？赵元景绝不会是个为了个女人就随意破坏规矩的人。是太后娘娘想着路上冷清，让小主随同说笑。万一太后死了，不但我活不成，潘婶燕儿也都活不成，不多也就死我一个。朝廷说不定还能奖赏潘婶他们。只见当啷一声，一根剑矢飞过来，击在匪徒的手上，长刀狠狠地扎进旁边的木板上。太后娘娘，皇后，皇祖母，小主，你流了好多血，这是伤到哪里了？云黛眼前阵阵发黑。让开，过来一个御医。殿下别急，微臣这就用剪刀把小主的袖子剪下来。等你找来剪子，血也流光了。哗啦，云黛如山的袖子被赵元景直接撕开。御医有些惭愧，赶紧拿纱布紧紧裹住云黛的胳膊，先止血，然后再处理伤口。动作快些，伤口太深，要缝合。那就缝合。是，有些疼，小主请忍耐片刻。他的伤可有大碍？小主的伤虽重，但医治及时，没有大碍，只是失血过多，要吃些汤药，好好养着才好。服的药也得每天换。若是有发烧或者其他不适，请立即传微臣过去。我伤的是胳膊，不是腿，自己能走。不是说了不见吗？你还是出去吧。赵元景淡道：有本事你就别受伤，看你那副半死不活的样子，本宫不救你，你还有小命在。你救我？云黛怔了片刻，想起之前那支无比及时的剑。这人看着又懒又弱，还有如此厉害的剑术呢。谢谢你救我。别人见着匪徒的刀都往后躲，你倒是往前撞，怎么就显得你特别不怕死，特别忠心？我救的可是你的亲祖母。所以你是为了邀功，还是真心实意救她？如果她不是太后，只是一个普通老太太，你还会舍命相救？我懒得跟你废话，太后对我很好，我真心把她当长辈。当长辈有危险的时候，只要不是白眼狼，都会本能的去救她。那种情况没法思考太多。你现在问我是不是邀功，我就算说是，又能如何？
想要宫的人多了，有几个敢真的拿身体去挡刀？你现在跟我说话越发的放肆了。没错，知道这叫什么吗？什么？居功自傲。我先带你去行宫。赵元景伸手要抱他，慢着，云黛阻止。我们最好还是保持些距离，这里有的是宫人，用不着殿下辛苦。你认为你那个玉竹能抱得动你？不是有不少公公吗？那个宝兴公公看着就很强壮，一定很有力气，用他一个就够了。不许。为什么不许？不许就是不许。你到底走不走？走是要走的，不过殿下稍等。云黛抬起左手，随手捡了个杯子，看了眼赵元景，然后丢到外面。太后也派人过来问，正好来的就是宝兴公公。太后，让奴才来问问，怎么了这是？都是奴婢的错，奴婢没有伺候好太子殿下用膳。宝兴公公抿着嘴唇，身体僵硬，似乎有些紧张。虽说他是个公公，但抱着的毕竟是太子的女人啊，太子呀可是个狠人，他可惹不起。宝兴呢？宝兴公公在门外头伺候着，这一整晚就站外面，叫他去歇着吧，又不是没有屋子住。殿下命奴才来问问小主，缺什么，想吃什么。他一边说着，眼睛还朝宝兴身上瞄。我这里不缺什么，回去跟殿下说，谢谢他的关心。全云公公辛苦一趟，玉珠拿些钱给他打酒喝。宝兴进来，给我捏捏肩。全云苦了脸，叹了口气，脚步沉重的回去了。天不早了，你回屋歇着吧。这才捏几下呀？小主，这是故意给全英看呢。不是我要给他看，他来这儿呀就是为了看宝兴的。既如此，我怎么能让他失望呢？小主，您这样不怕真的惹恼了殿下吗？其实奴婢觉得殿下对小主真的挺好的。他对我好吗？好呢，小主不知道，您来之前殿下对其余3位主子从来不假辞色的，也就对陈侧妃还好些，但也比不上您。我跟他只能算是各取所需。皇家车队必须要继续出发了，太后特意命人护送云黛回宫。回去之前，皇帝那里忽然传来一道口谕，说要晋升云黛为良媛。那不是潘婶吗？是燕儿。仅因为车队路过，路人纷纷后退避让，潘婶抱着燕儿却坚持站在路边。他探头张望了许久，心里想燕儿想得要命，恨不得立刻跳下马去抱抱她。玉珠看他眼睛红红的，吃了一惊。小主，是不是伤口又疼了？奴婢给您换药。没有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潘婶身边似乎还有一个眼熟的人，似乎是徐虎。不行，必须要想办法了。这个女人既然能晋升，说明她一定是侍寝了的。主子，如果过段时间她再有了身孕，咱们可就被动了。她想生下太子的长子，做梦！太子的长子只能是我生的。这个女人不仅勾着殿下的魂，又讨了太后欢心，实在不是个简单的人。可恨林月娘那个蠢货，成日里仗着与皇后娘娘撑腰，竟连一个宫婢都斗不过，废物！林月娘已经晚了，咱们还是想想跟前吧。主子，现在该怎么办？不是还有个郭良媛吗？如今他们2个辈分相同，不如叫他们2个斗去。哼，郭宁那个废物比林月娘还不如，指望她，只怕等云黛怀上了，她都不会有任何动作。整个东宫几乎没人把郭良媛放在心上，她过得呀就像个尼姑，深居简出，轻易不露面。如今太后和太子都不在宫里，那云黛一个人受伤回来，想要收拾她也只有这个机会了。进宫之前
夫人交代过，不要让主子的手脏了。你怕什么？我又不是要杀了他，他的命我不会要，但我不允许他生下殿下的孩子。莲萍，你传信给府里，让哥哥查一查这云黛的出身来历。上次大公子不是说了吗？那女人就是最普通的商户出身。哼，普通小商户家的女神会这么多手段，连林月娘都不是她的对手。叫哥哥仔细查一查，我这边也一起动。若是他那边能查出什么，自然是最好的。即便查不出来，只要拿捏了他的家人，还怕他不就范？奴婢这就递信给府里，让哥哥尽快，别犯懒，给我好好查一查。以云黛的容貌，出生商户，难免招蜂引蝶，最好能查出他在进宫之前就有相好之类的，那就有好戏看了。平乐院都有些紧张，但头一个来平乐院的却不是陈侧妃，而是郭良元。是我不能起来迎接，是我不请自来，少了云良元的亲近，云良元别见怪才好。郭良元别客气，我还没有正经册封，还是叫我凤仪的好。今日来除了要恭喜妹妹晋升，还有就是送点药膏来，这是我们家祖传的，治疤痕特别有效。宝星来一下。玉珠把盒子交给他，让他拿去给红豆收起来。郭良元接触到他的视线，也有一刹那的失色。小主，咱们也该回去了，别扰了云主子歇息养伤。你妹妹好好歇息，过2日我再来看望你。不知妹妹有什么想玩的、想吃的，我替你带过来。他虽然是笑着说的，但语气莫名的有几分讨好，像是怕云黛拒绝似的。我也没有什么特别想吃的，不过我这2天想吃羊角蜜来着，就是不知道会不会太麻烦郭良元。不会不会，我明儿就带来给妹妹尝尝。说起来，之前妹妹在厨房的时候，我还受过几天好处，一直也没报答妹妹。那是我的本分，况且当时郭良元也给了赏的。我闺名叫郭宁，你妹妹如果愿意，可以唤我阿宁，我家里人都这般叫我。郭良元这般抬举，不敢当。我是觉得与云妹妹投缘，若是妹妹不肯，也就罢了。郭良元的脸颊已经涨红，说出这番话已经完全超出了他平日的性子。郭良元慢走。小主未免有些孟浪了，咱们何必要上赶着讨好云良元？虽说你们位分一样，但毕竟你先来，论出身，小主是正经的秀女，她只不过是……住嘴！出身算什么？若让我选，我宁肯不要这老舍子的世家出身。刚才奴婢瞧着，那位宝兴公公，怎么有些眼熟呢？很像……闭嘴！以后若再敢提一句，你就自请出宫。我听说你去平乐院了。我听说云良元受伤，去看看。毕竟他如今和我一样了。哼，你倒是乖觉，莫不是瞧着平乐院得宠，又有救太后的功劳，就上赶着巴结吧？我不是，你最好不是。郭宁，你可别忘了，你父亲和哥哥都还要倚靠着我国公府。如果你敢做了对不起国公府的事情，你可要好好想想你郭家的下场。陈侧妃朝莲萍看了眼，莲萍递给郭宁一个小瓶子。既然郭良元要去探望云良元，那就把这个也一并带去吧。这是什么？上好的补药。我相信郭良元不会让我失望，也不会让国公府失望的。主子，您说他真的会把瓶子送去平乐院吗？他敢拒绝吗？他整个郭家都要依靠着国公府过日子，难道他不管他父亲和兄弟的死活了？
这是陈侧妃让我拿来的，里面具体是什么我不知道，但想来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我就看看。他拔开塞子闻了闻，倒也不是毒药。那是什么？让女人没法怀孕的药。玉珠脸色大变，慌忙把瓶子抢过去。哎呀，这种害人的东西赶紧扔掉，埋了才是。郭兰元这么做就不怕陈侧妃知道吗？我更怕被殿下知道。难得殿下有个上心的人，若我敢对你做什么，殿下岂能饶得了我？陈侧妃有国公府，我比不得他。郭兰元的好意我心领了。人都说郭兰元是个清心寡欲的出家人，他不管凡尘俗世的，如今怎么竟变了呢？我毕竟不是个真的出家人，一个人久了也是会感到寂寞的。我看得出来云妹妹与他们不同，所以我愿意跟你说说话。等郭宁告辞离开的时候，云黛说：“我还等着吃羊角蜜呢。阿宁，我明一早就送来。宝兴，送送郭连元。”郭宁脚步轻缓，双唇抿成一条鲜红的线，手里的帕子飞了出去。宝兴公公低头捡起来，送到他手边。郭小主慢走。你怎么变成这样？世子爷，干咱们这行的，脑袋别裤腰带上，这不算什么。我受过比这重得多的伤，也还是活下来了。对方是谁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，对方是个高手，看样子。牵扯到锦衣卫，麻烦。你到底查到了什么了不得的事？竟然劳动了锦衣卫追杀你？只查到一点线索，世子爷让我查的女子并非潘家亲生的女儿，而潘家的女人曾经在顾家当过奶娘。我想这其中必定有什么联系，这要继续查下去就遇到了追杀。啊？顾家？京都有姓顾的大户人家吗？有，就是工部侍郎顾洪淼顾大人家，祖上也有爵位蒙封的，子孙不上进给丢了，如今落寞许多。哦，原来是他家。我记得前2年传闻他家有个女儿，是个难得的美人，马上去顾家查一查，尤其是顾家的女儿们，一个也别漏了。国公府的人佯装小贩，跟顾家的仆从攀攀交谈，给了些好处，把自己想知道的事情一点一点套了出来。先别轻举妄动，递信给宫里，告诉妹妹这个消息，再问问她有什么打算。陈侧妃拿到信看完，整个人就呆掉了。这是真的吗？云凤仪并非平民，也是高门贵女。哼，顾家那破落户，依靠着女人的嫁妆过日子，算什么高门大户？我说呢，云黛这女人，看着怎么也不像平民市井出来的，感情在外面干出这样的丑事来，就已经生了个儿子。小主，这可是他自己作死，这样的事情一旦叫太后皇上知晓，他一个欺君的罪名是跑不掉的。一个残花败柳，竟堂而皇之的给殿下做良缘，我也是佩服他。如此不怕死，我怎能不成全他？主子打算怎么做？去跟太后和皇上禀报此事吗？这件事我需要好好想一想，不能急，千万可不能急。如今太后皇上都不在宫里，殿下也不在，咱们就这么等着，可也太浪费好时机。自然不能干等着，让那贱人舒舒服服的，我心里就不舒坦。殿下，有人在查云良园的事情。问国公府？不错，正是他们。帮助他们查案的季京已经被我杀了，别的倒无妨，最主要的是那个孩子。卑职知道属下不忍，如果不让那个孩子消失，云良园以后
恐怕不能再留在宫里。不要伤害那孩子，我赵家治国定天下，难道会因为一个女人去伤害一个孩子？徐虎，你现在要做的事情，不是让那孩子消失，而是保护他，不要让国公府的人找到他。何况，我只是想让他留在我身边，并非是要他恨我。是被指心胸狭隘了。去吧。赵元景摆了下手，低头继续看折子。徐虎立即骑马返回，但还是晚了一步。潘家那孩子已经不见了。你是怎么看的孩子的呀？那么点的娃都还不会走路呢，你都能把人看丢，你还有什么用啊？燕哥好端端的在炕上睡觉，我就去上了趟茅房，谁知回来就不见了。真是哪个杀窃盗的混账王八蛋，把我燕哥给偷走了呀！我可怎么活呀？你们吵着有什么用？赶紧出去找，去打听啊！我马上去官府报官，让衙门的人发告示。我已经让官府关了城门，抱走孩子的人跑不掉。哎，你不是宫里的侍卫老爷吗？你知道孩子在哪里吗？我知道。你们不要声张闹腾，这样对孩子不好，对你们家的姑娘也不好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抱孩子的人是川二小姐吗？你不需要知道太多，我会去把孩子找回来。记住我的话，不要把事情闹大，万一对方狗急跳墙，伤了孩子。你放心，我回去跟我爹娘说，肯定不声张。徐虎转身离去。太后娘娘把身边得用的宝清公公都给了你，可见确实是对你宠爱有加。云良园可真是好福气，这么丑的婢子，你也真看得下去。哦，我忘了，云良园是最喜欢扮丑的了。陈侧妃是来找事的？我来呢，是有件事要告诉你。什么事啊？小主，出事了！连运气喘吁吁跑进来，看见陈侧妃在，慌忙停下脚步，垂下头。出什么事了？说。云黛直觉潘家是出事儿了，而这件事必定跟陈侧妃有关。家里头说您的侄儿燕哥不见了，是你干的。看来云良园真是瞒得够严实的，我都不忍心拆穿你了。你要什么条件才肯放了孩子？跟聪明人说话就是省事儿。他扫了眼周围的下人，云黛立即清场，包括玉竹和红豆全都出去等着。现在你可以说了。陈侧妃从连嫔手里拿过一只瓶子，轻飘飘说道：很简单，你把这个喝了，我放了孩子。你以为让我喝下这个，你就能怀上太子的儿子？这就不需要你操心了。难道你不敢喝？哦，也是。外面那孩子也不知道你是跟哪个低贱男人生的，怎么能比得上太子子嗣的尊贵？如果你想追求荣华富贵，放弃那个孩子的话……云黛不想听他说废话，接过瓶子道：我凭什么相信喝了这个你就能放了孩子？顾云黛，你以为你现在还有选择的余地？别忘了自己的处境。你喝了以后，我懒得理会你，当然也不至于跟一个平民孩子为难。你做这种事还真是不怕被赵元景知道。我看赵元景那个样子也不像是喜欢恶毒女人的。你敢直呼殿下的名字？是啊，我叫了，你去告我的状啊。云黛说着把里面的药一口喝掉。你满意了？看不出来，你对那孩子倒是真心疼爱。既如此，何必进宫掺浑水？好好在外面带着儿子过活不好？云黛没说话，她皱着眉头蹲到了地上。小主，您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连嫔悄悄把空了的瓶子缩回袖子里，扶着陈侧妃低声说：小主，咱们回去吧。云黛眼角余光扫到他离开，立即冲到盆边，用手抠喉咙，把药都吐出来。
连玉，官员们，红豆，去弄皂角水来。玉竹，你把这清盛的绿豆汤给我。红豆和玉竹慌里慌张的去弄皂角粉和绿豆汤，云黛端起来就朝嘴里灌，灌完了再吐出来，如此往复几次。红豆和玉竹都跟着哭，郭宁站在一旁看着，手都有些颤抖。小竹，你怎么了？这是？没事了。云黛声音嘶哑，一直呕吐，嗓子也有些受伤了。你怎么就真喝了？即便你这样，也难保能清得干净。差不多了，就算有一点吃下去，我也顾不得了。小主吃什么了？陈侧妃给的，你说能是什么？就不该放他进来。他是侧妃，咱们主只是良缘，如何敢不让他进门？如今殿下不在，陈侧妃就这般作践小主，这可怎么好？我去找御医来。不要去。为什么？你去叫御医来，一定瞒不过陈侧妃。叫他知道了，你家小主说不定还得再喝一瓶。玉竹吓得一抖。我已经没事了，我必须亲自去看看。小主，您这样怎么出宫？即便您家里出了天大的事情，没有皇上的圣旨，没有太子殿下的准许，你也不能出宫啊。这时宝兴公公急匆匆走进来，手里攥着一张纸条，送到云黛面前，说道：前门一位大人送来的。云黛展开皱巴巴的纸条，看见上面写着燕儿已平安，勿念。是谁送来的纸条？是徐虎许将军。我能见见许将军吗？是能见的，但也要注意避讳。许将军是殿下身边的人，也是锦衣卫，有保护后宫的职责。他才刚回来，连衣服都没有换，就去看顾云黛那个女人。我可是他的侧妃啊，殿下，难道你真的爱上他了吗？那是因为他受伤，又救了太后娘娘，殿下给他几分脸面呢，否则一定是先见主子您的。他忽然发现，他没法就这么放过顾云黛，他做不到看着自己爱的男人却爱上别人。他有点想抱他，但想到自己一路赶来，衣裳没换，全都是尘土汗水，就忍住了。殿下回来了。胳膊如何了？好很多了，已经能自己吃饭了。云黛看他穿着旗服，问道：殿下这是要出门吗？爷是才回来，还没回去换衣服就来看你。你这女人半点都不知情趣，你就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谢谢殿下帮我救燕儿。如果不是我强留你，你儿子也不会遇到危险。你不恨我？不会。这话有些违心。殿下怎么知道燕儿出事呢？我说过会护着你，难道爷会食言？虽然我不很喜欢那孩子，但如果那孩子出事，你也不会好过。我自然会保证他的安全。这件事很显然是陈侧妃指使国公府干的，殿下对陈侧妃就没什么想法？宫里的女人再狠辣100倍，我也不会觉得惊讶。如今他知道我是顾家的人，也知道燕儿的存在，难道你指望他会消停？他一定还会用这件事来威胁我。还？之前他威胁过你？说话。陈侧妃确实用燕儿威胁我，不过好在许将军及时救了燕儿。我是想说，虽然他不能再绑架燕儿，但他既然已经知道了这件事，早晚会说出来。我会去找他谈谈。赵元景也没多停留，来就是为了看他一眼，自己一身尘土还没洗呢，怪难受的。听说你前几天去找云良园了？他可以确定赵元景已经知道了一切，但他一点儿也不怕。她是国公府嫡女，即便是皇帝也要顺着国公府，何况是太子，更何况他也抓不到他什么把柄。殿下换妾身来就是为了给云良园出气吗？云良园竟在外面有个孩子，这件事若是传出去，陈侧妃是在威胁本宫。妾身不敢。其实殿下喜欢一个外面的村妇，妾身没有什么意见，毕竟殿下是未来的国君，将来还会有3宫6院72妃，但您不能独宠他一人呀。殿下的眼中就看不见妾身了吗？
爷，妾身真是没有什么恶意。虽然妾身知道了云妹妹的身份，但妾身也只是埋在心里，没有向旁人说过半句。妾身倾慕殿下，怎么可能伤害殿下所爱？所以你去威胁她又是何意呢？妾身并不曾威胁云妹妹，只是去提醒她一句，不要给自己惹祸，也别带累了殿下。妾身一心为殿下着想。哼，凭她就能带累了我？在你眼里，我这个太子是不是太废物了？不，妾身不是这么想，妾身只是不想让殿下的名声受到半点损害。殿下，您要留着云妹妹，妾身没有意见，妾身只是想着能分得殿下一点心意。你到底要什么？妾身想要个孩子，殿下今晚去妾身那里好不好？他仰着脸看他，水波潋滟的眸子里全都是倾慕之情，是个绝顶的美人啊。赵元锦看着他，理智告诉自己他应该宠他，可他却怎么也提不起这个兴趣。本宫多日赶路，甚是劳累，改天吧。陈侧妃先回去歇着。殿下这是什么意思？他没听明白我的话吗？他就不怕我把顾云带的那些破事给抖落出去吗？刘德全，送陈侧妃回去。对了，把我带回来的贡品给陈侧妃拿2样带着。连翘，你还愿意到上林苑来吗？奴婢愿意，愿意。过来之前，你要再替我们主子做一件事。什么事儿？你可知道，云良园在外头还有一个儿子？怎么会？这件事千真万确。那他那儿子的爹是谁？难道是太子殿下？哼，你倒真敢说，凭那小野种，也配？既如此，太子殿下怎么愿意要他？还不是他狐妹子勾着眼，否则爷能要他那么个残花败柳？那侧妃主子想要奴婢做什么呢？很简单，你把这件事透露出去。连翘咬咬牙，他多次出卖云主子，陈侧妃都捏着把柄呢，他已经下不了船了。奴婢遵命，只盼着侧妃主子念着奴婢忠心耿耿的份上，拉奴婢一把。只要你好好做事，主子不会亏待你。指望他能行吗？不管行不行的，反正他是平乐院的人，终究与咱们无关。咱们呢，就等着看好戏吧。连翘返回平乐院，哪知刚走一半就被人一棍子敲在了后脑勺上，他眼睛一黑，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主子，我们俩一路跟着连翘，果然见到他进了上林苑。等他出来之后，我们俩正跟着呢，走到半路，连翘却被人打晕拖走了。看清楚是谁了吗？天太黑看不清，不过看他们走的方向，应该是昭华殿的人。啊，是殿下。既如此，你们以后就不必盯着连翘了，想必他也回不来了。小主啊，你到底是有什么把柄落在了陈侧妃手中，竟连那种药也敢吃？既然你们问，我就跟你们说实话吧，你们听了别太惊讶。其实燕儿不是我的侄子，是我儿子。小主啊，您是跟我们开玩笑呢吧？哪个女人会拿这种事开玩笑？怎么会这样？天哪，太子的女人已经在外面有个儿子了，这还了得吗？不说旁人，就是皇家自己也过不去这道坎儿呀。小主是之前成过亲吗？没有。孩子的父亲是谁我不知道，其实我是顾家的女儿。小主，这事儿你应该守口如瓶才是，怎么能跟我们说呢？陈侧妃都知道了，很快所有人都会知道，我又何必还遮遮掩掩？
所以这就是陈侧妃威胁您的把柄，他拿燕哥儿的命威胁您，一点也没错。不过，如今燕儿很安全，我也就没什么可担心的了。他要说，便说吧。这怎么能行？他若真的说了，小主您可是欺君啊！别说能不能留在东宫，说不得还有性命之忧。欺君？我可从没有说过自己是完璧之身。小主真是不怕？除了有点怕死，别的还真不怕。只要留一条命，大不了就被赶出宫去，到哪里过日子不是过呀？出宫得自由才好呢，正合他心意。陈侧妃那边还等着云黛的丑闻满天飞，哪知道等了整整1天也没等到任何动静。在平乐院打听也是一问三不知，仿佛这个人就凭空消失了。想着第2天就是云黛的册封礼，他到底无法平静，就让莲嫔去请郭宁来说话。他分明是装的，哪里像是有病的样子，正拿着针线绣荷包呢。你以为他木他笨，实则他才是最聪明的。哼，郭宁，你以为自己不闻不问就能置身事外吗？休想！主子，不如就借郭良缘之口说出这件事。郭良缘最近与云良缘走得近，由他说出来，既收拾了云良缘，也能让郭良缘背上不义之名，一箭双雕。你倒是有几分小聪明。你在宁香楼有相识的宫人吗？主子放心，这事交给奴婢去办，奴婢保证明天的册封礼会很精彩。一般而言，司礼监对妃嫔宫女的刑有3种：贴加冠、孝刑和水刑。碍着太子殿下的颜面，司礼监要对云黛实行水刑。她被捆在椅子上，脸上盖住一块金子。云小主，你可别怨洒家。住手！小静大人，您这是做什么？请您不要妨碍咱家的公务。本官奉命来接受审讯，本官乃提刑按察副使，接手审讯理所当然。公公请吧。若是出了什么纰漏，咱家可不担责任。本官接手之后的一切事宜，与公公再无关系。司礼监的公公们只得离开。云小主可有大碍？多谢金大人解围。这内狱太幽暗压抑，而且很冷，他感觉很不舒服。我是奉太子殿下之命来的，我是提刑按察副使，太子殿下兼任提刑按察正使，所以我是他的部属。进来让侍卫守在门口，手脚麻利地脱下外层的朱色官服，里面套着的是一身暗黑色飞鱼服。他继续脱，把飞鱼服脱下来，里面又是一件长衫。云小主请勿介意。他把飞鱼服递给云黛，说道：宫里盘查严格，除此之外，我很难将衣服带进来。你要我穿这个？对，你扮作侍卫，随我离开。越狱。进来拿起朱色官服重新穿好，说道：这都是殿下的意思，殿下无法亲自来，云小主暂且委屈一下。金大人带我去哪里？云小主放心，我会妥善安排。殿下与我虽名为上下属，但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情分非同一般。眼下您在宫里不安全，殿下的意思是先带您出去避一避，云小主可以信任臣。有劳金大人。云小主受苦了，这里是虞山，我家大人在这里有一座山庄，几乎没人知道，你安心住着，没有人能发现。金大人的庄子，属下就不进去了，还得赶回去，以免被人怀疑。云小主自己进去吧，里面有几个老仆，都跟他们嘱咐过了。你们把我放走了，宫里发现我不在了，你们岂不是麻烦？云小主放心，殿下早就安排好了，您安心住下。这位必定是云娘子吧？主人早就吩咐过了。来，进来，老婆子快来，云姑娘来了。可算是来了，屋子早收拾好了。燕儿，香兰，快把娃儿抱给云娘子，
云黛等不及，上前接过燕儿，紧紧抱住她。燕儿怎么也在这儿？早几天呢，公子就把这孩子送过来了，说过几天这孩子的娘才过来，让我们好好照顾。赵元景是早就想到了会有今天。云娘子啊，屋里收拾得干净，您去歇着，我和香兰去做些饭菜来。云小主，我现在还算什么小主？靳大人就叫我云黛吧。这可不行啊，云小主在这里住的可还习惯。神仙居所不能再满意了。现在宫里情况如何呢？我给你们带来很大的麻烦吧？这些都是殿下的安排，原本是要把小主安排在殿下自己的庄子上，但殿下的庄子都登记在册，有迹可循，不太安全，所以就委屈小主暂时安置在臣这里。至于宫里的情况，小主不必担心，本也不是什么大事。之所以送您出来，只是不想让有心人有机可乘。过了这段时间平息一些后，殿下会接您回去。啊，回去谈何容易啊！云小主别太忧心。他的情况如何呢？还被关禁闭吗？云小主放心，殿下很好，过2天殿下会亲自来看您。刚才我看见尤庆打了一头鹿回来，云小主想怎么吃？就烤着吃吧。正合我意。云黛吃撑了，她抱着燕儿在院子里散步时，遇到同样正在散步的靳公子。靳大人这么喜欢孩子？云小主别介意，我只是瞧着这孩子觉得很眼熟，很像一个人。像谁呢？靳兰又朝燕儿仔细看了一会儿，蹙眉道：云小主自己就没发现吗？我觉得这孩子长得跟殿下有几分相似。谁？就太子殿下呀。靳兰说着，自己也觉得不可思议。这粉雕玉琢的漂亮小脸蛋，那双丹凤眼，还真是长得像的人多了。况且燕儿还太小，哪里就能看出像了？我跟殿下是一起长大的，他小时候什么模样，我可记得清楚。若是不像，我也不敢混说呀。这种事我是臣子本不该说，但关系到殿下，我还是想问一声，云小主真不知道这孩子的生父是谁吗？我真不知道。靳兰也有些不好意思，他一个未娶妻的男人，跟人家女子讨论这种事儿也是头一遭。不管如何，我觉得这件事还是应该让殿下知道，万一这孩子真的跟殿下有关呢？云黛沉默不语，她觉得这种事儿太荒谬，哪里就有那么巧的事儿呢？殿下，他们都在里面。你确定那孩子长得与我相像？他其实不太想见那孩子，一想到那是云黛跟别的男人生的，心里未免不舒坦。他之所以来，主要还是为了想见云黛。殿下与我也不是认识1天2天了，我是会拿这种事开玩笑的人吗？我看起来没什么不妥吧？殿下莫要与臣开玩笑了，您就算披着个口袋，大概也是天底下数1数2的漂亮容貌。奈何倾城想要嫁给你靳公子的闺秀，远远比我多。还不是因为殿下低调。京城里见过您容貌的闺秀，一只手都数得过来呀。我听说元灵还在纠缠你。谈不上纠缠，殿下无需为此费心，我志不在此，殿下是知道的。他有才华，朝廷需要他这样的人才，赵元景也绝不允许他的才华被埋没掉。既如此，早些让靳家为你定下合适的女子吧，也让元灵早些死心。前面就是元小主母子住的地方，殿下去吧。他靠在云黛怀里，一只手搁在云黛的胸口处。赵元景看了一眼，弯腰把那只小胖手拿开了。是我，衣服穿好。燕儿犯困，我哄她睡觉来着。她睡你也跟着睡？殿下，你是来找茬的吗？有话出去说吧，别把燕儿吵醒了。我正要有事要问你，这孩子到底是谁的？不知道。你再说一遍，你自己生的孩子
都不知道孩子的父亲是谁，你没长脑子啊？我说了不知道就是不知道，殿下现在来逼问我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以为这孩子长得跟你有几分相似就是你的了？你身为一个男人，跟什么女人在一起过不知道，你长没长脑子啊？你再说一遍。云黛知道不能再激怒他，便沉默下来。赵元景一甩袖子走了。这两个人不欢而散，进来就有点倒霉了，被他拉着去山里打猎，在山里过了一夜，直到天亮才回来。呀，小乖乖，以后咱们呢就在这里住下啦，哪里也不去了，好不好呀？不好，你在跟爷置气。哼，气性倒是不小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云黛置若罔闻，把燕儿放在床上，低头给她换衣服。我在跟你说话。你有完没完啊？你来就是跟我置气的吗？燕儿被吓得哇一声哭起来，云黛忙要去抱她，被赵元景拉住。你放开我！云黛又急又气，对着他的手腕就狠狠咬了一口。你是狗吗？这么喜欢咬人？我是狗，那你又是什么？牙尖嘴利的东西，你图嘴上快活，你儿子可不太高兴。殿下，让我哄哄燕儿，她被吓着了。进来个人，把这孩子抱出去。小兰忙把燕儿抱着出去，她一出去，赵元景就把云黛扔到了床上。许久过后，云黛整个人缩在被子里一动不动。像我？哼，我现在就去查出那个男人来，把他吊在门楼上，暴尸3日。宫里还有许多事，殿下先回去了。金兰看他露出衣服外面的一截手腕，青紫的痕迹似乎变严重了些，心中便猜到几分。殿下这次也是冒险来的，把你放走，皇上震怒，国公府那边也是不依不饶的。金公子，你能帮我准备一辆马车吗？为什么？我想离开这儿，带着燕儿一起。我不能这么做。宫里的情况你也看见了，我不可能再回去，我也不想再忍受你家殿下了，更不想让燕儿受气长大。他想，赵元景终究还是个普通人，不可能容忍得了自己戴绿帽子。万一哪天他忽然发疯要杀了燕儿怎么办？须知伴君如伴虎，除非你12个时辰看着我，否则我总有机会离开。朕关了你的禁闭，你就敢随便往外跑？你看看这么多折子，这么多，朕一个人怎么看得过来？儿臣知错，儿臣这就看折子去。这个不忙。朕问你，你去哪儿了？儿臣去看云良园了。混账东西，跟朕玩暗度陈仓这一套。赵元景默默捡起折子看了眼，说道：这是两广总督的私折，父皇您得自己看。你呀你做事向来稳重，怎么这次如此没有谋算？儿臣若不把他送走，国公府的人还不折磨死他？就为了个女人，你至于？儿臣难得有个合心意的女人，不想失去她，多谢父皇成全。谢朕什么？若不是父皇默许，儿臣也没办法把她安然送出去。你是太子，有什么样的女人没有？不专心子嗣一事，却守着个不守妇道的女人。她有儿子，又不是你的，你巴巴的去看什么看？你再没个孩子，太后都跟着着急。太会生下儿臣的孩子，父皇不必忧心。陈侧妃也就算了，郭良源呢？你也可多多宠她呀。至于这个顾家的女儿，我看就算了吧。你若实在舍不得，就养在外面，以后宫里全当没这个人。尽早平息前朝后宫流言纷纷。徐虎那边很快有了消息，他跟六扇门的一名好友联合调查，查到当初顾家二小姐怀孕之后，他身边的2个贴身婢女就被远远的打发到了乡下庄子去。那天是奴婢陪着二小姐出门，路上遇到了劫车的，奴婢被打晕了。等奴婢醒来后，没看见二小姐，到处去找。后来说下去。二小姐衣服乱糟糟的，身上还有血，被坏人欺负了，奴婢快吓死了。
后来夫人不知道怎么知道了，说我们没能保护好二小姐，把我们俩撵到庄子里了，别的我们就不知道了。忍冬，你见着那2个贼人的模样了吗？奴婢记不太清了，他们蒙着脸。不过我昏倒之前听到其中一人叫另一个田仔还是什么的。卑职立即去查这个人。你还记得准确的时间和地点吗？哪个巷子？大概是去年3月份15吧，应该是的。那天去庙里上香呢，奴婢找到二小姐的时候，二小姐就在东武大街南边的巷子里。赵元景心中震动，猛地站起来。在哪里？你再说一遍。说。你把时间地点再重复一遍，确定不要有任何错误。忍冬被这紧张压抑的气氛吓得眼泪都要下来了。就是今年3月15，奴婢一直没有忘记，那晚太可怕了。在东武大街的巷子里，就靠近国公府那处，奴婢时常陪二小姐坐马车到庙里，每次都路过那里，绝不会错的。去年春天的雨夜，国公府附近那个巷子，那不是我跟陈侧妃在一起的时候吗？怎么顾云黛在那里被欺负？同一个时间，同样的地点，虽然当时天很黑，也不至于旁边有人作恶，也不知道吧？要么是忍冬撒谎，要么就是那个晚上出了什么差错。哼，你可知自己所说的话，若有半个字不实，会有什么下场？奴婢绝不敢说谎，奴婢所言句句属实，素叶可以为奴婢作证的。虽然素叶倒是没跟着去，但回到府里，他也都看见了的。忍冬说的都是真的。那天二小姐回来后，奴婢还想着去找大夫，被夫人拦下了，说会坏了名声。奴婢没必要撒谎，二小姐对我们都很好，我们不会编这些话污蔑二小姐的清白。殿下，卑职立即去寻找那个叫田仔的人，尽快找到他。卑职遵命。忍冬和苏叶出去，赵元景神色阴沉。世上哪里有这么巧的事儿？再联想到燕儿的长相，赵元景的心乱了。妾身见过殿下，殿下为何这般看着妾身？陈侧妃最近的心情似乎很不错，本宫才解了禁闭，还没来得及问一句，云良园的事情被泄露，是你做的？啊，妾身正是要来解释这件事。妾身倾慕殿下，知道殿下喜欢云良园，怎么会告发他？哦，如此说来，我倒是冤枉了你。妾身可以指天发誓，这件事绝不是妾身说出去的。至于是谁泄露了消息，妾身也已经查出来了。是吗？殿下若是不信，叫外面的人进来，一审便知。把人带进来。有人应了声，把郭宁和一个宫婢押了进来。看来陈侧妃已经审过了。那天云良园出事后，殿下也被关禁闭。妾身身为侧妃，不能叫东宫乱了，所以即刻禁止宫人乱传谣言，同时彻查。结果查到最先传出这话的人，竟是宁香楼的红珠。红珠把头靠在地上，浑身直颤，眼泪鼻涕流了满脸，吓坏了。怎么会知道这件事？这就要问问郭良源了。郭良源，你最近一直跟云良源关系亲近，他的事情你一定知道很多吧？我之前不知道云妹妹的身世，也无从传起。不过我倒是知道陈侧妃逼着云妹妹喝绝子药的事情。你敢反口污蔑我？你说什么？那天云妹妹说她的侄子出事了，随后陈侧妃就拿着药去逼她喝，用她家人的命威胁她。对了，在那之前陈侧妃曾要求我拿药去给云妹妹吃，因为我没有做，国公府处处打压我父兄，我也因此被家人斥责埋怨。这件事殿下可以去查。陈侧妃听得心惊胆战，恨不得去撕了郭宁，让他闭上嘴巴。但是万没想到，这郭宁完全不顾念家中父兄的处境，就这么毫不犹豫地把他给卖了。殿下，我绝没有做过这种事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郭良源竟如此污蔑我。难道就因为他父兄不成器，我父亲略作惩戒，
他们便怀恨在心吗？可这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去平乐院，把侍奉云良园的人带过来。刘德全躬身出去，不多时，把红豆和玉竹带来了。你们谁跟我说说，陈侧妃有没有逼迫你们主子喝药？是的，有。你们亲眼见到了？是的，虽然喝下去的时候没有见到，但我们在外面都听得真切。我们进去的时候，小主可是吐的苦汁都出来了，我们都瞧见了，岂敢红口白牙污蔑陈主子？殿下相信妾身真的没做过。这几个贱婢都疯了，他们的主子是个不知廉耻的，他们也……赵元景抬脚，一脚踹在他身上。殿下饶了小主，殿下恕罪。把这个连平拉下去审。没错，是我给顾云黛喝了绝子汤，她入宫之前便已不干净。这样的女人，怎配为殿下产下子嗣？妾身都是为了殿下着想。赵元景眸中闪过一抹强烈的杀意。如此说来，事情也是你传出去的。我是没有约束下人，但郭良源也不干净吧？他来东宫这么久，活得像块木头，却忽然频繁进出平乐院，向顾云黛示好，谁知又包藏了什么祸心？我有什么心思，也瞒不过殿下的眼睛。起码目前为止，我没有做过任何对不起良心的事情。哼，把这件事情去跟国公爷说一说，看他打算怎么办。国公府不是追着这件事不放吗？看他们是不是打算把自己家女儿的名声也一起败坏掉。你们都出去，陈侧妃留下，我还有话跟你说。爷，别生妾身的气了，好吗？他跪行到赵元景面前，把头靠在他膝盖上。不管我做过什么，都是因为我太爱你。妾身只是个女人，渴望殿下的一点点爱。赵元景无动于衷，他厌恶满心算计的恶毒女人。陈侧妃可还记得当初我为何去你进宫？妾身记得，妾身永远都不会忘。那时可真好。我说的是那个晚上。殿下怎么想起这个了？他仰脸看他，眼波烈焰，满是情意和渴求。那个晚上不是你。殿下在说什么？什么不是我？刘德全，把宋梅叫来。殿下，你要做什么？不做什么。既然你说顾云黛进宫之前不干净，本宫是不是也该查查你呢？殿下，您在说什么？您把我跟顾云黛那种女人相提并论，何况我早已是殿下的女人，还查什么？殿下这是在折辱妾身。没那么严重。宋梅姑姑，你再找2个老成有经验的嬷嬷来，给陈侧妃好好的查一查。怎么好端端的要查陈侧妃的身子？难道云良园出事后，陈侧妃也……奴婢这就去。陈侧妃不肯去，又哭又闹，但她抵抗不了2个健壮的嬷嬷，硬是被拉下去了。宋姑姑，你是跟着我的老人了，知道我的性子，是什么就说什么。奴婢不敢胡言乱语。经过奴婢和2位嬷嬷的亲自检查，侧妃主子她依旧是完璧之身。啪嗒，赵元景手中的折子落到了地上。若非那晚上的事儿，殿下也不会那么仓促的去娶国公府的女儿。这么说，燕儿真是我的儿子。那个粉团一般的柔软漂亮的小奶娃子，是我儿子。刘德全，备车。此时的赵元景已经骑马飞奔在去往山庄的路上，他现在只有一个心思，去见云黛，见他的儿子。他要告诉他，他已经知道了一切，原来该死的人是他，一切都是他的错。殿下，殿下，您去哪儿啊？您怎么又回来了？是不是宫里又出什么事了？他们人呢？走了。走？是你放他走的？殿下也没说不许他们走啊。混账！我留你在这里，不正是为了照顾他吗？没有我的允许，你敢私自放他走？如今他不能再回宫，我也不能把他拘在这里不给走啊。毕竟我这里不是内狱。殿下，
您不如先放开我，有话好好说，君子动口不动手啊。赵元景松开他，狠狠瞪他一眼。谁说他不能回宫？殿下厉害啊，这样都敢把云小主带回去，您不怕那些言官们在宫门口跪到死吗？少嫔，燕儿是我儿子。静兰呆了一下，心想殿下还真是很喜欢云小主。殿下你可以这么认为，但真没必要啊。燕儿真的是我儿子。真的？难道我会胡乱认儿子吗？还是你提醒我，那孩子长得跟我相似的，如今你倒怀疑起来了。我虽然是这么想，但到底是不是还是要慎重，不能凭空猜测呀。殿下是普通人也就罢了，这皇家血脉容不得丝毫掺假呀。我已经查清楚，燕儿确实是我的儿子。还真是啊。那天殿下斩钉截铁说不是呢，还跟云小主吵了架，云小主就是被您气走的。闭嘴，没完了。你现在只要告诉我顾云带去哪里了。我真的不知道啊，他甚至不用我的车马，让老尤帮他雇了一辆马车就走了，连自己的儿子都认不出来，这将来把国家放到这种人手里，真是让人担忧啊。他在心里幽怨地腹诽着，去找老尤。顾的车夫是我认识的，应该是能找到的。那位抱着个小少爷的年轻娘子，人我是记着的，但他们去哪里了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你怎么能不知道呢？不是你赶车把人送走的吗？一开始我把他们送到山下的镇上，他们就下了车，往哪儿去我也没问啊。那就去镇上找，哪怕把整个镇子都翻一遍，也要找到他们。顾云带这个该死的女人，竟敢带着我的儿子逃跑。等我找到你，还不去找？自己闯的祸，没有一点觉悟。我怎么了？我里外不是人呢。说起来，这始作俑者是谁啊？若不是殿下您糊涂欺负人家还不认账，人家会这样吗？果然这夫妻间的事情，外人就不该随便掺和。然而找了整整3天，连云带的影子都没找见。殿下，您还是先回宫吧。找云小主这件事我负责，如果不能找到她，我就不回去见您。您真的不能再留在这里，否则皇上一定会生气，认为您为了个女人荒废政务，这样对云小主不好。赵元景又何尝不知道，只要一想到云带带着燕儿母子2个无依无靠的，晚上住哪儿吃什么，有没有遇到坏人被欺负，他的心啊就仿佛被放在油锅里。会不会他已经回京都了？在京城他还有家人的吧。赵元景骑马回了京都，徐虎去了潘家，把潘家3口都带走了，以锦衣卫的名义在大街小巷贴出他们的画像，扬言他们获罪要被行刑。云带还是出现了。云小主，我以为会是锦衣卫的人等着我，没想到是你，金公子。看来还是殿下更了解你，我还以为你肯定不会来。我知道你们家殿下是故意如此，要逼我现身。虽然现在他只是虚张声势，但他是太子，说是被逼急了，什么事做不出啊。燕儿呢？燕儿很好，我把她托付给了一户稳妥的人家照料。你别问我燕儿在哪儿，我也绝对不会说的。为了她的安全和将来，她还是适合隐姓埋名长大。金兰听了有点想哭，别呀，他这是要把太子的长子给弄丢了吗？云小主，您还是随我回去见殿下吧，殿下有话跟您说，是特别要紧的话。金大人，能先放了潘家人吗？当然，他们都没事，很快他们就会回来。对他们造成的阴影呢？云小主放心，殿下早有吩咐，只要云小主回来，他会立即让锦衣卫撤掉文书，同时让衙门发告示解释这只是个误会。经过调查，他们是被冤枉的，朝廷会发一笔补偿金给他们。他倒是考虑的周全。殿下，我就想问你一句，为什么？
当初你辛苦把我送出去，如今又千方百计逼我回来，难道你真想让我死在宫里吗？今时不同往日，如今你可以光明正大的留在东宫。不可能。儿子呢？以后燕儿再也不会出现在殿下面前，让殿下心烦了。您就大人有大量，别再跟一个无辜孩子计较，行吗？赵元景听了这话，顿时就有一种自作孽不可活的感觉。云黛，我已经知道，燕儿就是我的儿子。殿下又要讥讽我，真没必要。我说的是真的，我已经查清楚了，那个晚上，就是去年春天，在东武大街的晚上，其实是我。看来您还真是查出点什么了，竟连事情发生在什么地方都知道了。我把你在顾家的2个婢女找来了，她们全都说了。哦，云黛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她接受的原主记忆不多，只知道有那些人，但对他们并没有什么感情。那天的事情你还记得多少？什么都不记得。事实上，别说被打晕的云黛，就是赵元景自己也记不得多少了。到昭华殿吧，我与你仔细说。红豆和玉竹他们呢？玉竹还在平乐院，至于红豆……红豆怎么了？老三一直想要把红豆要过去伺候。你没给他吧？暂时还没有。不过，如果你一直不回来，总不能一直把他们搁在空了的平乐院中，总要放到别处的。他们是你的奴婢，你荣辱与否，关系着他们的命运。若非如此，我也不会回来。你回来是为了潘家，为了红豆，就没有半点是为了我吗？云黛没吭声，赵元景也就不自取其辱的再追问了。把宋梅姑姑叫来，把检查的事情再说一遍。奴婢给陈侧妃检查过身子，可以确定陈侧妃至今还是少女。陈侧妃还是个完婢，不是说已经跟太子了才进宫的吗？赵元景挥手让宋梅退下，凤眸看向云黛。现在你愿意相信我说的话了吧？这种事掺不了假。当时你上香回来的路上遇到劫匪，我也正好在附近出事，于是……所以那个下流无耻的野男人就是殿下自诩喽？赵元景脸色一黑，他想到了过往自己曾经无数次的咒骂那个野男人的事情，甚至他赌气说要让那个野男人被挂在城楼暴尸3天。他暗骂自己为何这般嘴贱呢？这么说，殿下认燕儿？认。那就好办啊。论语有云，夫子之说君子也，驷不及舌。殿下身为太子，怎么也算个君子吧？说过的话何时兑现啊？你让我去死不太可能，但我可以道歉，为我曾经说过的话做过的错事。你要我原谅你？行啊，您去城楼上把自己挂上3日，我就原谅你。本宫是太子，岂非有失体统？顾云黛，你别太得寸进尺。云黛无语，他还什么都没干呢，就得寸进尺了。云黛，你告诉我，燕儿在哪里？之前一口一个小野种，如今倒是巴巴的想见他了。当时我求你想见燕儿一面的时候，你是怎么拒绝我的？赵元景沉默，云黛也就不再说话，气氛僵持。主子，徐虎将军求见，在书房候着呢。叫他来这里。殿下，卑职已经找到了那个叫田仔的男人。你去屏风后面。殿下，卑职已经审问过他了，这小子就是个地痞无赖，嗜赌如命的烂命一条，这些年什么缺德事都干过，死不足惜。去年3月15，你劫持了一辆马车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看这样子，是有人指使你了。去年我欠了一大笔赌债，到处找活干，后来黑叔找到我，说有个活，只要做成了，就能把我的赌债给免了，那我就去了嘛。徐虎冲着他就是一脚，怒道：说，是谁指使的你们？我真不知道啊，当时都是黑叔跟他们联系的。黑叔前几个月得罪了人，被人打死了，
他也没告诉过我呀。平时黑叔跟你说话，就什么都没透露过，你也没问过，再不老实说，也割了你的舌头。倒是有一次，他无意中提起说，大宅门内院的看着富贵光鲜，都不干净，连自己家闺女都能害。我再问，他就死活不肯说了。你可知你害的是谁家的人？小人是真的不知道啊，小人就是拿钱办事的。你把那姑娘劫持了，然后发生了什么事？也没怎么着，我们把她打晕了，拖到一个巷子里。黑叔说要玩玩才行，谁知巷子里遇到个人，凶得很。我们怕惹麻烦，就在那女子身上扯了点值钱的物件，跑了。徐虎朝赵元景看了眼，心想那个凶狠的人大概就是自家殿下。你在讲什么？那人的话我也听明白了，指使他们害我的人十有八九。赵元景忽然想到第一次见他的情景，那时他被父亲逼迫要自毁容貌脱身，他路过顺手救了他。原来他和顾云黛的缘分从很早就已经注定了。你准备怎么办？我能怎么办？难道冲回顾家去报仇吗？你让我回去吗？你要回去也不是不行，你是顾家女儿这件事如今人尽皆知，顾家想置身事外是不可能了。殿下倒是操心我的事，您自己的事呢？我？如今看来陈侧妃欺骗了你哦。当初殿下是为什么在那儿？难道你就一点都不怀疑吗？哼，国公府。殿下要休了陈侧妃吗？现在还不能。殿下真乃仁者。我知道你在讥讽我，天家无小事，有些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反正是您的女人，你爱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呗。是吗？本宫现在想先处理处理你。他低头，云黛有些愠怒，他觉得赵元景还是把他当做一个可以呼之即来挥之即去的玩物。看来你是永远不想见燕儿了。殿下，太后让您立即去一趟慈安宫呢，皇上和皇后娘娘都在那里。连太后都不能忍了，大概所有人都认为太子疯了，昏了头了，为了个不干净的女人连体统都不要了。告诉我燕儿的下落，否则我待会儿没法跟太后和父皇他们说。不管燕儿是不是皇家血脉，我不想把她拖进这后宫争斗中。殿下在这儿长大，经历过的这些事还少吗？他既然是我儿子，便生来不同，他有他的使命和责任。难道你想让他一辈子浑浑噩噩、寂寂无名？我绝不允许。他是我的儿子，燕儿是我的儿子。你说是就是了吗？如今燕儿的名字还在潘家户籍上挂着呢，名叫潘燕。如果我没有记错，这还是当初殿下您让人给办的呢。潘燕，这该死的名字太难听了。徐虎呢？去应天府，把潘家户籍上那孩子的名字去掉，马上去。老天，我都干了什么？我竟然把太子长子的名字挂在了一个商户家。卑职这就去，马上去。徐虎壮壮跌跌跑出去。你倒是说呀。不说。你真想让燕儿一辈子做个平民百姓？前朝后宫，太后皇上他们都不会允许皇家骨肉遗落在外。如果殿下遵守承诺，把自己挂在城楼上3天，我就把燕儿的下落告诉你。我当时并不知实情啊，如果早知道燕儿是我儿子，我怎么会……我心里已经后悔的要命了。黛儿，你就别再这样了，我为我之前说过的伤害你和燕儿的话道歉。殿下，慈安宫那边催得紧，殿下要么先过去一趟。你先回平乐院休息，我去一趟慈安宫，我会把你和燕儿的事情告诉太后和父皇，还你一个清白。至于燕儿，你现在不想说，我不逼你，我只想知道她是否平安。燕儿现在很好，很安全。赵元景深深看他一眼，转身出去。太子跪下！元景，你本是孩子们中最稳重的，如今为了个女子，要置江山社稷于不顾吗？
皇祖母别生气，事情没你想的那么严重。你知道外面都传成什么样了？先前你偷偷摸摸把云丫头送出去也就罢了，那孩子不说他进宫之前如何，在宫里他毕竟孝敬哀家，还救了哀家一命。你把他送出宫，哪怕你偷偷养着他，哀家也不说什么，可你怎么敢又把他接回来？御书房外面已经跪了几十个大臣了。不是我们赵家容不下一个女子，你身份不同，你是太子，关系江山社稷。身为太子，你迟迟没有子嗣，前朝本就已经流言纷纷要把你废掉，你不尽力为皇家子嗣之事努力也就罢了，如今竟如此荒唐，你这要被废了才肯罢休。皇祖母息怒。月晶啊，你把那女子送走吧，她救过你皇祖母一命，只愿意善待她，但她不能再继续留在宫里。父皇恕罪，儿臣做不到，她必须留在宫里。太子哥哥真是魔怔了，也不知顾云黛那女人给你吃了什么药。住嘴！这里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？太子，你别一意孤行，太后和皇上也都是为你好。多谢母后关心，但她确实不能走，因为她已经有了儿臣的孩子。你是说云丫头已经怀孕了？她早已经为儿臣生下了一个孩子，而且是个男孩。太子，你说的该不是顾云黛进宫前生的那个孩子吧？正是。胡闹！太子，你胡闹胡闹！你可知道，你这样不是爱护云丫头，而是在害她。太子，你这次真是太乱来了。就算你再喜欢那个女子，也不能把她在外面生的孩子带进宫当成自己的儿子呀。疯了吧这是？自己生不出孩子，也不能要别的男人的吧？赵元景看他一眼，眸色微寒。袁林缩了缩脖子，垂下头。皇祖母、父皇、母后，稍安勿躁，请听儿臣说完。那孩子叫燕儿，他确实是儿臣和顾云黛的孩子。1年多前，我在宫外宠幸过他一次，也就是那一次，令他名声尽毁，被顾家赶出家门。既然你1年多前就要了他，当时怎么没带进宫？赵元景看了眼园林公主，太后就知道有些话不好说给园林听。园林，你且回去。皇祖母，当时我并不知道那个人就是顾云黛，我以为是陈雪雁。什么？本宫怎么听不懂这话？元景啊，这件事关系重大，你要慎重，千万不要弄错了。儿臣已经查得清清楚楚。赵元景让刘德全把宋梅蝈蝈叫进来。宋梅把陈侧妃检验的结果说了。以前我看郭公府那孩子是不错的，知书达理，怎么竟也做出这种事？一个清清白白的女孩家，竟如此自轻自贱，这就是国公府高门大户养出来的贵女？立即把陈渊叫来，哀家要问问他是怎么教女儿的。太后息怒，这件事还未查清楚，贸然叫来国公爷倒不好。皇后的意思是，臣妾是想，眼下最要紧的事情是先确定顾云黛那个孩子到底是不是太子的孩子，关系太子子嗣，事关重大。皇后言之有理，国公府的事情可以暂时放一放。月晶啊，你先把孩子带来，给朕瞧一瞧。对，先把孩子带来给哀家看看，是不是赵家人，我一眼就能认出来。说是真的，这可是天大的喜事儿。那孩子呢？是不是跟云丫头一起回来的？快，让云丫头把孩子带过来。皇祖母别急，那孩子现在不在宫里。此刻在哪里啊？元景，你怎么回事呢？既知道孩子是你的，怎么还把他留在宫外头？立即把孩子抱回来。皇帝也催他。虽然大皇子已经有了个儿子，但大皇子并非嫡出，因此皇帝还没有过嫡皇孙。他一直忧心太子无法延续子嗣，也就不能继承大统。
儿臣会尽快把孩子带回宫。不是尽快，是即刻马上。我皇家子嗣怎可流落在外啊？母后别急，眼下还没有确定那个孩子的身份呢，咱们安心等着便是了。皇帝皇后，你们既然不急，就各忙各的去，哀家就坐在这里等着。皇帝一看，原本想走，这抬起的脚也必须放下来了，皇后就更不敢走了。孩子是我生的，你没养过一天，没抱过一回，就想这么轻轻松松的扔回来？我承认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但我以前真的不知道燕儿是我的孩子。云淡，你能不能给我一个弥补的机会？如今父皇母后他们都极盼望这个孩子。是你说出去的，你自己负责。顾云淡，你有没有考虑清楚你自己的处境？若不把燕儿带回来，你根本无法在宫里立足。我本也不想在宫里立什么足，甚至这宫里面我也不想待。若非惦记着红豆他们，你以为我会受你威胁回来吗？难道你对我没有一丝留恋？没有。可我有，我想让你留在我身边，你为何半点情也没有？难道你是没有心肝的女人吗？就算我有错，我曾经欺负过你，我厌恶过燕儿，但那不过是因为我以为燕儿是你和别的男人生的孩子。我对你的心意你半点都不懂吗？你对我有什么心意啊？不过是因为占有。如果你也能对陈侧妃他们行的话，你对我还有什么留恋吗？你就是这么认为的吗？云黛垂下眼帘，赵元景笑了下，松开他的手。好，好。你个没出息的东西！当初你身子弱，若非元后拼死想办法救你，你能活到今日？身为元后嫡子，你就这般报答你母后的心意？儿臣明白父皇母后爱护儿臣的心情，但儿臣此刻也是在爱护自己的儿子。事到如今，你还要护着那顾云黛？那女子在外面有儿子，还不知是跟谁生的，你就相信是你自己的？为了个女人，你失心疯了不成？儿臣已经解释过，孩子的确是我的。那就把孩子带来给朕看看。现在还不行，父皇且等一等。等什么？你分明就是在故意拖延。什么孩子？哪里来的孩子？赵元景，你真是猪油蒙了心。如今朝臣议论纷纷，再如此下去，便是连太后也保不住那女人。不杀了她，如何平息？父皇想让儿臣如何做？向宗室解释，给群臣一个说法，然后把顾云黛关押起来。恕儿臣做不到。皇帝气得劈手，从身边锦衣卫手中抽出绣春刀，朝他身上砍去。锦衣卫吓坏了，慌忙去阻拦。不要啊！殿下只是被蒙蔽了眼睛，一时糊涂，一切的错误都是顾云黛造成的，求皇上杀了顾云黛吧。滚！你看看陈侧妃这般，这才是你应该宠爱的女子。可她却是欺骗我、算计我的人。太子，既然你要受罚，朕也由着你。来人，赐太子30鞭，不打得皮开肉绽，朕就剥了你的皮。一鞭子接一鞭子下去，赵元景身上那件精致的香色长衫很快破裂，后背的鞭痕处有血渗出来。他单膝跪在皇帝面前，垂着头一声不吭。殿下好可怜，皇上怎么忍心打他？殿下身子一直都不好的。有什么可怜的？人家是太子，你有那功夫，不如可怜可怜自己这个做奴婢的命。红豆，你太冷血了。冷血？冷血？做错事就是做错了，难道说就因为他是太子，便可以轻易得到原谅？我看你是跪久了，爬不起来了。我不跟你说了。小主，奴婢回去收衣服。小主，
你看红豆。红豆说的不对吗？不管怎么说，殿下是太子，奴婢想着，小主就原谅殿下吧。如果小少爷真是殿下的孩子，总不能一直在外面的。云黛看着远处挨打的背影，没有说话。小主，殿下刚睡呢。我只看他一眼，他伤得如何了？挺严重的，都是外伤。殿下精神倒是好，就是疼得厉害。哦。云黛走过去，掀起盖在他背上的薄纱巾子，入目惊心，深刻见肉的鞭痕遍布后背。云黛看了一会儿，放下巾子，从袖口取出一张纸条，用一块玉压着，放在他枕头下面。他转身离开。刚来就走吗？我吵醒你了？没有。过来，你来看我，旁人都是带了东西的，只有你是空着手。殿下也不缺我那点东西，索性就不带了。其实殿下完全不必挨这顿打。我若不挨打，你怎么能心疼我？我若不挨这顿打，又怎么能让你消气，心甘情愿把儿子交出来？殿下想多了吧？云黛，坐下说话。我不是要逼你，我只想向你证明，我可以保护你，保护燕儿。你现在相信我了吗？保护别人的代价就是伤害自己吗？那是因为给我的时间太少，将来你知道的。那就拭目以待。你就不能多留一会儿？殿下有伤在身，我不能过于打扰。殿下好好养伤。赵元锦看着他的背影走出去，想起他在自己枕头下放的东西，忙摸出来，是一张纸条，一块玉，纸条上写着的是一串地址。刘德全。哎，殿下，奴才在呢。去通知徐虎，备车出宫。殿下要出门？哎呦，我的爷爷，您伤成这么样，怎么能出门呢？还是好好在床上歇着，有什么事儿奴才们去办。这件事我必须亲自去办，照我的吩咐去做。哎，奴才这就去。他抱着燕儿出现在慈安宫门口时，好多双眼睛齐刷刷地看过来。云丫头，别多礼，快把孩子给哀家看看。哎呦，这孩子长得又乖又俊，皇帝皇后，你们也快来瞧瞧，这孩子真好。皇帝也放弃了矜持，凑过来朝燕儿看，皇后也来看。粉嘟嘟的小孩子总是惹人喜欢的。这孩子确实讨喜。何止呢，你们看出来没？这孩子长得跟元景小时候简直就是一模一样。倒是长得像，混账东西，早点怎么不说？孩子都这么大了才抱回来。这都是儿臣的错，儿臣没有早些发现他们母子。实在是你的错。瞧瞧这孩子长得，哀家实在喜欢。好孩子啊，给太祖母抱抱。这孩子顽皮又重得很，怕累着老祖宗。哀家虽然是把老骨头了，还能抱得动孩子，莫不是云丫头舍不得把孩子给我这老婆子抱啊？都这么说了，云黛只得把燕儿送到他手里。燕儿竟也不哭闹，只有些怯生生的，觉得这屋子里好生闪眼啊！屋子里这些人也都金光闪闪的。几个月了？燕儿是去年11月生的，9个多月了。看你这个父亲做的，孩子这么大了，你竟不知道。太后又问叫什么名字，云黛说了，她摇头。这名字啊，不符咱们赵家的排名辈分，让司礼监重新取吧。燕儿也不用改，就当小名叫着。司礼监那些人大概取名字也要好些天呐，燕儿也就挺好听的，说来也是让人欢喜。自从陈侧妃进宫也有好一段日子了，太子一直没有子嗣，如今竟有了，可不是天大的喜事吗？前朝后宫也算是安定了。这话说的有些微妙，毕竟是皇家血脉，姿势体大，还是不能马虎的。太子啊，
你可有查验过这孩子的来历？恶人还是得震荡啊。赵元景说话之前先看了眼云黛，他以为云黛会恼怒，但云黛只是平静地站在太后面前。儿臣查得清楚明白，证人、地点、时间都完全一致，包括燕儿的年纪也完全对得上。不够，这些都可以作假。父皇还有什么证据？听说高祖时期有一位遗落民间的公主，就是用的滴血验亲的法子确定身份的。对他来说，所谓滴血验亲不过是谬论，要说准当然还得验 DNA 呀。于是就准备滴血验亲。娘，乖，娘一会儿就抱你哈。燕儿只好委屈地待在赵元景怀里，赵元景心里有点愉悦。云黛捏着燕儿的手指头，趁着燕儿没注意，快速扎了一下，2滴血轻轻旋转着融到了一起。太好了，果然是咱们皇室的孩子。虽说在外头受了些苦，如今寻回来到底不算晚的。燕儿这孩子啊，哪里看着像是吃苦头了，养得这样好，回来就好了。他的心情彻底舒畅起来，因为太子一直没有子嗣的缘故，一直以来前朝后宫都不平稳，如今总算是能堵上那悠悠众口了。伤也没好，还在这里站着，还不回去？谢父皇关心，儿臣无碍。回去后就把剩下的折子都看了。朕的折子稀罕你带上看。皇帝，你也是的，太子身子一向弱，你还打他打得那么狠。母后教训的是。皇祖母、父皇，儿臣还有一事。说。如今燕儿才回来，恐怕一时间还不能适应宫里的生活，所以儿臣想着还是让云黛抚养她。这是自然的，也值得你特意问。您是忘了呢，按宫里的规矩，凤仪是没有资格亲自抚养孩子的。太子这是想为云凤仪提位分呢。不是封了良缘吗？虽然没有正经行礼，择日再补上也就是了。不过如今云丫头为太子生下长子，干脆就直接给进了侧妃吧。云丫头位分高些，咱们燕儿的日子也好过些。是不是太快了些？云丫头本就是顾家的女儿，出身也不差，如今又有了燕儿，做个侧妃还不够吗？就侧妃吧。你不高兴？高兴啊，以后能每天陪着燕儿，我怎么能不高兴呢？你做侧妃不高兴吗？也高兴。我看不出来，我想你做正妃。殿下心里也清楚，这是不可能的。对我来说，即便有了燕儿，也只能做侧妃。难道你不想做我的正妃？太子正妃地位崇高，甚至比皇帝的贵妃还要高贵。这不是我想不想的问题，而是能不能的问题。我知道皇室早已为殿下挑选了一名正妃人选，不可能因为燕儿的出现就临时改了吧。你如何得知这件事的？在宫里，哪怕你不主动去打听，只要长了一双耳朵，自然便能听见许多话。何况这事也不是什么秘密。其实这件事也很难定，毕竟朝廷各方势力都有各自的考量，所以我倒觉得你是最好的人选。顾家势力不大，不会有干政的风险。如果他能做太子正妃，便是子与母贵，燕儿直接就是嫡皇孙，这对燕儿来说无疑是极好的。殿下想得太远了，燕儿还小，您自己都还一切未定呢，谈何他的将来呢？何况我觉得他将来就做个清贵的王爷挺好的。况且正妃这件事也不是殿下能做主的。尽力而为吧，我会跟父皇提这件事。我只问你愿不愿意，若你不愿意，我也不会强迫你便是。我愿意啊，谁会嫌官太大呢？不过有些东西
争不来，该是你的就是你的，谁也抢不走。他如此豁达，倒是让赵元景有些另眼相看。他看着他娇美无瑕的脸庞，不知怎么的，心里有一丝悸动。殿下看什么呢？看你，你先歇着，明天我再来看你和燕儿。爷，这就回吗？回去。你们主怎么回事？怎么不留殿下用膳呢？我也不知道呀，小主对殿下从来也没热情过呀。妾身见过殿下，殿下，妾身有话要问你。以后东宫的庶务交给云侧妃主持，陈侧妃待在上林苑好好歇着，无事就不要随意出来了。殿下为何要如此对妾身？妾身做错了什么？陈侧妃自己做错了什么，倒来问本宫吗？我给你们国公府脸面，留你在东宫，若你闹腾，倒弄得大家都不好看。殿下当真如此绝情吗？我是什么性子，你也当知道。一旦你做了令我厌恶之事，我也就彻底厌弃你了。不过说起来，此番也该谢谢你，否则本宫也不会知道，竟然有个孩子在外面。怎么会？殿下，你一定是被顾云带给迷惑了。他在外面生的孩子，怎么可能会是皇室血脉？为何不可能？我来告诉你为什么。因为那天晚上与我在一起的，正是顾云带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没错，事情就是这么巧。当初你设计我，却为别人做了嫁衣，如今你要害顾云带，就刚好让这件事真相大白。哼，多谢你送我一个儿子。怎么样，陈侧妃，有没有觉得很难受啊？陈侧妃失魂落魄。陈雪燕，自作自受的感觉我尝过了，你也好好的品尝一番吧。3日后，云带顺利被封为太子侧妃，燕儿也有了大名赵君玉。看着燕儿的名字发呆，是嫌这名字不好？不是，就是写下来看看。赵元景看他桌上堆了些许账本，点点头。这些事情你做得来吗？学着看吧，还有红豆帮我，暂时能应付。再者，过段时间等正妃进宫，这些事自然是交给他的。你听说了？是，我听说是定下了晋家的独女，如果我没猜错，是晋兰的妹妹，传说中艳冠群芳的京都美人，美也就罢了，还才是过人，出了名的才貌双全。没错，是晋兰的妹妹。云带想着晋兰温润如玉的漂亮模样，也差不多能想象出她妹妹的模样。你倒是没有什么担心和不高兴。殿下希望我不高兴？当然，如果你不高兴，起码说明你心里在意我，也会为我吃醋。但你这毫不在意的样子，真叫人不太舒服。你就没有想过，正妃进宫，她若是个厉害的，你和燕儿的日子能好过吗？更甚者，她若是生了嫡子，殿下想让我如何？难道我能阻止正妃进宫？你不能阻止她进宫，你可以阻止她生孩子。赵元景捏住他的下巴，眸中有流火闪过。顾云带，你这么聪明的人，怎么听不明白我的话呀？你不会主动讨好我，让我专宠你一人吗？这么久以来，陈侧妃和林凤仪讨好你还少吗？我也没见你宠他们呀。可见一味讨好你，也没什么好下场。那是因为爷不喜欢他们，便是他们跪在地上讨好爷，爷也不想看他们一眼。云带不说话，他就低头去亲了他一下。云带别过脸，他就捏着他的下巴，不许他躲开。你看看自己穿着打扮，你如今已经是太子侧妃，你还想往哪儿躲？殿下说的是，我已经是您的侧妃，这辈子就是宫里的人，再也无处可去，无处可躲。他又去亲他，这次他没有躲开。不知怎么的，赵元景一点也不觉得喜欢，反而有些烦躁。我以为你把燕儿递质给我，就是原谅我了。殿下，燕儿如今已经回归皇宫，这件事就不必再提了。倒是你，上次我没有及时给你燕儿的下落，你挨了皇上的打，
心里难道就不怨我？我知道，你是想看我的诚意，想看我能否护着燕儿。既然殿下明白，以后就不必再提了。好，不提。燕儿呢？燕儿在乳母那儿睡着了。我还想去看看她呢。天色已经暗淡下来了，赵元锦坐了好一阵子，最后还是出来了。今儿是云侧妃的大喜日子，殿下怎么没留下？他不留我，难道我会主动要求留下来吗？哼，这个女人，我以为燕儿回来，她应该对我好一点，哪知还是那般客气。其实云小主对殿下挺好的，殿下有伤，这几天都是云小主亲自做的膳食。那他为何不留我？刘德全噎住，他哪知道啊？他心想，你想留下就留下呗，谁能赶你走啊？做什么非要人家小主主动开口求你留下？刘德全不懂啊！赵元锦气得好些天没去平乐院了。叫他进来。以前喝药也没看他皱眉啊，这是得多苦啊！云黛从自己荷包里摸出2粒蜜饯递过去，吃一块。赵元锦心头涌上一阵甜蜜，但还是冷着脸。你还随身带着这个吃？有时候燕儿闹腾，给他抓着玩的。你来做什么？顾家的人要见我，我来问问殿下的意思。顾家早就知道你和燕儿的事情了，能忍到这个时候才来求见我，只怕也是被国公府逼得没法子了。那我见吗？赵元锦见他主动来询问自己的意思，心头甚是妥帖，就大方了一次。你也许久没回去了吧？不如就回去省亲吧。顾家已经把我从宗谱上除名了，我还省亲？顾家算我哪门子的亲啊？其实我早就想与你谈谈这件事。殿下请说。过来坐下。你是我的侧妃，到我这里不必这么拘谨，该做就做，要喝茶自己倒，点心都是新鲜的。宫里的皇亲贵胄虽讲究门第、家世、亲族，虽说顾家不算世家门阀，但也算是书香清贵人家，有母族，出身财政。你没有，难免就落人口舌，不仅对你不好，对燕儿更不好。我之所以能做太子，是因为我是元后的唯一嫡子。你知道我大哥，他母亲是宫女出身，虽说是皇长子，他也从来不得太后和父皇的重视，就连分府出去了，也还没有封王。其实大哥是很能干的，那又如何？出身不好，就一切都不好。虽然不公平，但现实就是如此。云黛自然也懂得这个道理。若你是一个人，以你的性子，不理会顾家也就罢了，但你有燕儿，总得为她的将来考虑。燕儿的将来，就不能轻松自在过日子，非得争抢？云黛，我懂你的意思，但是你知道燕儿长大后她想要什么吗？如果燕儿要的并非是闲散富贵呢？你为她好，也要知道她心里的想法，你给的不见得是她要的。殿下把燕儿带进宫，可曾问过她的意思？赵元景顿时语塞，沉默一会儿，他说：我觉得这不是我替她做选择，她本就是皇家血统，理应回来，但她将来能够如何，就要看你的选择。你也不希望燕儿将来怨恨你，没能给她一个明明白白的出身吧？我可以为燕儿回去一趟，但顾家……哼，本宫可以陪你回去一趟，我不去，怎么替燕儿除了这口气呢？这不太合规矩吧？规矩不是人定的吗？况且这也不算什么大事，我也是常常出宫到臣子家中走动。黛儿，你肯回来，我心里不知多么欢喜。是吗？你呢？也欢喜？二姐姐愿意回来，我自然是高兴的。可我怎么看不出你高兴呢？我明白你们求我回来是为了什么，但在那之前，我有件事得跟你们问个明白。黛儿，母亲知道你心里有埋怨，当初是顾家对不起你，你父亲的脾气你也知道，太执拗。其实他也是无奈，如果他不这么做，对顾家的影响……您就别跟我提他了，
就算我做了对顾家名声不利的事，他作为一个父亲，就能亲手把女儿沉潭，把外孙摔死。如果那时一念之差真的害了太子骨肉，顾氏满门就再也没有明天了。幸好幸好，一切都还没有到最坏的地步。叶夫人还记得去年3月15那日吗？记得。那晚云黛狼狈回来，引出后面一串的事情，她怎么能不记得呢？如果我没有记错，那天是您让我去庙里给您取一份经书，回来之后呢，也是您最先知道我出事。我就有些奇怪，这事儿为何这么巧？黛儿，你在说什么？你想说是我害的你？我叶一斐虽然是你继母，但我自问从小到大从不曾亏欠你。再者，我自己没有女儿，我害你对我有何好处？叶夫人别急，我没说这事是您做的，我的意思是您替我好好想想，那天除了您，还有谁曾在这件事中有什么参与？要说起来，是高姨娘告诉我庙里来了位得道高僧。你知道我喜欢收藏手抄经书，正好你每个月都要去庙里给你娘上香，我就……他回头看向顾云香，高姨娘是顾云香的生母。不可能，姨娘性子一向懦弱，没有主见，不会害人的。二姐姐是不是误会了？你想一想，若是您出事儿，带累的是整个顾家的名声，与我有什么好处？姨娘绝对不会做出这种事的。他们倒是一个比一个推脱的更干净。叶氏心里清楚，这次太子也来了，如果不查个明白，是绝不能善罢甘休的。去把高姨娘请来。高姨娘，你去年3月15突然告诉叶夫人，说庙里来了个得道高僧，让我去取手抄的经书回来，有没有这回事？高姨娘垂手。是有这回事，我时常侍奉在夫人的身边，知道夫人喜欢手抄佛经，所以才提起来的。当天晚上你还提醒夫人我的去向了，是吗？妾身并不曾提醒过这些。既然姨娘不肯说，我也不好逼问你，但你身边的人可就跑不掉这一遭了。宝心带了连运连生，直接去高姨娘屋里，把她身边的一个奶娘一个贴身婢女捆了。那婢女还嘴硬，但奶娘年纪大，受不了苦楚就招了。姨娘，真的是你做的吗？姨娘，你说啊，我不相信姨娘是这样的人。不，姨娘，你怎么能这么做？你叫我以后怎么办啊？高姨娘泪眼模糊地看他一眼，忽然抬起手狠狠扇自己的耳光。是我的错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竟做出残害嫡女之事。香儿，姨娘对不起你。别打了，姨娘，你别打自己。高姨娘推开顾云香，爬起来，猛地朝墙上撞去。姨娘，主子，他还活着，把他抬回去，找郎中来看看。高姨娘这么直截了当的撞墙自尽，倒是没法再追究下去。二姐姐，一定要逼死姨娘吗？你弄清楚，是他先害我，现在他自己畏罪自杀，你倒是会栽赃啊！何况他还没死，你用不着这么诅咒自己亲妈。连运，你盯着点儿，等他伤好了，就把他交给衙门去。不行啊，若是交给衙门，咱们顾家的名声可怎么办呢？岂非彻底完了？你们顾家的名声本也不怎么样。呵呵，云黛这女人办事倒是挺利落，一点也不给娘家留脸面。顾大人家的后宅还真是不安生啊。云侧妃回来一趟不容易，可别扫了她的兴。是，微臣这就去看看，绝不会让人扰了贵人的清静。刚才
我听说了高氏的事情，他竟敢害嫡女，实在死不足惜啊！戴儿，当初是我没有查清楚真相，冤枉了你。你想怎么惩罚高氏，我都没有意见，但绝不能送官呀！顾家的名声，在顾大人眼里，顾家的名声，您自己的名声，真是高于一切啊！无论枕边人还是亲生女儿，全都可以抛弃。顾红淼心里未免有些羞恼，但想到顾家目前的处境，唯有这个二女儿能帮，也只能忍下来。戴儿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气，你想要顾家怎么做，才不把高氏送官啊？高氏必须要送官。戴儿，顾家毕竟是你娘家。娘家？看来顾大人的记性不太好啊。当日您亲自祭告祖宗，把我的名字从族谱里面去除了，说从此与我各不相干。如今倒说顾家是我的娘家。这件事的确是我的错，我会重开祠堂祭祖，把贵人的名字再加上去。顾大人说的可真轻巧啊！你要除我的名字，仗着你是顾云岱父亲的身份，一句话便除了去。如今你要加我的名字，也是你想加就能加的吗？如今太子不拿他这岳父当回事也就罢了，二女儿也是阴阳怪气的。顾红淼觉得自己简直蠢透了。贵人说的是，都是臣的错，臣会向司礼监递送文书，请求让贵人的名字回归宗谱。只是这样吗？贵人还有何要求啊？当众道歉，恢复我的名声。当众？没错，如果顾大人不愿意，我也绝不会勉强，您自己看着办。戴儿，得饶人处且饶人呀，他虽有错，毕竟是你的亲生父亲，若过于逼迫他，对你的名声也有碍。夫人以为我现在的名声很好吗？如果顾大人不能让我恢复名誉，入宗谱这事儿也就别再提了，否则我这么个名声败坏的人再回来，还是会让家族蒙羞。顾大人不觉得丢人吗？顾云岱，你还有没有心？竟逼得长辈自杀，现在又要逼父亲跟你道歉，你以为你嫁给了太子便能为所欲为？没有主子传诏，外男不得擅入。外男？我叫顾承安，是你们家主子异母同胞的亲哥哥。哼，笑话！顾承安，你有什么脸自称是我哥哥？母亲去世的早，你有关心过我一次吗？倒是跟个庶出的妹妹打得火热，滚出去！顾云香垂下头，眼眶含泪。顾云岱，你以前是自私，现在不仅自私，还刻薄恶毒。我说我对三妹妹好，那是因为三妹妹也对我好。我受伤的时候是她在照顾我，你这个所谓的亲妹妹在哪里？云岱的心底深处一阵刺痛，又是原主的情绪。他抬手按住心口的位置，轻轻吐出一口气。顾承安，当你拿着外面买的新鲜吃食玩意儿去讨好顾云香的时候，可曾想过自己还有一个亲妹妹？当我被父亲呵斥教训的时候，你可有安慰过我一句？当我被欺负最害怕无助的时候，你有尽过一个哥哥的责任？现在你来指责我，你有什么资格和立场？云岱也不知自己怎么了，就说出这番话来。赵元锦站在门口，听到他说出这些话，停下脚步，没有走进去。顾云岱，你如今能耐了，一回来就逼得高姨娘自杀，又逼父亲跪在你面前，你心里是不是很得意啊？觉得自己终于出了口气？你想多了，我跟你们顾家早没有关系了，如今不过是各取所需。你要太子殿下帮你们，就得名正言顺。如果顾大人不公开道歉也就罢了，别回头再说我逼你们。顾大人道歉，恢复我的名声，
也是恢复顾家的名声。顾三姑娘自然也就好嫁了，顾大公子也就可以继续去读书了，一举多得呀。顾云香不由看向父亲，目光中有几分期盼。顾红淼心里也清楚，就凭他当初那么对云黛母子，如今他受些委屈也是必须的了。我会公开为当初的事情认错，还请贵人不要把高氏送官。当然，我也绝不会轻饶了他，一定会为贵人讨个公道。父亲，顾承安叫了一声：“您何必向他低头？”你闭嘴，按照贵人的吩咐做，滚出去。直到傍晚，省亲才结束。赵元景已经在轿子里等着了。云黛走过去，他很自然地伸手扶他，谁知他却被绊了下，崴到脚了。殿下，你没事吧？脚疼。那快些回宫，让御医看看。怕是没法骑马了，不如我与你挤一挤这轿子。让许将军再去弄一辆马车来便是，我这轿子小，挤不下。马车太颠。赵元景不由分说，跳着脚就钻进轿子里。虽说瘸了一只脚，还是很灵活。进来，你这女人，要投怀送抱也别这么急嘛，等回到宫里不行吗？他的声音不大不小，外面的侍卫工人都听见了。你离我那么远做甚？殿下，我跟你之间没有任何空隙，您看见了吗？这轿子是我一个人的，您若是嫌挤，可以出去啊。本宫脚崴了，而且是为了扶着你。云黛，赵元景直接把腿抬起来，疼得很，也不知道骨头有没有断掉。殿下，您才20岁，骨头没那么脆弱，真不用担心断掉，才崴了一下而已，真娇气。可是很疼。您忍忍，很快就回去了。我忍不了，你看看我的脚，有没有肿？这靴子穿着有些挤，疼得很。云黛无奈，只好伸手帮他把靴袜都脱下来，脚踝处果然有些红，看来倒也不全是装的。云黛伸手按了按，问：“疼？”“疼。”“你这也太娇气了，就走2步路也能崴了脚。哎，你别动啊，我看看有没有伤着骨头。”赵元景不客气地把脚放在他膝盖上，看着他纤细的手指按在自己的脚踝上。这样有感觉吗？有。怎么会啊？应该不会啊，按着没有伤到骨头啊。殿下，你刚才说是什么感觉？赵元景醒过神儿。什么？我问你什么感觉？哦，脚啊，还行。他与他明亮双眸对视，心里乱跳了几下，连忙移开视线。那就好，没事的，就是扭着筋了，回去泡几天药休息休息就好了。赵元景没有说话，云黛就替他把鞋袜穿上。以后我会疼你。他的眼神温柔的要化了，云黛从未见过他这种眼神，哪怕是面对着燕儿的时候也没有。以前他总是居高临下的。你说什么？你在顾家没有人疼你，没关系，以后有我。这是对我起了怜悯之心。云黛明显感觉到有种暧昧的感觉在轿子里漂浮。云黛啊，你要不要与我一起用晚饭？他竟是商量的语气，刘德全听了都呆了。殿下也累了一天了，脚也崴着了，先叫御医来看看，早点休息吧。殿下想吃什么？明天晌午我做了，送去昭华殿。你看着办吧，什么都行。那我回去了。爷，奴才扶您回去。刘德全，你说女人都喜欢些什么？爷，您问奴才这种问题，这不是难为奴才吗？蠢货！哎，爷，脚，您的脚，您小心这些。然而赵元景健步如飞，平稳无比，丝毫没有受伤的模样。爷，那还传御医吗？你说呢？传，必须的。赵元景正在书架前找史料，听说云黛来了，连忙坐回椅子里。刘德全适时端上了一盆泡脚的药水，赵元景给他一个赞赏的眼神。你怎么来了？殿下，我想问问，今天三殿下来过吗？老三？
三皇子下午是来过一趟，听说爷不在，很快就走了。你打探老三作甚？红豆不见了。老三如今胆子大了，敢明目张胆到东宫来抢人了。虽然不能肯定就是他，但红豆的性子我了解。自从到了我那里，一步都没有出过平乐院，不可能突然1个多时辰不回来。殿下，我想求您帮忙。你说，您能不能帮我去三皇子那里看看？你一共求过我2次，2次都是为了红豆。殿下，云黛说着，余光扫到他的脚就顿住了。把步辇抬来。二哥怎么想着到我这里来？把人交出来，我说的是红豆。你若跟我装傻，我就收拾你。什么红豆绿豆的，我不知道二哥说的是谁。不说，那就别怪做哥的不给你面子。徐虎得令，带着一队锦衣卫如狼似虎般冲进长平宫。二哥，您是太子，也不能太蛮横不讲理吧？我又不是犯人，你叫锦衣卫来搜查是什么意思？咱们到父皇那里评评理去。殿下，找到红豆姑娘了。老三，你现在胆子肥了不少，趁着我和云侧妃不在，就敢到东宫抓人。我只是碰巧遇到他，没想到他的脸变成那样了，所以想找个御医给他瞧瞧。毕竟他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我。你还有脸说？以后东宫禁止你出入，若敢乱闯，被锦衣卫打断了腿，你可别找母后哭去。太子，你蛮横霸道！是啊，你才知道吗？刘德全，你去跟兵部尚书说说，三皇子最近太闲了，让他给三皇子安排一份练兵的任务。二哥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要去找父皇母后。请便。你没事吧？谢谢太子殿下。你要谢就回去谢云侧妃，是她求我来救你。回吧。在路上遇到了静兰，静兰是来找太子议事的。看什么呢？殿下，那姑娘是怎么回事啊？她是云侧妃身边的人。她那脸……静兰，你自己也快娶妻了吧？盯着别的女子看什么看？有什么事快说。没看爷受伤了？殿下，我来也没有别的事，就是想问问您，关于大婚的日子，宫里定下来没有？关你什么事？殿下，您要娶的可是我的亲妹妹，这能不关我的事吗？家里这嫁妆什么的都备好了，就等着宫里下旨了。我不知道，也没有兴趣知道，你自己问司礼监去。殿下，臣有话还没说完。他跟上去2步，眼角余光蓦地扫到了红豆另外半边完好无损的脸。原来这女子并不丑，如果没有那条伤疤，她一定是个绝色佳人。从昨天回来到现在，他的脑海中一直就浮现着云黛低垂眼眸的模样，还有她浅笑的模样，她嗔怒的模样，他的心都乱了。爷，云侧妃来了。爷，您的酒。让他进来。见过殿下。过来坐。以后你到我这里来，不用这些繁文缛节，想来便来，也不必让刘德全通传。多谢殿下。他把食盒打开，从里面拿出菜来，一一摆到桌子上，都是照着赵元景的口味做的。赵元景拿起筷子夹了一块虾仁，点头。戴儿的厨艺更好了。你喜欢吃什么？我不怎么挑食的，能吃饱就行。喜欢鱼吗？还行。赵元景就把鱼头眼睛那块肉夹下来送到他嘴边。殿下，我自己来就行。这是我们俩第一次一起吃饭。是吧？从昨天起，云黛就觉得他怪怪的，也不知道他要做什么。明天是我的生辰。我也没提前给殿下准备什么礼物，殿下想要什么？要你陪我出去逛逛。哦，逛逛，行。不过我不能随便出宫的。有我在，你怕什么？快到中秋了，听说外面热闹得很，我也许久没有去民间看看了。就听殿下的。说定了。吃过饭，赵元景也没留他，他清楚记得云黛说过的话，
他说他留他在宫里并不是喜欢他这个人，赵元景要向他证明他不是这样，他不愿意，他就再也不会勉强他。慈安宫也有人敢这般冒失乱闯？他的目光撞入一片星辰中，那道眼眸是那么深沉，竟是个极为高大俊美的男人。你是谁？我是太子宫里的人。刚才我撞到你了。我没事，王爷不要在意。你认识我？奴婢是猜的。你倒是有些小聪明。男人打量他一眼，见他没什么大碍，也就收回视线，径直走进慈安宫。太后，秦王来了。怎么这个时候回来了？母后大安。快起来吧，黑了也瘦了，这是没吃好吗？在军中吃的都是和将士们一样的。唉，你一个亲王何必去吃这个苦头？你这孩子都多大年纪了，至今也不成家，一年到头待在军中。母后，儿臣注定是戎马一生的人，娶妻也是耽搁别人家的女子，眼下就挺好的。胡说什么啊？难道你要断绝血脉不成？年底要举行一次选秀，到时候啊，哀家必定要为你挑选一名称心如意的王妃。母后挑了王妃，儿臣一年也回来不了1-2次，叫人家独守空房吗？谁不许你回来了吗？你皇兄也一直期望你能娶妻生子安稳下来，你总是不肯，就爱待在军中。我不喜欢京都的日子，太无趣了。你爱如何就如何，哀家不逼你，但你必须要娶一位王妃，至少留下一子半女。这件事儿没有商量的余地。诏书不置可否，随手让随从抬上来一个箱子，说道：这是儿臣孝敬母后的一点小玩意儿。你在军中过得艰苦，用不着带什么给哀家，哀家什么都不缺。母后虽然不缺，但这是儿臣的心意。儿臣听说元景有儿子了。是，也是意外之喜了。燕儿啊，就是元景的儿子，才从这里出去的，你没遇见吗？赵叔想到在门口撞到的那个年轻女子，她身边的婢子怀里似乎是抱着个熟睡的孩子，想必就是赵元景的儿子了。我没赶上元景大婚，倒是该补上一道大礼。怎么没赶上？你这次回来的正好，等元景下个月大婚，你再回去吧。怎么，给元景生了儿子，还不服了正妃吗？那女子身份太低。你一直在外面，京都的事情多不知道。云丫头这孩子来的，唉，反正都是元景的错，倒不是云丫头身份低，她也是书香人家的好孩子。只是宫里早就为元景选正妃，早已经定下来，哪里能因此就改了？谁家的女子？靖家的女儿。那孩子我见过，才是高门贵女该有的模样，容貌是顶好的，温柔贤淑，想来即便将来有了嫡子，也会善待燕儿。靖家倒是不错，不过元陵不是一直闹着要嫁给靖兰吗？随他闹去，靖家不要，难道皇家还能逼着人家娶吗？再者，元景把靖兰当宝贝，哪里舍得让她娶公主啊？女孩家又是公主，不知多尊贵的身份，偏要把自己弄得这般。母后早些歇着，儿臣先去见过皇兄。才说几句话就走？这趟儿臣会在京中待一段时间，会时常过来看望母后的。那你快去吧，换身衣服再去见你皇兄，身上都是风尘。你这身子弱得很，若不是太后和皇兄不舍，我早就把你带到军中历练一番，何至于天天惯着药汤子？我手底下那些小子，哪个不是龙虎精壮的？皇叔，您怎么这个时候回来？军中有什么事吗？西岐皇室内乱，各部蠢蠢欲动，我回来跟你父皇商量商量对策，看看是打还是和。既然来了，走，陪皇叔喝一杯。
我陪您吃饭可以，喝酒不行。我最近受了点小伤，御医叮嘱要少喝酒。受伤了？怎么回事？一点轻微小伤，无妨的。你本是个习武领兵的好苗子，养在军中，生生是被养废了。那就喝茶吧，管家，准备些酒菜。吃饭的时候，赵叔问了他大婚的事情，赵元锦却不怎么想提这事儿。他喜欢云黛，只想看着她，不想再要任何其他的女人。元锦，不要儿女情长，你是太子，该明白自己的责任。皇叔莫要说我好歹如今有了儿子。皇叔您自己呢？听说年底选秀，太后一定要为您选一位王妃的。您这次若是再拒绝，太后怕是就伤心了。太后有你们这些儿孙还不够啊！我不要王妃，她顶多生气一阵子。我若是要了王妃，害的是人家的女子一辈子。皇叔总不能一辈子待在军中吧？我还真就这么打算来着。我在军中10来年，早就习惯了，也离不开。反倒是军中安稳的生活，朝中那些磨磨唧唧的勾心斗角，不适合我。我相信，心甘情愿嫁给皇叔的女子一定很多。可惜我不想娶啊！来来，别喝茶了，许久不见，跟皇叔喝一场。赶明儿的把你儿子抱过来给我瞧瞧，我看看根骨。皇叔，今天真不行，改天我跟你喝，不醉不休。这倒是奇了，为何今天就不行？因为我答应了别人。谁呀？这下赵叔更好奇了，他是看着这小子长大的，对他的性情还算了解。喝酒这种事儿，他还能听别人的？是云黛。云黛是谁？就是我的侧妃，燕儿的娘亲。你这小子，对个女人这般上心，一侧妃还敢管你喝不喝酒？他娘倒也没管我，是我不想让她担心。你莫不是对这女人动心了？赵叔见了他的神情，就知道这太子侄儿是栽了，也不知那女子有什么特别之处。不是我喝的，是小皇叔喝得多，把我身上也沾了酒气。我知道。刚才看的是什么书啊？诗集，想着每天念给燕儿听。不如先念给我听听。殿下想听哪一首？逗你呢，你也太老实了。赵元景直起身体，看着他的一张小圆脸明显红起来，笑道：天不早了，我回去还有些事情要做，你早些睡，不许熬夜，听见没？殿下的脚还疼吗？不疼。小主的脸怎么这样红？是不是受风寒了？傻玉竹，你难道连生病还是害羞的脸红都分不出来吗？小主，你害羞什么呀？说你傻，你还真是不聪明。小主自然是因为太子殿下脸红。玉竹似懂非懂，他跟着红豆出来后小声问：以前小主也没对殿下脸红呀？可能是因为小主也开始在意太子殿下了吧？人心都是肉长的，殿下对小主好，小主自然也会动心的。太子殿下那般的人物，哪有女人能不喜欢？何况殿下对咱家小主实在是不一样的。哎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我说的不对。再不一样，终究还是要娶正妃。殿下是太子呀。距离正妃进门的日子越来越近了，我这心里呀，怎么就慌慌的呢？小主都没慌，你慌个什么劲？该吃吃，该睡睡，要慌也轮不到你啊！红豆，你真没劲。倒是刚好。这是殿下特意为我做的。喜欢吗？喜欢。喜欢就好，走吧，马车准备好了，带你去逛。早晚回来之前，你就留在平乐院伺候燕儿，不许任何人带她离开平乐院。有什么事立即去找我。赵元景长得芝兰玉树，龙章凤姿，自不用说。云黛扮作少年，更是清秀漂亮。
他们并排站在一起，实在是惹眼。有胆大的女子竟把手中的帕子抛给云黛：“姐姐，这帕子是送给我了吗？你愿意收下吗？”帕子的绣活是很好的，不过我已经有喜欢的姐姐了，不能要你的了。小郎君如此温柔，那就送给小郎君，留个念想吧。几个女子痴痴笑着走开了。你喜欢的是哪位姐姐啊？我喜欢我们家阿宁，还有红豆啊。看着他愉快自在地站在路边挑选吃食，他不禁在想，宫里的确是个特别禁锢人的地方，难怪小皇叔不喜欢。这么点吃食就高兴成这样，宫里有短缺你的吃穿吗？不一样啊，在外面跟人交往，不用提防什么，也不用怕哪句话说错了惹祸，轻松心情好，吃的自然就高兴了。忽然斜刺里冲出来几个人，后面还有人喊抢劫，他们慌不择路朝云黛这里冲过来，手里还举着刀呢。云黛，小心！徐虎付完钱出来，看见这一幕，目眦欲裂。殿下，殿下，别怕。你擅长什么？与我何干？与我家二爷的伤又有何干？我看小娘子你面色发暗，想必是不太好，不如我给你诊诊脉吧。你说什么？我可是大夫啊！小娘子即便穿了男装，老夫又如何看不出你本是玉娇娥呢？你看出来了，那又如何？小娘子如此貌美，去伺候别人岂不委屈了？不如跟了老夫，老夫让你做正头夫人如何呀？你跟老不休，你要不要脸啊？再不滚，我对你不客气。你今天若不从了我便不给他治病了。还有，这茶杯的钱你也得赔给我。他正说着，一只碗忽然狠狠地砸在他脑袋上，顿时满脸开花。二爷，你醒了。过来，爷的人你也敢惦记？我以为那只是个婢女。婢女？赵元锦抬脚又是一下。她是我的娘子。杨大夫撑不住，头一歪昏过去。殿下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头我摸摸，似乎退烧了。看来殿下体质其实还不错哎。赵元锦看他如此紧张自己，就觉得自己这伤啊受的实在是太值了。我就是失血有点多，吃了药睡一觉就缓过来了。这老东西的药倒是挺管用。虽然医术好，但这老头太恶心了。他做大夫还不知借此欺负了多少女子，绝不能就这么饶了他。去拿把刀来。这个行吗？勉强用用吧。云黛默默捂住眼睛。你就不怕？把这种老变态留着继续祸害人，我才害怕呢。收拾这种东西实在是脏了爷的手，而且还只能用左手，万一收拾不干净多恶心啊。开门，锦衣卫办案。是徐虎的声音。云小主，殿下呢？殿下在屋里，许将军请进来。王爷，殿下找到了。徐虎，你丢人吗？找个人还得求助皇叔。殿下出事，卑职罪该万死。赵叔道：小许都要急疯了，你倒是会说风凉话，几个流氓就能伤了你，废柴。皇叔，你身上的伤不比我少吧？这是一回事吗？本王那是在战场上留下的伤，回去给我好好练功。地上这老头是怎么回事？皇叔来的正好，把这老混蛋阉了。阉了？这事交给你来处理，本王先带着他们回宫，免得皇兄担心。王爷，这点小事还需要剪子吗？没看你们云侧妃还在这里，等我们出去的。皇上吩咐我来照顾殿下，你怎么还在这里？既然陈侧妃这么喜欢伺候人，那正好，您请。也让你走了吗？陈侧妃都来了，让他滚。他怨毒地看了眼云黛，一跺脚转身跑走。云黛心想，完了，陈雪雁又要出幺蛾子了。他倒是不怕，就是担心陈雪雁对嫣儿下手。殿下想嫣儿吗？想。我把嫣儿抱过来，在这里住几天好不好？殿下不愿意？不是，就是觉得奇怪。
你怎么忽然对我这么好了？殿下受伤，燕儿身为长子，难道不该来市集吗？别扯了，还不会走路的小屁孩，到底谁是谁呀？说，到底打的什么主意？我是想着把燕儿带过来，我就可以同时照顾你们2个了。除非殿下不想让我留下来照顾。这可是你自愿的。是，完全自愿。万一发生点什么，你可别说是爷强迫你的。我会好好照顾殿下，不会发生任何意外。哎，这死女人啊，到底能不能听出好赖话了呀？去，让爷一个人清静清静。然而很快他就发现清静只是个美好的奢望。怎么了？小殿下撞着屁股了，叫乳母哄哄。很快哭声止住了。小殿下把书房里一件汝窑的瓷器打碎了。汝窑的？没事没事，一件瓷瓶罢了。燕儿没事吧？小殿下倒是没事，就是他好像觉得这声音有趣，非要朝其余几个花瓶撞。马上把瓷器都收起来。哎，奴才这就去。别让燕儿去书房了，待会儿再把你家殿下气得伤势更重就不好了。爷是那种小气的人吗？一个瓷器而已，叫燕儿玩，想在哪里玩就在哪里玩。殿下可别后悔哦。他对燕儿的破坏力啊有极其深刻的认知。殿下，又怎么了？小殿下把您书桌上的折子都给撕了。什么？赵元景差点心梗啊！他强颜欢笑道：没事没事，都不是太要紧的折子，叫中书舍人再誊写一份送来。云淡忙放下书，去书房把小恶魔给抱回来。燕儿，不许再去书房捣乱了，书房里啊都是顶紧要的东西，知道吗？燕儿爬到他面前，眼睛盯着他受伤的胳膊处瞧，嘴角有口水滴下来。燕儿在长牙，每天都流很多口水，她绝对不是对着殿下的胳膊流的。乳母呢？把他抱到花园里玩一会儿，不爬累了就不要抱回来。昭华殿鸡飞狗跳的，倒是叫陈雪燕找不到动手的机会了。小败家玩意儿，一来就给我摔碎了3个汝窑的瓷器，那可是大师的绝品，世上仅此一见的。怎么了？你亲爹捏你一下都不行？小兔崽子，你怎么跟你娘一个德行，摸一下都不给？燕儿比您生气了，抱住他的手指头一口咬下去。小混蛋，你跟你娘一样属兔子的吗？急了就咬人。怎么皱着眉头呢？赵元景忙放下手叹气。哎，胳膊疼。哦，又疼了？是啊，每天都疼得厉害。赵元景露出几分可怜巴巴的模样。戴儿，你说我这胳膊以后会不会连笔都拿不起来了呀？不会的，喝药。赵元景就坐过来看着他，云黛指了下药碗。喝啊。你不喂我吗？我今天不太想喂，你自己喝。我怎么喝呀？胳膊疼抬不起来，戴儿喂我。行，我喂你。他端起碗送到他嘴边，手一下子没拿稳，碗里的药洒了出来。赵元景一下子跳起来，慌忙拿手去拍腿上的药汁。烫！你这女人连伺候人也不会吗？这药若是洒到了别的什么地方，那可怎么办呀？你手挺好使的哈。疼，太疼了。少跟我装了，赵元景啊，你胳膊早就好了，你又骗我。也没全好。我现在就带着燕儿搬回平乐院。顾云黛，你给我站住！赵元景一把拉住他的胳膊，把他拉到怀里，低头就吻住他。今晚留下来，好吗？赵元景知道他没有拒绝，心下欢喜，就又亲他。燕儿啪嗒啪嗒爬过来，伸手打他，满脸委屈。赵元景茫然地看着他，云黛忙推开他，涨红了脸，低声说：燕儿以为你欺负我。乳母呢？把他抱出去哄哄。算了，还是我抱他出去吧。他本以为今天能一亲芳泽，谁知被亲儿子破坏了。这是亲生的？说来也怪，有云主子在旁，小殿下却乖乖巧巧的，什么都不乱碰。都是被惯的。
身为长子不能太娇惯，是时候给他添个妹妹了。趁着燕儿还没醒，我先好好吃一顿。你竟吃得下去？你忘了今儿是什么日子啊？我来之前听说上林苑那边一早就闹腾起来了。我知道今天是殿下大婚的日子，那我也得吃饭嘛。玉竹和红豆进来伺候穿衣梳洗，他们两个倒是都耷拉着脸，一点笑模样也没有。这两个丫头看着都比你更伤心。瞧你们这一个一个的哭丧着脸，宫里办的是喜事，说是被别人瞧见了编排出去，有你们好受的。殿下举正妃，小主就一点也不在意吗？谁说我不在意？既然小主在意，在意又能如何？去求他别娶正妃。外面那么热闹，云儿也喝一口。小主，这酒劲儿大得很，你慢点儿。我还以为是米酒，度数低呢。不能喝就别喝，喝了也不会觉得舒服。就是呀，别喝了。郭小主，你也劝劝呀。他一回头，看见郭宁一个人抱着酒杯，喝得比云黛还欢快呢。玉竹和红豆对视一眼，都齐齐叹气。这个时候，谁能高兴得起来呀？什么味道？这么香？是你？原来是秦王殿下。这个时候了，你怎么在东宫啊？赵叔听他声音有异，仔细端详他片刻，原来是醉了。本王有点事找远景。哦，事情办完了吗？办完了。你院里是什么香味？是烤全羊啊。秦王殿下有兴趣的话，进来尝一尝。这不合规矩。秦王殿下深夜出现在东宫侧妃的门口，这就合规矩了吗？本王只是路过，为异香吸引，顺路过来看一看。行，那我回了。慢着。我用蜂蜜刷过的，特别香嫩，果然很好吃。只低头安静的吃肉，他吃得很快，转眼间便吃掉了一大盘羊肉。羊肉很好吃，酒也不错，谢谢招待。不用谢，付钱就行。我今天出门没有带钱。没钱还吃什么饭啊？看你也是一身珠光宝气的，就拿你头上那颗漂亮珠子抵呀。这个不能给你啊，你可以换别的。要么你有什么需要为难的事情，我可以帮你。那就你去烧了宜春宫，我就免了你这顿饭钱。那是皇太子妃的住处，此刻远景也在那里。我知道啊。为什么要烧那里？你问那么多做甚？不敢烧啊，就直说啊。你确定？哎呀，你真啰嗦。要么还是把你的珠子给我，抵了饭钱。珠子不能给你。你好烦啊。云黛的头垂下去，趴到桌子上，嘟囔着不说话了。赵叔等了一会儿，见他已经睡着，就转身走了。宜春宫着火？听说半夜就着火了，当时我们都睡太沉，谁也不知道啊。好在没死伤什么人。那太子殿下？小主放心，殿下没事的，倒是听说太子妃受了惊吓。哦，你们先去帮忙吧。怎么好端端的忽然着火了？怪奴婢没照顾好小主。都怪我不该带酒来，这酒是10来年的陈酿，云儿你肯定醉得太厉害。别多哭唧唧的，只是感冒，伤风而已，没事的啊，睡一觉就好了。我刚才已经叫宝欣去请御医了，院里也收拾干净了，只是有件事。按规矩，咱们今天要去见正妃的。第一次见面请安就称病，被人知道难免有非议。
这都不是主要的，不能叫外人非议了燕儿。我也没病到起不来的地步，走2步去请个安还是没有问题的。玉竹扶着云黛行李，云黛蹲下去差点起不来了。怎么回事？我没事，可能是没睡好的缘故。你昨晚没睡好？看殿下的模样，昨晚应该睡得很好。也是人生4大喜嘛，洞房花烛夜自然是春风得意。黛儿这是吃醋了。殿下想的太多了。我听说宜春宫走火，查出原因了吗？大概是风吹烛火，点燃了帐帘等物，具体原因已经叫人查去了。好在没有什么人损伤。殿下毫发无伤，也是万幸。我怎么看你的意思，好像还有点失望。怎么会呢？殿下安然无恙，我心甚慰。只是以后还是要小心点，做什么都别太激烈。这次没有人伤亡是万幸，下回可就说不好了。赵元景看他一会儿，哼了一声，抬脚走了。云小主，奴才有件事儿得跟您说一声，您别冤枉殿下。殿下昨晚没在宜春宫过夜。刘德全，你干什么呢？奴才这就过来。小主，您听见没？刘公公说了，昨晚殿下没在太子妃那里过夜。他昨晚没去，也总是要去的。反正奴婢觉得殿下心里头有小主。2位妹妹快免礼，往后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不必如此多礼。来之前我就听闻东宫有个云妹妹长得很美，却讨人喜欢，看来便是这位妹妹了。太子妃说的没错，我是云黛。这是我给妹妹们的见面礼，我娘家也不是巨富人家，2位妹妹不要嫌弃才是。云黛接过盒子，打开看了，却是一块蕉叶白端砚，这种砚台还是很名贵的。郭宁的却是2小碗玉棋子。我不知道该送什么，那些首饰想必2位妹妹也不缺，这2样东西都是我闺中时收藏的，不知你们喜欢吗？妾身喜欢。陈侧妃怎么还没来？是不是你们还没有告诉那边我们搬了地方？奴婢一早就通知过了，不过陈侧妃说身子不适，可能就不过来了。谁说我不过来？众人看去，陈雪燕被一群工人簇拥着走进来，她竟也穿了一身红衣。陈侧妃为何不向太子妃行礼？哦，我身子不舒坦，行不得礼。若不是看着太子妃的面子，我都不会出门的。这些太子殿下都知道的。陈侧妃身子不好，就多歇着吧。以后也不必来给我请安，我也是身子不好，3病5灾的，别再连累了你。陈雪燕翻了个白眼，没有答话。我这里也有份礼物，是给陈侧妃准备的。既要让女官送过去一只盒子，陈雪燕懒洋洋坐着没接，脸皮结了。哼，都说进家清贵，依我看，清是清了，贵却没看出来。好歹做了太子妃，就这般寒酸，连几件像样的见面礼都拿不出来。早说啊，我那库房里随便挑几样来，也比这个强。虽然看不见内容，但他觉得以晋家的书香世家品味，这话肯定也是名家之作。没想到陈侧妃不识货，给好一顿嘲讽。难怪人都说国公府是新贵呢。云黛微微一笑，她知道郭宁的意思，说白了就是讽刺国公府是暴发户，没有家族底蕴，一家子都是俗人。既然陈侧妃不喜欢，那就放着吧。陈雪燕啧了一声，这我怎么敢？太子妃赏的东西我得带回去裱起来，好好供着才是。既然陈侧妃身子不适，就请回去休息。唉，来都来了，也不急这一时。
我听说昨晚宜春宫走水了，这兆头可不大好呢。天干物燥，一时走水也是有的。看来太子妃的身子还是这么差。陈侧妃请回吧，我们太子妃还要去给太后皇后娘娘请安，别耽误了时辰。我听说太子妃的身体一向不太好，看来是真的。有个天不怕地不怕的陈侧妃跟她作对，够她受的。太子妃身体不好吗？听说从小就体弱，娇贵得很。从这点来看，她跟咱们太子殿下倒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我说笑呢，云儿别往心里去。我一直觉得奇怪呢，太子殿下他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天天喝药，我看他身体挺好的。怎么，云儿不知道？不知道啊，我问过殿下，他也没有跟我说。我也是听来的，不知道真假。殿下儿时大概7、8岁的时候，误食了一种奇毒，差点没命，是皇后娘娘拼死救了他。我说的是元后，不过从那以后，太子殿下就要一直喝孟御医配的解药，不能断的，否则就要发作。云黛听着，心中莫名有几分释然。殿下也是挺可怜的，10几年了，汤药不断，搁我早就受不了了。常年身体不好吃药的人，大概脾气都不会太好，难为赵元景能一直保持平和的心态。如今东宫有了正妃，你这个侧妃不老老实实在屋子里躲着，还敢到处闲逛？哼，真以为有个儿子傍身就有恃无恐了？元灵公主，你今年也15了，不想着怎么嫁出去，却到东宫来指手画脚，也是你该做的事吗？这话一下子就戳到了园林的痛处，他最恨别人提这件事了。他追求晋兰，哭着喊着要嫁给他，结果晋家坚决不要。郭宁忙出声道：“公主息怒，云侧妃她身体不适。”贱婢，凭你也敢拦着本公主？园林余怒未消，还要接着打。宝兴3连步上前，挡在郭宁面前，巴掌就落在了宝兴身上。狗奴才！你也敢跟本公主动手，反了你！你们给我打，把这个狗奴才往死里打！公主息怒，当即冲上来2个太监，对着宝兴是拳打脚踢。郭宁看着他，眼圈发红。赵元灵，你有完没完？再不带着你的人滚，我就扎瞎你的眼！顾云黛，你疯了！你放开我！带着你的人马上滚出东宫！我凭什么听你的？今天我就替金瑶姐姐教训你们几个贱婢！你们太没有规矩了，本宫也对你们太宽容了。云侧妃、郭良元，你们去殿外跪着反省去，没有本宫的允许，谁也不许起来。时值晌午，虽说是秋日，但中午的日头还是有些晒的。你怎么？哎呀，我头疼。你们傻不傻啊？皇后又看不见，你们就傻乎乎跪着，膝盖跪烂了，可是自己的。郭宁被他的操作惊呆了，在宫里被罚跪也不是什么罕见的事儿，况且这里等级规矩森严，还能这样？主子去哪儿，我就在哪里。云儿，你病着就歇会儿吧，我跪着也无妨，免得被人看见，罪加一等。我们有什么罪啊？无非是皇后偏袒包庇她女儿。云黛就这么悠哉悠哉地歇着，中途还叫玉珠回去取了一壶凉茶来，让宝兴和郭宁都喝。这是做什么？小主，是秦王爷。咱们要不要回去跪着？这个时候才去跪着，是不是晚了点？云黛尴尬笑笑。你犯了什么错？跟公主打架。园灵？是。小孩子间打架还需要罚跪吗？既然罚了，园林怎么没来跪着？既然偷懒耍滑，就别半途而废。本王才懒得管你们小孩子间的打闹。云儿，你跟王爷认识，
沾太子的光，见过一次。哦，那你还贵吗？当然不。小主别怕，是太子殿下叫奴才来的。哦，什么事？殿下正在文华殿，听说这时候叫奴才先过来知会一声，他很快就过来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有劳公公。凭你，先敢伸手打我！他眼一闭，果断晕倒。赵元灵，你找死！然后一耳光扇到元灵脸上。云淡，太子哥哥，你打我，打我！她不是外人，她是我的女人，而你对我来说才是外人。赵元灵，我警告你，以后东宫禁止你随意出入，你再碰他们一下，别说禁兰，我可以让你一辈子嫁不出去。我是你亲妹妹，你凭什么不让我嫁人？你以为你是谁？就凭我是太子。你猜小皇叔这次回来是为了什么事？什么事？西岐蠢蠢欲动，朝廷正在商议到底是打还是和。若是和，大概是要选个公主过去和亲的。你猜会选谁去和亲？母后救救我！太子哥哥要把我嫁到西岐去和亲。你在说什么胡话？说要你和亲？是太子哥哥说的。元灵抽抽噎噎的把事情说了一遍。凭他是谁，也不能把我的女儿嫁到西岐去。皇后怎么来了？妾身听说，皇上要让元令去和亲。皇后听谁说的？太子亲口对元令说的，总不会是假的。皇上，元令可是我们唯一的嫡公主，您怎么舍得让她远嫁？您一向是最宠她的呀。这件事还没有定论，皇后急什么？皇后一听这话，心里就凉了半截。妾身绝不同意。她这语气未免让皇帝心中不快。元灵是嫡公主，享受百姓奉养，和亲是她的责任和义务。又不是只有元令一个公主，为何要她和亲？除了元令，还有别的公主啊。宗室里也还有不少郡主、县主。皇后，你现在心情不好，朕可以理解。先回去，这件事还没有定论，和不和亲，也不是你能决定或反对。皇后虽然气恼，但不敢再触怒皇帝，只得转身离去。皇后如今越发不堪了。皇嫂无礼，元灵骄横，还不都是皇兄纵着的缘故？这次元景的侧妃被罚跪，元景只怕不会给元灵好脸，皇兄可别偏袒。朕何曾偏袒谁呢？元灵的性子，朕也知道。说起来，元景那个侧妃倒是胆子不小，连朕的嫔妃都不敢惹的公主，她倒是敢惹，还上手了。若是换做我，可不止一巴掌那么简单。行了，不说那些微不足道的小事，你还真要想让公主和亲？和什么亲啊？赵元林再讨厌，那也是我朝的公主。别说公主，就是百姓家的女儿，我也不会允许被送去和亲。西岐的那些蛮子，不服管教，本王便打服他们。打仗总是不好。皇兄愿意把女儿送去和亲，我做皇叔的还嫌丢人呢。皇帝饿了，这就回去了。留下与朕一同用晚膳，咱们兄弟也是许久没一起用膳了。皇兄御膳房那些吃食，臣弟无福享用。你这家伙什么都挑剔，吃食挑，女人也挑，难道这天下美人就没有能入你的眼的？皇兄啊，
咱们说好不提这件事的。您这样，以后我可不回来了。你不回来，母后能饶过朕？她会以为是朕不许你回来。这臣弟就管不着了。赵元景抱着云黛，让刘德全去穿御衣，一面急匆匆地朝东宫走。忽然感觉到有人在戳自己。你醒了？本来就没约。你装的。嘘，小声点，别叫人听见。赵元景的心啊，瞬间放松下来，随即又生气。臭包子，你吓着本宫了。我若不这样，怎么脱身啊？你分明就是想让我出手教训袁凌。袁凌本来就欠收拾。以后你想让我收拾谁，可以直接跟我说，用不着装晕吓我。而且你的脸色这么差，是不是真的病了？小主真的病了，一早起来就发热头疼。怎么回事？昨晚着凉了。昨晚心里难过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就天气凉。是吗？玉竹，你说。小主昨晚还喝酒了，都喝醉了，在院子里睡了一宿。玉竹，你到底帮谁说话呢？奴婢说的都是实话。好了，你别难为玉竹了，我觉得这丫头不错，你又何必口是心非呢？昨晚我也是喝的有点多。哦，因为喝醉了，所以才没去宜春宫。算是吧。哦，这会儿已经到了东宫门口，云黛就拍拍他，放我下了。急什么？我送你回平乐院。我有手有脚，自己会走。云黛从他怀里跳下来，径直走掉。怎么了？好端端的生什么气？没有，头疼且饿，急着回去吃饭睡觉。我下午跟太傅告了假，可以陪你。我也去你那里吃饭，燕儿肯定也想我了。燕儿才不想你。燕儿肯定想我。赵元景不由分说，拉着他的手不放，硬是跟着他回了平乐院。你做什么？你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我生病了，头疼，要睡觉。我也睡觉。你又没病。我睡午觉。哎，殿下，别闹成吗？你出去，到别处玩去，我头疼得很，没心情应付你。赵元景已经躺到了他旁边的位置。我躺着，不打搅你。你不如去太子妃那里瞧瞧。不去。今天你又没喝醉。我们家肉包子这是要蘸醋啊？就吃醋到这个地步？别闹。分明就是吃醋，还不承认？赵元景一会儿捏他的脸，一会儿在他身上摸来摸去，没有个消停的时候。云黛猛地拉开被子，顶着一头乱发，无奈道：殿下，我现在真的很困，很想睡一会儿。那你睡吧，我陪你一块儿。于是就宝兴一个人烤，云黛吃荤的，玉竹吃菜。这时门外有人敲门。这么晚了，谁来呢？哎，莫不是殿下？王爷。赵树抬脚走进来，目光在桌子上一扫。做的什么吃食啊？烧烤。我尝尝。王爷，你怎么来我这儿啊？吃饭。吃饭？怎么，你没收到我的饭钱？饭钱？原来你是个结巴吗？不是，王爷，您是不是弄错了什么事情？我这里不是茶楼饭馆啊，我也没有收到什么饭钱呢。没收到？赵叔用筷子一点桌上某处地方。我在这里搁了2两银子，没见到。小主，莫非是那个？云黛从荷包里摸出一个精致的小元宝，底下有印我秦王府的印记，看见了。既然收了饭钱，我就吃了。他挑了一串烤得油亮亮的鸡翅，小心翼翼啃了一口，眼睛深处闪过一抹亮光。莫不是昨晚喝多了，今儿就什么都不记得了？昨晚王爷来过？云黛受了惊吓，玉珠和宝兴受到的惊吓更大。这么说，烧宜春宫的事情你也不记得了？你们2个回屋去。玉珠和宝兴吓得要死，赶紧先回屋，不敢再听。云黛也很想走，但她不敢。喝醉时的胆子哪里去了？
王爷，您别跟我开玩笑了。谁跟你开玩笑？昨晚你叫我去烧宜春宫，你不记得？本王帮你想起来。至于那2两银子，是我预付的饭钱。赵叔风卷残云般把桌上的肉类都吃了个遍。可惜没有酒，你这里的饭食委实不错，以后本王若是想来吃饭，会提前付钱的。他看了眼云黛，云黛保持受到巨大惊吓的表情。芝麻大点的胆子，就别学人家喝酒了。云黛猛地回神，一把抓住银子扔回去。王爷，求您千万别来了，您就当咱们从未见过。宜春宫都烧完了，你才来说这话，是不是晚了点？这事儿你知我知，若是不想叫旁人知道，就乖乖准备饭菜。他抬脚走了，片刻后，一锭银子从墙外面飞进来。看天似乎又要下雨，想必太子妃咳疾犯了，我来看看你。每年秋冬，主子都要犯2、3回病，这些殿下都知道，还不去倒茶来？看着倒还不错。我没事，听说云妹妹和郭妹妹被罚了，云妹妹还病了，殿下该去她那里看看才是。我来看看你也是应当的，若是没有把你管好了，进来那次还不跟我急吗？殿下真会说玩笑。既然殿下不着急走，陪我下一盘棋如何呀？也好。2个人面对面坐着下棋，期间赵元景时不时会朝外面看，甚至好几次走错了棋子。殿下人虽在这里，心却不在呢。什么？我哥哥与殿下自小一起读书，我也时常听哥哥说起过。殿下的功课骑射，乃至琴棋书画，样样都是不错的。金瑶不紧不慢地放下一枚白子，笑道：今夜殿下却是身在曹营心在汉呢。殿下承让了。赵元景低头一看，原来自己的黑子已经所剩无几。雨渐大了，再不走，路上可就滑了。那你早些歇息。赵元景也就站起身，披上斗篷，领着刘德全冒雨走了。主子，殿下既然来了，您何必让他走？我什么样的身子，别人不知道，你还不知道吗？即便殿下留下，我也没法事情。主子也别难过，您这是从胎里带来的心急，这么些年不也挺好的吗？只要仔细保养着，一定会长命百岁，儿孙满堂。你还没看出来吗？殿下一颗心全都系在云侧妃身上。为君者自然要雨露均沾的，殿下再喜欢云侧妃，也不能专宠她一个，总是要为皇家子嗣开枝散叶的。主子是正妃，别人再得宠也越不过您去。那便先杀了本公主吧。可我还是担心，以后你在宫中有任何事，一定要详述告诉我。圣的孩子没了，孩子。静静，对不起，别来无恙。沈梦涵，你可能保不了晶儿，你不配拥有她。好舒服。沈梦涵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秋千。云黛正翻来覆去睡不着，耳朵听着雨打竹叶的滴答声，忽听敲门。这么晚了，怎么过来了？我不来你这儿还能去哪儿？我听说你去成明殿了。是，顺道去看看太子妃。赵元景很自然地在他身边坐下，伸手摸他的额头。不热了？这么快？只看一眼，什么快不快的？你不必试探我，我跟你说明白了吧。金瑶她身体不好，我不会让她侍寝的，何况我对其他女人也没兴趣。
太子妃身体怎么不好？晋瑶从出生就有弱症，受不得刺激。心脏病？是心病，具体如何我也没有过多了解，总之是需要娇养着，小心呵护。她有这个病，太后他们也同意她嫁进宫来。太后是知道一些，她跟晋家老夫人算是手帕交，虽说是胎里带来的，但长到如今16岁，也不曾犯病过，所以宗室也都不把这点当回事儿。也是，这些贵阁千金啊，大多都娇弱的不得了。还是我们戴儿长得瓷实，怎么折腾也不会坏掉。风寒才好，别又着凉了。赵元景忙抱住她滚进了被子里，他像一只八爪鱼把她圈在怀里，云黛感觉快窒息。殿下，你能不能别抱这么紧啊？我又不会跑掉。青青身上好暖和。云黛只得由他抱着，他以为赵元景不可能就止步于此，哪知道他还真就这么老实，安安静静抱着他，没过多久就睡着了。云黛不由觉得自己想太多。别起，再陪我睡一会儿。我发现一件事。什么？每次在你这里，我想与你做点什么，总是不成，但是在我那里却每一次都可以。戴儿这里是否有古怪？这里的一草一木都是你们东宫的，就算有古怪也跟我无关，何况我为什么要做这种事？你说呢？你又不是单在我这儿不行，我听说你以前在别处也不行。你还打探我以前的事情？还真是啊，我与你在一起有几次，国公府那次，厨房，昭华殿，还有晋家的庄子。云黛越听越是窘迫，看来我这东宫不干净啊。这很难查的吧？如果有人在东宫动手脚，不可能只在我这里有，陈侧妃、郭宁，包括以前的林月娘那儿，肯定也都有问题，范围太大了。以前我是没有往这方面想，既然知道有问题，又怎么可能查不出来呢？若果真如我所猜测，这件事绝不能就这么轻饶。太子没有子嗣，对谁的好处最大，自然谁的嫌疑也就最大。殿下，小主，起吗？不想起。以前也就罢了，早起苦读不觉得什么，如今跟香香软软的小肉包在一个被窝里打滚，就从身到心都觉得慵懒，哪里也不想走。哼，难怪人们都说美人窝是英雄种。殿下是英雄吗？倒也是，我们家肉包子也不算是绝色美人。我可以说我丑，但是你不行。那要看你跟谁比，要跟玉主比，你就是绝色美人。奴婢怎么能跟小主的容貌比？玉竹侍奉他们穿衣梳洗，赵元景穿戴好，推开轩窗，一阵清新的味道扑鼻而来。真是奇怪，你这屋里到底熏了什么香？怎么总有一种我不太喜欢的味道？屋里熏香了吗？哪里熏香了呢？小主也不喜欢睡觉的时候熏香。那这股奇怪的味道是哪儿来的？我之前在别处也闻见过这种味道。殿下说一说，还在哪里也闻到过？在上林苑，还有云光楼，都闻到过。哦，还有昨晚在成明殿也有这种味道。我一直以为是你们屋里特有的熏香。宁香楼呢？没闻到过吗？宁香楼，我没去过宁香楼。感情这货，把郭宁就一直晾在东宫，连宁香楼都没有踏足过。你这眼神是何意？便是上林苑，我去那里也只是因为我以为那次和我在一起的人是陈雪雁。至于云光楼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林月娘，无非是堵皇后娘娘的嘴罢了。我还没说什么呢，你就解释这么一大堆。爷还不是怕你不高兴。我们太子殿下连皇后都敢怼，嫡公主都敢打，还有怕的人呢？赵元景上前捏住他的下巴，在他唇上狠狠咬一口。别仗着爷疼你就口无遮拦，等爷查出这屋子里的古怪，看爷怎么收拾你。哦，玉竹还在这儿呢。
玉竹忙把头深深垂下，尽量假装自己不存在。别说玉竹在，就是满宫的人都在，也想亲你，也照样亲的。今天就查，查不出原因，爷就不出平乐院了。殿下，您这般劳师动众的，一定会惊动旁人。那使坏之人知道您察觉到了，必定还会使别的法子。说的也是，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。这样，我还是照旧去做事，你在这里查，我教你怎么查。他在云淡耳边低声说了几句话。殿下不说啊，我也要用这个法子的。知道你有小聪明，陪你吃了早点再走，可好？我得先去看燕儿，她醒了就要找我的。殿下，你回昭华殿吃吧。赵元锦听了不由泛酸。你的心思一多半都放在燕儿身上了。燕儿还小，我肯定得多照顾她。她身边有这么多乳母嬷嬷，你还担心没人照顾她？乳母嬷嬷再多，也比不上亲娘啊。你不会是在跟燕儿争风吃醋吧？开什么玩笑，爷会跟一个孩子争。戴儿，我想要个女儿了。你想要就要吗？太子妃、陈侧妃他们巴不得跟你生呢。你这女人听不懂人话吗？我若是想跟他们生，还跟你说做甚？说的也是，若非东宫被人动过手脚，殿下这会儿起码有3、5个孩子了。世上哪里有这么多如果？以前是因为你没有出现在我面前，我身为太子，有责任为皇室延绵子嗣。如今有了你，我才知道世上竟真有一见钟情一说。我知道你就是个冷心薄情的女人，你以为我对你好是因为我需要你吗？爷今天就老实告诉你，爷就是喜欢你，就是要把你圈在身边，你哪儿也别想跑。真没想到那人竟是在家具上动手脚，这么一来谁能？这件事3天内我给你个答复。至于你屋里这些有问题的家具，我会连夜让人全部换掉。那阿宁那边的家具是不是也得换？你操心别人做甚？好好关心自己屋里。我的意思是，这家具既然有问题，难保不会对人身子有影响。别的不说，太子妃原本就心脏不好，一直睡在有问题的床上，恐怕……这件事我会酌情处理。我先回去了，你乖点，晚上自己吃饭，明晚我来陪你。小主，他又来了。谁？秦王殿下。不要开门，别理会。他抬头看看大门上的字，觉得自己大概可能是被嫌弃了。有人吗？门口是没有人了。啊，走了就好，以后可别再来了。其实你也别太担心，秦王殿下不是个无礼之人。哎呀，不管他有没有理，总是晚上来咱们这里也不好呀。咱们小主毕竟是太子的人，你说是不？说是被太子知道了，可怎么好？话虽如此，秦王殿下只是来吃点东西，我倒不觉得有什么。以前我在慈安宫见到秦王殿下的次数比较多，他不是太受拘谨的人，不耐烦宫里的规矩，所以早早就离开了。自从你来这里，我还是头一回听你说这么多话。话说多了，未免遭人烦。怎么会呢？咱们小主一向宽容待人。你看，红豆姐姐那么说话，小主都从不责备，只要别在外头乱说话就行了。是吧？玉竹看着月光下她英俊的脸庞，脸红了。云黛披着斗篷站在廊子下等着，几乎只用了1炷香的时间，徐虎就率人把平乐院的家具换了个遍，包括燕儿屋里的，只换卧室的就行了吧？殿下说以防万一，还是全部换了比较好。另外，殿下还命卑职带句话给小主，今晚殿下就不过来了，让小主早些睡，别贪凉熬夜。我知道了。哦，另外，他有什么话，我等他自己来说。这些小事呢，就不劳烦许将军传了。
云黛忙打断他，以防他把赵元景那些口没遮拦的话也传了。卑职明白。迅速且利落地换完了家具，侍卫们扛着旧的家具静悄悄地离开了。殿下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你让爷来的，爷能不来吗？我没让你来啊。徐虎说的，他不可能骗我。许将军怎么跟你说的？他说你等我来跟你说话，我就来了。我说过，只要你主动，爷绝对满足。唉，许将军真是一个大写的钢铁直男啊！果然有什么样的主子，就有什么样的跟班。你要说什么，说吧，爷听着。云黛不想让他乱摸自己，就赶紧想了个正经的话题。哦，对了，那些家具你打算怎么处理？宫里人多眼杂，我让徐虎搬到外头去处理，让六扇门老捕头查查这些家具到底是哪里有问题。这些家具都是内官监准备的，能在那里插手的人可不多。那人是想让我断子绝孙吧？想着赵元锦从小喝到大的药，云黛心中升起一丝怜悯之心。没有了那股味道，感觉很不错。黛儿，给我生个女儿，好不好？只一个燕儿太少了。只一个燕儿，你都嫌我多关心她了。说实在，多个女儿，你岂不是更多怨言？女儿跟儿子怎么能一样？女儿娇娇软软的，乖巧可爱，是用来宠的。男孩嘛，就得养得皮实点儿，不能太娇惯。我看你就挺娇惯的。我那是有特殊原因，你若是不反对，从今儿起，我就每晚都来你这里，努力让你早点生女儿。生儿子还是女儿，又不是你能决定的。这么说，你不反对？最近真不行。为何不行？不方便。哪里不方便？身体不方便。你怎么听不懂啊？哎，你直接说来月事便是，爷还不明白你们女人点事儿啊？你倒是明白得很。爷又不是小孩子，那也没关系，爷就等你几天。其实他心里清楚，一般而言，这个时候就是轮到其他妃妾的时候了。如果赵元景碰了其他女人再来碰他，他大概会很抵触，但赵元景只宠他一个人，他又觉得肯定会引来妒忌和无妄之灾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你查出那个烧宜春宫的人了吗？没有，应该是意外吧。你紧张什么？我已经命人小心烛火，这样的事不会发生了，别怕。夜里还下了场雨，炸了几个雷。云黛迷迷糊糊感觉到赵元景把自己拉到怀里，低声说了句不怕。他心里顿时有些软，把头靠在他肩膀处，陷入了梦乡。小皇叔不是要等到下个月选秀后再走的吗？军中的饭菜不合口味，我在想带个厨子回去。小皇叔若是想改善膳食，跟父皇说便是了。父皇的御膳房里那么多厨子，什么口味的都有。朕那里的厨子，他一个也看不上。皇兄的御厨，臣可不敢要。听起来，小皇叔是已经瞧上了什么厨子？说出来听听，侄儿为小皇叔弄来。元锦此话当真？当然，除了我东宫里的人。你倒是乖觉，我听说你收了个妃子，从前是一个很厉害的厨子，做饭不错。他不行，绝对不行。小皇叔死了这条心吧。你急什么？我又不跟你要人，相反，我送个人给你。我不要。哼，皇兄，你瞧瞧这小子，我还没说什么呢，他就一口一个不要的。小皇叔，您还不知道我那里的情况吗？父皇塞了一个人给我，母后塞一个人给我，这也就罢了，您就别跟着掺和了。你以为本王是要送你女人吗？本王都还没女人呢，还能替你操那份闲心，你未免想得太美了。那小皇叔的意思是？我是说，送个人过去，跟你那侧妃学学厨艺，学好了，我再把人带走，如何？这样自然没问题。不过，小皇叔您怎么就能肯定我的侧妃厨艺好？莫非小皇叔尝过？我只听说
你那侧妃当初在国公府的时候，用的是厨艺把你给征服了。既然从小娇养嘴挑的太子殿下都喜欢，本王自然是要好奇一番了。我虽然没有什么意见，但我还是得回去问问他本人才行。他若是同意，我便同意；他若是不肯交，小王叔您可别为难我啊。那就宣他过来，问问便知。赵元景想阻拦，内公公已经麻溜的跑出去了。赵元景瞪了那太监的背影。起来，今天正是没什么事，主要是元景有事问你。赵元景看他有些紧张的样子，以为他害怕皇帝和小皇叔，想过去牵他的手，但当着皇帝的面不好太失礼，就忍住了。云淡，是这样，赵元景把小皇叔的要求说了一遍，主要是想送个人到平乐院跟你学学厨艺，要不了多久，是吧，小皇叔？具体要多久，得看学的如何。没问题。那个，你真同意？不用勉强的。不勉强，一点也不勉强。我必定尽心尽力传授厨艺，叫秦王殿下满意。本王可等着。是，我一定尽力。至于这酬劳……不用，都是自家人，殿下千万别客气。行，1个时辰后，人就送到。王兄，臣这就先回去了。走到云黛身边时，他用极低的声音说：“小丫头片子，饶你一次，说再耍心眼，本王可不敢保证会不会生气。”小皇叔今儿有些古怪，一把年纪了还没个女人，能不古怪吗？幸亏他不是朕的儿子，否则朕抽不死他。这皇帝有点意思。你要教人厨艺会不会太累啊？赵元景有些不乐意。我都好些日子没有吃你做的饭菜了。殿下想吃，我多做便是。说是没有别的事，我就先回去了。我陪你一起去，顺便跟你说点事儿。关于家具的事，徐虎已经有眉目了。什么情况？应该是家具上大漆有问题。你可能不懂，漆是用漆树的枝叶做成的。据徐虎查到的，这批家具用的大漆都是被加入了一种药，对男子有影响。从漆就开始动手脚，这得提前很久就开始动作吧？查到背后是什么人了吗？虽然还没有确切证据，但我怀疑是中宫。你打算怎么办？暂时不要轻举妄动，等我拿到确切的证据。皇后占据这位置也太久了，是时候该歇歇了。皇后既然能在这方面对你下手，那你小时候中毒的事有没有可能与她有关？那时候我还小，时过境迁，许多证据已经无从查找。当然我也做过一些调查，当初那件事针对的应该是我的母后。虽然我为母后喝了毒药，不过母后为了救我，也没多久就仙逝了。云淡没敢仔细问细节，幼年失母毕竟是件极伤心之事。父皇把这件事定性为一件意外，所以逐渐的也就没有人再提起了。皇后不知道，你好生无辜啊！难道你身边的奴才敢背着你做出这种事，却害当朝皇太子？妾身倒真不知道啊，皇上，臣妾跟了您这么多年，难道您还不知道妾身是什么样的人吗？妾身绝不会害皇家子嗣的。是，你没害皇室子嗣，你是根本就不让他们出生。朕还一直纳闷，元景纳妃这么久，为何一直无所出？你可知这朝中内外为此议论纷纷，让朕和元景承受多少压力？你好大的胆子！妾身真的不知道此事啊！皇上息怒，这件事都是奴婢一人所为，皇后娘娘并不知道此事，求皇上不要迁怒于皇后娘娘。你倒是个忠心的奴才，朕便成全你。来人，把他关起来。他被拖下去，皇后跪在地上，袖子里的手死死攥住，强忍着没有回头。元景安，你先出去吧，这件事朕会给你个交代，但不要大肆宣扬。儿臣明白。皇后啊，你实在叫朕失望。当年朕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
你是个多么纯洁可爱的小姑娘。皇上，臣妾从未变过。皇帝摆摆手，仿佛瞬间老了10岁。也算你还有几分良心，只是不让远景的妃妾怀孕，没有伤害远景身体。但这件事，朕必须要给远景一个交代。皇上，您就真的一点儿也不信妾身吗？好了，别说了，从今天起，你交出封印吧。皇上，眼看就要到万寿节，您让妾身忙完这件事吧。不必了，这些事就交给刘贵妃操持。这段时间，皇后就待在凤仪宫，好好反省。这顾云香好像在哪里听说过，名字跟你那侧妃的有点像，莫非是云黛的那个庶妹？没错，是顾洪淼家的3女儿。按理说，顾家有个做太子侧妃的女儿在宫中，又是生子得宠的，说句话也就能免了家里姊妹的小雪。怎么顾家这女儿没免吗？这事儿我都没听说过，也没听云黛提起过。顾家和云黛的关系比较复杂，云黛是不可能帮他们说话的。前2个月邱维不是有顾家的长子吗？落榜了。没想到皇兄还关注一个小小考子啊。朕注意顾家，还不是因为远景。远景这几个月来一直专宠云侧妃，宫里宫外的也引起不少议论和不满。顾家在风头上呢，朕倒是不想关注。才华不行，自然就要落榜。如此看来，云侧妃与顾家关系不和睦是真的，皇兄也就不必担心顾家将来势大了。显然远景不会同意。小皇叔什么时候也关心起这些琐碎小事了？我刚才看见了不少闺秀的名字，带我去好好看看，帮皇祖母好好参详，为皇叔挑个才貌双全的王妃。你这么闲，不如把云侧妃那庶妹也收入东宫，享其人之福啊。我不要。朕特意委托太后为你再挑2个放在东宫啊。自从皇后之事败露，也过去好一段日子了吧？你东宫那些女人们也还是没什么动静啊。父皇，儿臣没有心思应付那么多女人，有云侧妃一人足矣。这事可由不得你。别的女人无所谓，东宫绝不许让顾云香进来。别的女人无所谓？你的意思是，只要不是你的那个庶妹，别的女人到我身边你都无所谓？你别随便曲解别人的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过来，到爷的面前来，好好想清楚了再说一遍。不去。过来，我有正经事跟你说。赵元景一把把他勾住，让他坐在自己腿上。看你往哪儿跑！殿下愈发幼稚了。说，你真的不在乎别的秀女到我这里来？东宫本来也不止我一个人啊。这不一样，他们都是在你之前来的。太子妃可不是。她也是早就定好的。若早知有今日种种，我一定提前好几年就去顾家提亲，让你做我唯一的太子妃。好几年？你要娶个10岁的太子妃不成？有何不可？把你娶到东宫来养着，养得白白胖胖。殿下好恶趣啊！我还有事。尽管如此，1个月里头，他至少有20天是在平乐院留宿的，也难怪外头议论太子过于专宠云侧妃。可云黛始终没有再怀孕，赵元景是很期待的。最近天冷，燕儿有点咳嗽，我得去看看。正好御医来请脉，赵元景便让御医顺便给云黛也号一号脉。万一怀上了呢？云小主最近有服过什么汤药吗？云黛摇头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忽然这么问？云侧妃的身子有问题？云小主最近可有心悸气短，少言懒语之感？有点儿。这便是了。臣诊脉时发现云小主脉象不稳，肾虚充任不够，应该是服用了什么药物导致。到底怎么回事？有无大碍？殿下最好查一查云侧妃近日的饮食，若是没有问题，那也许是累着了，要好好歇着，别着凉。御医走后，他立即叫来刘德全，让他去查，必须查清楚。殿下别兴师动众，其实我的身体一向就是如此，月事都不太准的。是吗？真的。
我在这种事上骗您做甚？其实很多人验尸都不会准，没多大事情的。即便如此，为了慎重起见，也还是得查一查你的饭食，还有燕儿的，以防万一吧。小主，顾家的人递来信息，说是高姨娘没了。怎么没的？说是得病没的。我知道了。宝欣，你家主子呢？小主在前面廊子下。下雪的天，你穿得太单薄了。多谢小主关心，奴才不冷。郭宁脚步顿了顿，似乎还想说什么，谁知脚下一滑，向前面扑去。小主！宝欣连忙扶住他。郭宁慌乱之下，两只手死死地抱住他。还愣着做甚？还不把郭连元扶起来？奴才罪该万死。你起来，动不动就跪，动不动就奴才该死，你有完没完？小主，小主。阿宁，怎么火气这么大？到屋里来，下雪天我弄点好吃的给你。芦荟姑姑正在偏房里跟红豆一起准备着许多菜蔬。这是什么？做烧烤吗？不是。今天啊，是我教芦荟姑姑的最后一道菜，串串香。芦荟姑姑要回去了吗？吃过这顿饭就回去了。跟着云小主，奴婢学到了许多。若非奴婢是秦王府的人，恨不得永远留下侍奉小主。我可没胆子留你。云黛摆手，那位杀神殿下他可惹不起，只想尽心尽力把厨艺都交给芦荟姑姑，让秦王殿下满意。赵叔坐在桌前，拿起筷子夹了块肉放到嘴里，不知怎么的，本该美味的菜却并没有之前想的那种美妙滋味，只是总觉得少了点什么，具体是少了什么却说不上来。您来了。你也来了。真同情小皇叔啊。小皇叔也同情你。太后和皇帝则很高兴啊，叫秀女们一个一个的上来，挨个的详细查看询问。你是云黛的妹妹呀？民女云香是云侧妃的妹妹。这顾家的女儿个顶个的出色呀。没看出来。小皇叔，您觉得呢？跟我没关系，别问我。今儿是为你们两个选人呐，你们能不能上点心？坐那么远做甚？都过来，站到哀家身边，仔细看看，有喜欢的就告诉哀家。他们一个26、7正当年，一个弱冠年纪，都是风华正茂，加上一样的挺拔俊美，往那儿一戳，就立即吸引了秀女们的视线。阿叔，你看看这张尚书家的女儿如何？不喜欢。你看都没看一眼就说不喜欢呀？哀家觉得这孩子挺好，稳重大方，给你操持王府事务是极好的。母后，我府里不缺管事。你，哎，那这个呢？周阁老的孙女儿，听说啊，琴弹得极好，长得也温柔可人儿。哎呦，哀家喜欢。太后喜欢，行。那你就留下，在慈安宫做事，好好的伺候太后。赵元景朝小皇叔悄悄竖起大拇指，赵叔眨了眨眼睛。你们两个挤眉弄眼的做甚？今天若是不选，你们谁也不许走。尤其秦王，你都多大了，别总是让太后惦记着，早些成家才是正经事。秦王府的人来报，说是军中有紧急要务，请秦王殿下回去商议。紧急军务，母后，儿臣这就回去了。你不选，哀家选好了，送到你府里去。小皇叔啊，就是小皇叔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。太后，孙儿忽然想起有点事儿。天塌了，你也给哀家待着。你们叔侄俩向来气味相投，既然他不选，你替他选一个。儿臣不敢，这件事还是皇祖母做主。民间都说婚姻大事父母之命，皇祖母选的，皇叔不要也得要。哎呀，话虽如此，若是选了个你皇叔不喜欢的，
以他的脾气，把人扔在府里不管不问，也是害了人家姑娘。母后未免太纵着他了，把他的性子纵得无所顾忌。依朕看，周阁老这孙女儿就不错，给秦王做王妃正好。那就先留下，明儿阿叔进宫了再看。看来看去，顾家那庶女就不错，不如这样，把她也给了太子吧。姐妹俩在东宫，彼此也算有个照应。皇祖母，孙儿不要。为何不要啊？我不喜欢她，何况孙儿也不想要姐妹俩一起在东宫，将来难免麻烦。她们毕竟不是亲姐妹，只是庶出的妹妹。云黛跟她这妹妹并不怎么和睦，孙儿是没什么，就怕对燕儿不好。也是，毕竟是庶出的妹妹，还是罢了。要么就撂了牌子，叫她回家去吧。民女愿意留在宫里服侍太后娘娘。我这里也不缺人伺候，何况你是云侧妃的妹子。民女只是庶女，比不得二姐姐身份贵重。顾云香轻声说：民女既进宫就没打算回去。既如此，你便去上一局做事吧，那里还缺个女官。民女谢皇上恩典。殿下怎么这个时候来了？他倒了杯热茶送到赵元景手中，碰到他的手有些惊讶。殿下的手这么冷，是不是穿的少了？他伸手去摸赵元景的衣袍，赵元景避开他的手。我有事情跟你谈谈。什么事？殿下请讲。我想问问你，你愿意跟我生孩子吗？你怎么又问这个了？你还没有回答我。我没说不愿意啊。是吗？那你为何要喝婢子汤？我没喝。还狡辩。刘德全。刘德全忙跑进来，手里捧了一只盒子。玉竹跟在后面，看见盒子不由愣住，神色间有几分慌张。你能不能给我解释解释，这是什么？甘遂、三郎、益母草、红花。刘德全，你是在哪里发现的？在玉竹屋里。殿下息怒，这都是奴婢的东西，与我们小主无关，殿下明察。你的？哼，你倒是承认得快啊。本宫却是不太明白，你一个没有嫁人的宫女，喝婢子汤做甚？奴婢是买了给家里的嫂子用的。既然如此，刘德全，你去他家查，若是能查出来，我便饶过这件事；若是查不出来，玉竹，你可要知道对本宫撒谎的后果，包括你的家人能否承受这个后果。玉竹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她伏在地上垂着头，身子有些抖，但坚持不肯松口。好了，殿下不必为难玉竹。玉竹，你先出去吧。玉竹不肯走，被刘德全拉了出去。这么说，你承认这些是你的东西了？这些确实是我的，但这是许久之前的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吃了。听见他亲口承认，赵元景心里说不清是什么滋味，伤心、失望、生气，兼而有之。昨天刘德全还在你这里发现了药渣子，你敢说自己很久没吃？既然没吃，为何一直没怀孕？药渣？我不知道什么药渣。还敢狡辩？你就这么讨厌我，这么不想为我生孩子？既如此，当初你又为何冒天下之大不韪生下燕儿？你倒不如打掉她。你胡说八道！燕儿无辜，你怎么能这么说？我一心一意对你，本以为你能有稍微动容，但你没有，你终究还是个冷血无情的女人。顾云黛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你对我没有半点信任，说什么一心一意，简直可笑。你觉得我可笑？他现在才发现自己是多么天真啊！他以为他得到了他的心，然而现实给了他狠狠一击。既然你如此厌恶我也是明白了。至于燕儿，我想你不再适合继续抚养她，我会把她带走，你好自为之吧。你不许走。松开。我不松。你要走可以，但不能带走燕儿。
你就只是为了留住燕儿？你要把燕儿带到哪儿去？交给没有资格抚养她的人。谁？太子妃。太子妃自己的身子还3病5灾的，这入冬之后她都病了2场了，她哪有精力照顾燕儿？除了太子妃，自然还有旁人。还有谁？殿下别说是陈雪夜。是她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你觉得凭你现在的情况，还有资格跟我讨价还价吗？我怎么了我即便吃了避孕药，犯什么天大错了？燕儿是我儿子，你把他带走，我不允许。你还有理了？关于生孩子这件事，我跟你提过很多次。哼，你不想生，为何不早说？以前是你强迫我留下，我当然不想跟你生孩子。你不能把燕儿带走。我不过是说说气话，难道我真会把燕儿带走不成？谁知道你啊，脾气阴阳不定的。你就不肯听我解释解释吗？你都承认自己吃了避子汤，也承认不想为我生孩子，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云黛轻轻摇了摇他的衣袖。你先坐下好不好？赵元景盯着他看了好一阵儿，终究还是坐下了。你解释吧，若是解释的不能让我满意，我还是要生气。我说了，以前我吃避子汤，那是因为你强迫我留下。就算你生气，也替我想想我当初的处境嘛。那你现在为何还要吃？我说了没有吃，你从御厨房里找出来的，是我好几个月以前留下的，我都很久没有吃过了。至于你说的什么药渣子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你真的没有再吃了？真的，自从你把燕儿接回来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吃过。难道说那药渣子另有问题？我是真的不知道那药渣是哪里来的，我这里的药都是我让玉竹从太医院取的，殿下可以去查查记录。殿下，你别带走燕儿嘛，我真的很愿意给你生孩子的，要么我们现在就去生。这女人为了燕儿真是什么事都能干得出来。别以为我会随便相信你的鬼话，我知道你是为了燕儿，我会查清楚的。若是有人陷害你，爷叫他死无葬身之地；若是你骗了爷，爷恨你一辈子。小主，在这里藏着，离得近点，还不会被发现。那边的平山和小宫女嘀咕了一会儿，似乎交换了什么东西，然后就分开了。我想起来了，那个宫女，我曾经在三皇子那见过。鲁王如今不住在宫里了。小主，奴才跟上去看看，看他回哪儿。小主一个人回去行吗？要么您在这儿别动，我很快就回来接您。你先去，我自己回去，没多远，你放心吧。谁知走着走着，却发现自己迷路了。请问什么？秦王殿下。赵叔披着厚厚的斗篷，皱眉看着他。她穿着略显单薄的裙子，看着脸色有点红，似乎是被风吹的。这么晚，你到这里来做甚？我要回东宫。可是这里已经靠近太和门了，我从御书房出来，正要出宫回府。你这么晚了，在这里乱走？我出来走走，没想到走远了。是迷路了吧？拿着吧，在那边的门口等着。袁景应该很快就会路过那里，你等他带你回去。谢谢殿下，灯笼就不用了。拿着，啰嗦什么？赵叔把灯笼塞到他手里，又把自己的斗篷解下来扔给他。袁景正在跟兵部的人议事，若是出来晚了，你怕是要冻坏。哦，我不冷，殿下这衣服穿是不可能穿的，扔了似乎也不太好。戴儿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出来走走，谁知道迷路了。迷路了呀？怎么一个人出来走？也不知带个人，傻瓜！怎么这么凉？这大衣怎么拿在手里？快穿上。天黑也看不出这衣服的样式质地，赵元景还以为是他自己的。不用，我不冷，还走得有点热呢。哪里热？快穿上，一会儿再冻着。其实是这衣服刚才掉地上了，脏了，所以我不想穿。
倒没看出来这般娇气。你追到那个小宫女的走向了吗？看来这主仆俩晚上是去做事去了，难怪她一个人站在风口里。奴才跟着那小宫女，发现那小宫女去了凤仪宫。凤仪宫，皇后已经闭关冷宫了，还能派人出来做事？她自己不能出来，身边的人总是有机会出来的。难道是皇后做的？这件事怎么牵扯的人越来越多了？现在你们可以跟我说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了吗？这也正是我要跟殿下说的事情。把你查到的事情跟云侧妃说一遍。卑职查到，云小主屋里的绿英与平山是表兄妹，而平山与三皇子身边的莲红在半年前就结了对时。三皇子封王开府出宫后，莲红就留给了皇后娘娘使用。这么说，之前那个与平山见面的就是莲红？就是他。没想到还有这层关系。宫里这些奴婢们关系也是盘根错节，其争斗程度不比主子们的弱。卑职所说只是冰山一角罢了。所以这件事还是皇后娘娘做的？不，是鲁王和陈侧妃一起谋划的。至于皇后娘娘在这其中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，其实也很容易猜得到。皇后娘娘这次失势肯定不会甘心，说到底鲁王还是受了她的挑唆。这些都可以理解，卑职不太明白的是，为什么陈侧妃要跟鲁王同谋？他是东宫的人，这般吃里扒外，若是伤害了殿下，对他有什么好处？谁说对他没好处？他如今怕是恨极了云黛。鲁王主动找他，以他那个愚蠢的性子，不上钩才怪。只可惜，咱们现在还不能动陈侧妃。为何不能？如今西北叛乱，国公府在那边的势力极大，还需要他们做事。这就是父皇放权给勋贵元老的弊端，尾大不掉。如今想收权已经很难办到。那如今就放任陈侧妃不管吗？如今朝廷需要仰仗国公府，陈侧妃又再次嚣张，说不得还会做些什么。过几天我会跟小皇叔亲自去西北平叛，顺便收了国公府在那边的势力。没了国公府做倚仗，陈雪燕便是想嚣张也嚣张不起来了。你们这些天就是在谋划这件事吗？是，虽说西北叛乱是件麻烦事，但也给我提供了一个削减贵族势力的机会。你要亲自去西北打仗？怎么，担心我呀？不是，我是说，你是太子，这种事还需要你亲自上阵吗？大概是父皇想要锻炼我，反正有小皇叔压阵，我只是监军。什么时候出发？大概还有2-3天。吃过饭，撤走碗碟后，云黛看他又要看折子，不免有些心疼。都这么晚了，睡觉吧。看完这点就睡。你怎么比皇上还忙啊？这折子怎么这么多啊？我听说皇上已经3-4天没上朝了。说是身子不适。真的？父皇年轻的时候也是宏图大略，如今这几年却懒散了许多，否则也不能纵得国公府如此嚣张。我怎么听说皇上新收了几个秀女，所以才不上朝？你连这种事也打听？这么说是真的啦？父皇的后宫之事我从不理会，你别指望从我这里打听到什么。我也不感兴趣，就是想知道啊，你父皇宠的秀女中有没有顾云香？应该不会。父皇知道顾云香是你的庶妹，又怎么会做出这样没有分寸的事情来呢？就算父皇真的宠幸了顾云香，那也没什么。父皇的后宫与我们东宫互不相干。哪有你想的那么简单？如果你不放心，我派人去盯着他点儿。你可别忘了，你如今说话越发没规矩了，在我面前也你我起来。说了你怎么了？就你规矩多。哼，前些天你冤枉我，跑到我那里给我一通臭骂，还说要抱走燕儿，我可没跟你计较。我生气说几句气话，你就记到现在。别的事情怎么没见你记这么久？说到底你还是喝了避子汤，否则别人怎么冤枉你？我说了有原因的。赵元景伸手把他拉到自己腿上坐着，告诉我，你从什么时候没有再吃？从你把燕儿带回来后。这么说，从那时候起
戴儿心里已经有我了。赵元锦顿时就被这个笑容撩到了。到卧房吧。你不是要看折子的吗？晚一点再看也不迟。2天后，赵元锦作为监军，秦王赵舒作为元帅，领兵前往西北平复叛乱。前几天，太后给小皇叔选了周阁老的孙女做王妃。这么说，很快会举行大婚了？不见得。小皇叔的性子，若是他不想要的东西，别人硬塞给他，是绝对没用的。有时候我在想，如果我不是太子，不用背负责任，我也愿意跟小皇叔一样，活得肆意而为，无所拘束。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。虽说你现在是太子，到底能不能坐上那个位置，还很难说呢。别口无遮拦的，明儿是燕儿的周岁生辰，我没办法参加，实在对不起燕儿。放心，他还小，记不住这些。等我回来，一定补偿燕儿。还有你，乖乖在家等我。还有，不许吃篦子汤。我真的很期待要个女儿。我做了那么努力，说不定女儿已经在你肚子里了。众目睽睽，正经一点。等着我。赵元景捏捏他的手心，大步走到赵叔旁边，翻身骑上马背。年纪轻轻，儿女情长。小皇叔别说我，等你有了喜欢的女子，还不知是什么模样呢。少废话，走了。赵叔一家马腹，赵元景回头朝云黛看了眼，也随之跟上。云黛看着他走远，心里竟有一丝失落。不知不觉，他已经习惯了这个男人在身边的日子。云侧妃安好。金大人可好？好。金大人若是没有旁的事，我就要回去了。明天是燕儿的生辰，我还有好些事要忙。云侧妃，我想打听一下，您身边那个叫红豆的姑娘。金大人打听她做甚？红豆姑娘的遭遇，我也听说过一些。我想问一下，红豆姑娘脸上的疤痕。你既然知道，就别问了。云小主别误会，我不是要探听她的隐私。我前2年在外游学时遇到一个道士，亲眼见过他为一个人去除身上的疤痕。效果如何？极为神奇。几天后拆下纱布，只留下淡淡的印子。道士说只要再抹一段时间药膏，就会彻底消除。当时我也只是当做个新鲜事看看。自从看见红豆姑娘的伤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打听那位道士的下落。打听到了吗？若不是有了点眉目，我也不敢来向云小主询问。你想问什么？我想问问红豆姑娘自己的意思。她的伤毕竟是她自己划的，如果她想医治，我便把那道士带来；如果她不肯，呢？我尊重她的选择。那好，我回去后会问问她的意思。如果她愿意诊治，我会让人告诉你。谢谢云小主。奴婢不想把脸治好，我这样就挺好的。红豆，我知道你怕惹麻烦，但你相信我，我能护着你。奴婢知道。所以呢？奴婢还是不想。红豆，你知道晋兰吗？听说过，闻名京都的3公子之一，是晋家的嫡子，殿下儿时的陪读，也是太子妃的哥哥。你对他倒是挺了解的。主要是因为他太出名了。那你见过他什么模样吗？从前家父还未获罪时，曾远远见过他一次，是位名副其实的翩翩公子。哎，你喜欢他吗？他那样的人，哪有人会不喜欢？他那样的人，做相公想必也是极好的。小主，你已经是太子殿下的人了，再想别的男人恐怕不太好。何况太子殿下比晋公子出色。哎呀，胡说什么？谁想他了？我是说啊，你想嫁给他吗？奴婢配不上他。不管配不配得上，你只说你愿不愿意。奴婢不愿意。小主不必为奴婢费心，奴婢觉得现在很好，不想有任何改变。奴婢去伺候小殿下。晋兰见过你，她费尽心思为你找医治之法，我想
他也喜欢你。奴婢无福消受。红豆头也没回，走出去。云黛无言。今儿是燕儿抓周，你们两个倒是姗姗来迟。今儿是小皇孙的好日子，太后别生气，在吓着小皇孙。顾云黛，让开，你占了我的位置。陈雪燕，你闹什么？我是侧妃，我才应该坐在这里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才是侧妃。至于你这个侧妃，名不副实，就别出来丢人现眼了。看见没，坐在太后怀里的小孩子是我儿子。周围听见的妃嫔也都窃窃私语，按祖制，太子只有1名侧妃，如今却有2名，很显然，其中一个是名不正言不顺。哼，顾云黛，你可别忘了，你父亲还在我哥哥手下做事。那又如何？太子妃，这东宫你是怎么看管的？顾云黛没规矩，你也不懂规矩吗？陈侧妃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主子说话，有你一个奴婢什么事？银蝶，退下。陈侧妃，你若是想吃酒，就安稳坐着；若是不想，就回东宫去。在这里闹腾，不怕让国公府蒙羞吗？我先来的东宫，即便我比不上你正妃，难道还比不上她顾云黛？不好意思啊，您就是比不上。你，顾云黛，你给我等着！他要气炸了，他强忍怒气看向郭宁，郭宁默默地往旁边挪了个位置。陈雪燕轻蔑地转身走到对面园林身边坐下。云儿，你为什么要故意激怒陈侧妃？您且看着便是。小心这些，把燕儿放到桌上，让她自己爬，都别说话。燕儿，看看喜欢哪个就拿着。周围忽然响起了一片惊呼声，桌子的腿断裂开来，整张桌子都不受控制地翻过去，燕儿还在桌子上呢。一个身影比所有人都快，猛地越过众人，扑上去抱住燕儿的小身子。燕儿，燕儿呢？来人啊！太后别急，燕儿在这里。哎呦，乖乖，没事吧？有没有碰着哪里？快传御医过来。燕儿一点事都没有，皮都没有蹭破一块，幸亏了宝兴公公。查，必须给哀家查清楚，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卑职在外面巡守，注意到这位公公神情慌张，举止可疑，便叫住他问话。又听说慈安宫出事，便把他带了过来。问问看。是。徐虎先在连谦身上搜了一搜，搜出一把小匕首。太后，刚才妾身检查了桌子，发现那桌子腿是被切断的，必定是有人故意为之。容卑职检查一下，这桌腿的刮痕与这把匕首吻合。神！连谦被拉出去打了个半死，招了。其实他不招，别人也会直接想到陈雪燕，谁叫连谦是上林苑的人呢？太后明察，我冤枉，我什么都没有做过，更没指使人害皇孙。那个狗奴才，他一定是故意冤枉我。哼，他是你的人，你说这事儿与你无关，哀家怎么信你？刘贵妃更是恨死了他。此番他大肆操办着宴席，本想趁着机会向太子示好，谁知却被陈雪燕给毁了。你可要想清楚。我想什么？我说了，这件事我完全不知道，我什么都没有做过。那个连谦都招了，你还嘴硬？陈雪燕，你是不是认为有国公府撑腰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？本宫怕你吗？太后，我真的什么都没做过呀！您一定要为我查清楚，单凭一个连谦的话，不能作数啊！可是连谦手里有你给他的1000两银子。如果你没有指使他，为何好端端的给他这么多银子？我怎么知道？什么银子？我不知道。既然你不招，那就拷问其他人。那银子总有经手的人。这件事儿交给刘贵妃处理，查清楚之后
告诉皇帝一声，看皇帝要如何发落。陈家的女儿实在不堪，虽说远景不在，也该好好惩罚。刘贵妃，看着办吧。刘贵妃听到皇帝这话，心花怒放，直接就把陈雪雁给扔进了冷宫中。小主，我已经把银子给了连谦，让许将军连夜送他离京了。给了多少？1000两，加上陈侧妃给他的，有了这2000两，足够他隐姓埋名过下半辈子了。小主今天有些狠心，竟拿小殿下做诱饵。若是真伤着小殿下该怎么办？不会的，我仔细计算过，也跟宝兴演练过很多次，确认万无一失才敢这么做的。还是有风险的，以后小主别这样了。红豆姐姐，别这么说小主，小主是最疼小殿下的，若不是有十足的把握，怎么会这么做？何况主动引陈侧妃上钩，总比心惊胆战的防备着要强得多。说的也是，只可惜小主殚精竭虑的谋算，也只是把陈雪雁送进了冷宫。毕竟如今国公府还在呢，这样已经不错了。把陈雪雁弄进去，这段时间咱们也能睡几天好觉。惠子还损失了不少银钱。红豆小姐姐，你太抠门了吧？人家好歹为咱们背了黑锅，还挨了徐虎一顿打，给1000两银子值了。何况这钱又不从账面上走。那个太监本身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不值得拿钱收买。人家也是被逼无奈，有活路谁愿意害人呢？他一个奴才能违抗陈雪雁的命令吗？说真的害了皇孙，这太监也是死路一条，拿了钱也没命花呀，倒不如上了咱们的船。是，小主说什么都对，反正下回奴婢不允许小主拿小殿下冒险，一点风险也不行。他抱着燕儿就出去了。这红豆是疯了不成？越发的没大没小了，竟敢这么跟小主说话。他本来就是这么个性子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也是疼燕儿，别跟他计较了。小主太宠着他了，还把他惯得无法无天了。哎，别唠叨了，我睡一会儿啊，待会儿还有吃饭。你是哪里的奴婢？朕怎么没见过你啊？奴婢是上衣局的，为陛下送来新裁制的龙袍。这声音青涩可人，莫名的让皇帝想起了记忆中那个久远的人。起来吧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回皇上，奴婢云香。你是太子侧妃的妹子？当时离得远，倒没认真看，如今仔细瞧了，一张楚楚可人的清纯小脸儿，实在惹人怜惜。你先出去吧，衣服给我。爱妃陪了朕一天，也累了，不如回去歇歇。你是云侧妃的妹子，却去了上衣局做粗活，早受委屈了。奴婢出身低贱，比不得姐姐，做这些也是应该的。皇帝心中越发怜惜，奴婢伺候皇上更衣。他个子矮，皇帝高大，需要踮起脚尖才能够得着，一不小心就扑到了皇上身上。奴婢该死。别怕，朕没那么凶。说起来，你也是官家小姐，娇生惯养长大的，哪里学过伺候人的事情？若是你愿意，朕把你调去东宫，让你在你姐姐那里也有个照应。不，奴婢不去，奴婢愿意留在上衣局伺候皇上。怎么，你为何不肯去你姐姐那里？他不肯说，鹿儿般的大眼睛里全都是委屈不安和惶恐。皇帝心里也知道，那些大户人家的嫡出子女身份高于庶出，庶出的女儿难免被嫡女欺负。罢了，起来吧。他自己套上了衣服，坐到桌边用膳。过来伺候朕用膳。顾云香紧张地把白菜心放到碟子里，谁知手一抖，
白菜心掉到了皇帝的腿上，顿时弄脏了龙袍。顾云香脸色吓得惨白，慌忙跪下，用手去擦龙袍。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，求皇上恕罪。奴婢从未伺候过任庸山。皇帝被他的小手和眼泪弄得心猿意马。哎，朕不怪你，别哭了，哭得朕心里都不好受。皇上，你要带奴婢去哪里？皇帝没有说话，直接把他放到了床上，帐子放了下来。上一局那婢子呢？天才亮，余香姑娘就回上一局了。怎么就走了？一般宫里的女人能得到我的宠幸，恨不得留在我身边，哪儿也不去，然后昭告天下，让所有人都知晓。怎么这丫头反而悄悄走了？倒好像怕人知道一般。她就不想要名分吗？罢了，更衣。顾云香的悄悄离开，反而让皇帝深深惦记上了她。人都以为以顾云香的受宠程度，她必定是打扮得华丽耀眼，上门炫耀来了。谁知她还是一如既往的低调朴素，素净淡雅的装扮，不施粉黛的脸依旧清纯如小百合。果然与其他娘娘不同，难怪能让皇上如此宠爱。二姐姐，许久不见。顾婕妤客气了，您如今身份不同，我可不敢当您一句姐姐。我知道二姐姐不喜欢我，可在这宫里，咱们毕竟是血脉相连的姐妹，与其身份，倒不如相互扶持着。哦，顾婕妤这是想对付谁呢？找我当帮手还是怎么？二姐姐这话说的诛心，我知道你心里是怎么想我的。你以为我愿意做这个婕妤吗？可皇上要我，谁能违抗？你若是没这个心思，选秀的时候太后要放你回家，你怎么不肯呢？二姐姐，你以为我不想回家吗？二姐姐做了太子侧妃，许久不问家里的事情，可知家里的艰难。我作为顾家的女儿，难道能只顾自己快活，不顾家人死活吗？你不做婕妤，他们会死。我是顾家的女儿，顾家需要我做什么，我便做什么。如今我得到了皇上的几分宠爱，父亲和兄长他们的日子也能好过些，这对我来说已经足够了。那你可真伟大，顾家祖宗18代都应该从祖坟里跑出来感谢你光宗耀祖。二姐姐不必讥讽我，我知道你从来都瞧不上我，我来这里也没有别的什么目的，我只是觉得孤单，想家，还想看看燕儿。你想见燕儿？顾云香从婢女手中拿过一个精美绝伦的绣球玩具，这是我跟皇上特意讨来给燕儿玩的。燕儿有玩具，顾婕妤还是拿回去吧。当初他被顾红淼赶出家门的时候，可没见他对燕儿这么慈爱呢。改天我再来看望二姐姐吧。顾婕妤就不必来了，咱们不是一路人。皇上妃嫔无数，顾婕妤应该很忙吧。顾云香咬咬唇，眼里似蓄了一汪泪水，慢慢离开。出来外面，眼眶都是红红的。怎么了这是？一天没见你，去哪里了？妾没事，就是想家了。下午去见了二姐姐。哦，去东宫了？莫不是云侧妃给你脸色看了？不是，二姐姐一向就是那个性子，不是故意为难我。我看着那丫头倒不像是不知礼数的。你们姐妹能有什么仇怨？怕是有什么误会吧？二姐姐一向不喜欢我的。哎呀，既然她不喜欢你，你以后少去东宫便是。你可以去别处逛逛，再不济把你娘家亲人叫进宫来陪陪你。
妾身的亲娘已经不在了，不过好在嫡母还在。若是皇上允许，云香想见见母亲。这有什么难的？你想见，朕许了。哎呀，别哭了，哭得朕心疼。这时易公公捧着一摞折子进来，朕好不容易歇几天，你们就追着朕批阅折子。往常这些都是太子殿下批的，如今殿下不在宫里。行了，搁那儿吧。皇帝摇头，心里有些后悔把太子派出去平乱，危险不说，许多事都积压下来了。顾云香察觉到皇帝态度的改变，也就不再提起自己在东宫受到的委屈。皇上辛苦了，妾身为您研墨。过几天朕带你出门散散心。去哪里？去狩猎，如何？皇上也不能只顾妾一人，宫里那么多姐妹也都许久未出宫了，不如大家一起出去也热闹一番。如此甚好。另外，我看太子妃和二姐姐她们一直都待在东宫，太子又不在，也是可怜。那位爱妃惦记着他们，那就一起去。那咱们怎么办？皇上要求小主和小殿下跟着去，肯定是顾婕妤的意思。他真的为了要亲近小主？你信吗？奴婢不知道啊，我看他对小主还挺好的。那是表面，你忘了吗？顾婕妤是亲娘刚去世没多久，她还能高高兴兴地请小主去狩猎，能安什么好心？还是红豆看得真切。我想好了，太子妃能称病，我也能啊。我也生病，还得病得很厉害，起不来床的那种。我就不信皇上能让人抬着我去啊。二姐姐病成这样，我怎么还有心思出去呢？何况二姐姐还有个小殿下要照顾呢，妾身是真的放心不下。宫里这么多人伺候她，你就别担心了。那小燕儿怎么办？她还那么小，二姐姐没法照顾她，太子也不在，燕儿太可怜了。叶爱妃的意思呢？推迟几天去？日子都定下了，怎么好随意改变呢？不如让妾身带着燕儿出去，一方面能让二姐姐好好养病，另外一方面妾身也能好好的亲近亲近燕儿。你没照顾过孩子，这样行吗？让燕儿的乳母都跟着便是了，妾身以前也照顾过弟弟的，何况妾身将来总是要生孩子的，如今学着照顾孩子，将来也方便些。但自从顾云香侍寝，皇帝从未让她喝过婢子汤，她怀孕也是迟早的事情。易公公，这件事是皇上亲口说的吗？哎呦，这还能有假呀？小主就是给奴才100个胆子，奴才也不敢假传皇上口谕呀。这定下的出发日子是10天之后，请小主好生准备着。易公公说完就走了。看来这位顾婕妤还真是心思不纯呢，竟想着把小殿下单独带出去，谁给他的胆子？真是才做了几天婕妤就不知道自己姓什么了。把燕儿给他带出去，他也不敢对燕儿如何，毕竟燕儿出什么差错，他都要承担责任的。小主还真同意啊？谁说我同意了？其实说白了，顾云香也不可能真的单独带燕儿，他这么做无非就是要逼着我跟他一起出门，但他越是这样，我就越不会出门。可是皇上下旨了。下旨如何？就不能收回了吗？我还以为云侧妃病着不会来呢，看样子精神不错，是大好了。没呢，一直闷在屋里也是难受，倒不如出来走走。看这个云丫头病的，人都瘦没了。远景不在家，你一个人带着孩子也是辛苦。快过来哀家这里坐，这里暖和。不少人就朝顾云香看，
都知道她们是姐妹，如今却差了辈分。不少人都抱着看好戏的心态，想看她们如何相处。昨儿个还听说二姐姐病得起不来床，今天就能出来走动了，想来恢复的也快。唉，都怪我这身子不争气，过几天的围猎只能拜托顾婕妤好生照顾燕儿了。二姐姐放心，我必定尽力。燕儿年纪还小，什么都不懂，如今要离开我身边，我咳嗽声止不住，他忙抽出帕子捂住嘴，咳嗽的脸色涨红，几乎要把肺都咳出来了。云黛缓了口气，拿开帕子，雪白的帕子上一片嫣红。雪，怎么回事？小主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可别吓奴婢啊！太后娘娘，救救我家小主啊！快传御医！你要宠谁，哀家管不着，但你别打燕儿的主意。燕儿才多大点儿，你就把她往外带，让他们母子分离，你怎么忍心？你非要让朕把燕儿带着，这下好了，云静这几年过得不容易，好不容易有个喜欢的女人，若是她不在的时候出了岔子，这也没法交代。妾身真的不知道为何会这样，我看着二姐姐身子不错，谁知妾身只是想亲近燕儿，慰藉思念家人的心情。这有些累，顾婕妤先回去。顾云香心中发凉，不敢再说话惹怒皇帝。小主真狡猾。狡猾？傻子，我这叫自保。人啊，不可能有害人之心，但要有自保之力。如果你不能比坏人还坏，那你怎么能斗得过他？奴婢得承认，小主做得对。如果我父亲能明白这个道理，也不会落到身首异处的下场。你家是被冤枉的吗？我不知道。如果你不能为家人平反，就只能一辈子活在罪臣之女的阴影下。奴婢无所谓的，奴婢如今跟着小主，能吃得饱，穿得暖，没有什么不满足的。那个，金兰又送信来了，说他已经把那个道士找到了，人也接到京城里，随时都可以为你诊治。小主明白奴婢的心思，我不是逼你啊，只是想让你再好好考虑清楚，机会难得。静兰左思右想，不甘心就这么把道士给放走，就趁着去见太子妃的机会，来到东宫见到了红豆。红豆姑娘，你别害怕，我只跟你说几句话，说完我就走。云小主他们都在外头，我不会对你如何。静大人一片好意，红豆心领了，但我真的不需要。疼吗？早就不疼了。你真的不想恢复容貌吗？一点也不想。也好，我觉得红豆姑娘此时也已经很美了。红豆不明所以地看向他，她可真好看，眉眼都温柔地在发光。我今年21，早已到了成亲的年纪，红豆姑娘可愿意嫁给我？红豆姑娘可愿嫁我为妻？静大人何必拿奴婢开玩笑？我知道我这样是过于唐突了，我只是先问你的意思，过后我会正式向皇上请旨。不要，静大人，请你离开吧，我跟你不可能有任何关系。红豆姑娘，对不起，我不该说这些，我只是……他也解释不清了，觉得自己现在有点蠢。静公子，请你以后再也别来找我，不要试图跟我有任何关联。我哪里也不去，也从未想过嫁人这种事。对不起，是我太唐突了。红豆拒绝了。是我的错，吓着他了。他还不至于被你几句话吓到。我刚才向他求亲，被他拒绝了。你这就有点着急了吧？我也不是着急，只是家里一直催着我成亲。男人先成家后立业，我想着与其娶一个从未谋面的女子，倒不如娶个我欣赏的。你欣赏红豆？我就是想娶她。我那天看见她的模样，
就很想好好保护她，不让她再受苦。现在看来，这只是我的一厢情愿。你要知道，红豆的身份不一般，你知道她的情况吗？我稍微知道一些。她本名魏红鸾，魏家嫡女，曾经是与陈雪燕齐名的美人。不过，后来魏家获罪，满门抄斩流放，她也随之没了下落。没想到是在宫里。果然是吧？世人都说陈雪燕艳冠京都，我就觉得红豆才是最美的。其实前几年，我曾经见过一次她的画像，当时也是惊为天人。原来是早有前缘。所以那天在殿下身边见到她，我就觉得是缘分。只是她若是不肯，我也只能遵循她的意思，不打扰她的生活。赵元景还没回来，这么长时间了，一直跟流民匪徒打仗，难免会受伤。云黛慢慢的有点牵肠挂肚的感觉，做什么事都提不起兴致来。小主，这匹烟霞色的料子给你做裙子可好？小主的容色甜美，适合这个颜色，过年穿也喜庆。行。小主，你都没看，你看一眼嘛。玉竹，瞧你没心该的样子，小主惦记着殿下呢，哪有心思跟你说这些？谁惦记他了？小主就别口是心非了。您关心殿下，奴婢还能看不出来吗？都快过年了，想来殿下也快回来了。我晌午跟昭华殿的小公公说话，好像说国公府都乱了，国公爷连夜去了西北，肯定是出大事了。这种事别乱传啊。太子和秦王去西北那边，说是平反，但主要还是为了收拾以国公府为首的老派顽固势力。国公爷这个时候着急忙慌过去，可见太子他们做的事已经有了效果。云黛心里稍微有些安慰。你那个妹妹也来了，坐在哪里呢？云黛顺着他的视线看过去，顾云香独自坐在角落里，也没人跟她说话，装扮素净，很是孤单落寞的模样。她不是我妹妹，人家是顾婕妤。先前那般受宠，如今这样子，她竟就真的不争不抢，也是让人觉得奇怪。别管她，咱们吃咱们的。二姐姐，今儿个是除夕团圆的日子，妹妹敬你一杯。顾婕妤客气了，不敢当。不管咱们身处什么位置，在云香心里还是把你当做姐姐看待。这话说的让不少不明真相的贵族都觉得感动，皇帝也听到了。燕儿乖乖，好俊啊，来抱抱。燕儿不喜欢被陌生人抱，她一点也不喜欢这个女人，于是她一扭身子就钻进云黛怀里，手里拿着的佛手也掉到了地上。顾云香被绊了一下，怎么如此不小心？我肚子疼，不好了，小主流血了。在太子回来之前，燕儿交给你照顾。云儿，柯宁紧紧抱住燕儿，心中发慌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没事。怎么会流这么多血？还不传御医来？这顾婕妤不是失宠了吗？怎么还怀孕了？哎，云香，你已经怀孕了，为何不早些告诉朕呢？妾身并不知自己有孕，皇上，妾身好痛，妾身以后是不是再也不会有孩子了？不会的，御医说，只要你好好养身子，将来还会有孩子的。离开玉福宫后，皇帝满心都是怒火，他直接叫人把云黛给关了起来，以残害皇嗣的罪名。皇帝大为恼怒，恨不得直接叫人把云黛给绞杀。寒冬腊月，内狱冷得可怕，郭宁裹着厚厚的棉衣和斗篷，都被冷得直打哆嗦。只有一炷香时间，小主别让奴才为难。麻烦公公了。云儿，他想站起来，嘶一声又坐了下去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受伤了？这些该死的太监竟敢对你用刑！没有，
就是绳子捆的时候破了点皮。破点皮会这样？快给我看看！郭宁硬是拉起他的裤脚和袖子，手腕和脚腕上一圈青紫交错，血痕累累。该死的混账，竟把你勒成这样，该怎么办才好？阿女，你别哭啊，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哪里好了？这里又冷又阴，连床被子都没有，晚上可怎么过？你等着，我待会儿就去拿床被子来。还有啊，我去求太后，可是太后也没办法。你就别难为太后了，这次毕竟是顾云香流产，皇上大概是要气疯了。如果殿下在的话就好了，殿下肯定不会让你被抓起来。赵元景不在，皇帝暂时也是不会处死我的。对了，有件事我跟你说，燕儿在太后那里呢，太后说她暂时帮着照顾，都怪我没用。太后愿意照顾燕儿，自然最好。好了，阿年，这跟你也没关系，别太悲观，车到山前必有路，肯定有办法的。这件事我怎么也想不明白，分明只是个意外呀。说起来，若非顾云香非要去抱燕儿，燕儿手里的佛手怎么会掉，她也就不会摔倒了。世上哪有那么多的意外？到时间了，云儿，你且忍耐几天，等殿下回来，他一定能救你出来的。我知道，你别太担心了。云黛伸手抱抱他，在玉官的催促下，郭宁不舍得离开。他走没多久，又来了人。这才2天，就迫不及待地跑来。要说你不是为了看好戏，我真是不相信啊。顾云黛，你曾经想过自己会有今天的下场？还真是没想过。所以，这次还真是你故意陷害我？你觉得呢？我倒不是觉得你善良，而是没想到。所以，事先你就已经知道自己怀孕了吧？当然，我知道。我费尽心思的在围猎场上得到皇上的宠幸，难道我会不知道自己怀孕了吗？顾云香，你够狠，你对我就有这么深的仇恨？没错，我恨你，从小到大我就恨你，我样样比你强，就因为你是嫡女，我是庶女，我就什么都比不过你。你有的我都要抢来，父母的爱，包括哥哥，这些你已经都得到了。你既然名声败坏，为什么不老老实实的待在潘家，做个可怜的弃女？可你偏不安分，竟攀上了太子殿下。不仅如此，你还要回到顾家，耀武扬威，你甚至害死了我的娘亲。我的娘亲一直是那么的可怜，我以为我努力得到父亲的宠爱就能让她好过一些，可你为什么要逼她自尽？你知道她死得有多可怜吗？当时我就发誓，就算是付出一切代价，我也要报仇。可笑。你说谁可笑？我说你可笑，高姨娘可笑。哎呀，你说你们啊，怎么戏这么多呢？真他妈戏精！你胡说什么？人的出身呢，自己改变不了。你是庶女，人家是嫡女，这就是你恨人家的理由吗？这天下庶女多了去了，怎么没见个个都满腹怨恨啊？你要怪，倒是应该怪顾红苗，怪高氏。如果高氏不做妾，也就不会生出你这么个缺德玩意儿。我娘都死了，你还敢说她？你娘死了有什么了不起？顾云香，你可真不要脸！高氏自己承认残害嫡女，她的下场难道不是咎由自取吗？你凭什么怪我？是你逼死了她！难道说高氏是为了你背了黑锅？你胡说什么？我娘
我娘是被你逼死的。果然如此啊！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当初害我的人你是主谋吧？高氏主动撞墙也是为了你，所以说高氏的死完全是你这个不孝女一手造成，你倒怪罪到我头上，要脸吗？胡说八道，都是你顾云黛，如果你不回来，我娘就不会死，我就是死我也不会放过你，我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叫个屁啊！顾云香被打得坐到地上。不管如何，你害我小产，所有人都看见了。顾云黛，你就在这里等死吧。这一次，你彻底输了。是，这世道谁狠毒谁厉害，我哪能比得上您顾婕妤呢？连自己肚子里的孩子都能害，这份毒辣，我对您心服口服。那又如何？只要能杀了你，我愿意付出一切代价。至于孩子，只要我有皇上的宠爱，我还能生。而你呢，顾云黛，你就只能像一只肮脏的耗子，在这阴暗冰冷的内狱中慢慢等死。你信不信我现在就能掐死你？你动手啊！你别忘了，你还有个儿子呢。如果你敢杀了我，你那宝贝小皇孙将会如何？你想过吗？他慢慢向外走，走到门口，回头笑道：二姐姐，就安心的走吧。你的好儿子，我会替你好好照顾他呢。云黛随手抓起桌上一只瓷碗，3两步追上去，一把揪住他头发，碗就朝他头上砸，骂道：真以为我不敢打你吗？什么东西啊！我就打死你这个毒妇，一了百了。顾云香刚小产，身子虚弱，哪里是他对手，当时被打得脑袋流血，高声尖叫，叫声很快引来狱官，把他们俩强硬分开。醒了，吃饭。秦王殿下。他把食盒放到小木桌上，看着他。是啊。王爷，您从西北回来了？是，刚回来。那太子呢？他也回来了吗？如果他回来了，现在来的人就不是我了。他为什么没跟王爷一起回来？他受伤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他没事，只是有点事情耽搁了，会晚2天回来。哦，这样。那个靳大人呢？不知怎么地，他始终有些怕秦王，感觉他身上都是杀气，本能的不想跟他太接近。近来有事，来不了，拜托我来给你送饭。那些狱卒喝了点酒，睡得很香。王爷比靳大人聪明。西北那边一切顺利吗？顺利。赵元景他也不会武功，打仗的话有没有受伤啊？没有。赵叔的回答很简洁，看他眼巴巴的眼神，就又补充了句：谁说他不会武功的？他只是懒，其实武功还不赖。他确实懒懒的。直到云黛吃完饭，赵叔才开口：我以为你不算笨，怎么元景才离开没多久，就落到这般地步？王爷刚回来，对宫里发生的事情还不知道吧？你说。皇上最近有个宠妃，名叫顾云香。王爷对宫里的事情大概也了解。顾云香跟我不对付，千方百计要对付我，偏皇帝极度宠她，我能不在吗？你被关起来，就是因为跟皇兄的妃子关系不睦。顾云香小产了，皇帝认为是我干的。是你吗？当然不是了，我都不知道她怀孕。我要知道她怀孕的话，我肯定离她800米就闪。她就是故意隐瞒自己怀孕的事儿，她想要害我。人家连自己孩子都能豁得出去，我这关起来也不算什么。这事儿可大可小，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
我带你出去避几天，等远景回来，他自会处理此事。2，乖乖的在牢里待着，我让人以日送3餐和炭火过来。我还是在牢里等他回来吧。他现在毕竟不是一个人了，做事不能不计后果。他若这么走了，再激怒皇帝，牵连了燕儿和红豆他们，就麻烦了。可以。戒了内狱，还能吃得这么好啊？我这挺滋润的。那盘子里放的什么？与你无关。被关进这里来的，都是犯了大事儿的。你当自己还是从前金樽玉柜的主子呢？娘的，瞧瞧这儿，这还叫牢房吗？过得比我还好。哥，给我们俩也留点。我看这女人油水挺多，都阶下囚了，还能过得这么滋润。你们还愣着做啥？该拿的拿。于是几个狱卒一起动手，把牢房里能搬的东西都搬走了，包括云黛的被褥等物。眨眼功夫，他们就把牢房搬空了。走啊！你们先出去，把酒热了等等我，我一会儿就来。美人儿，你犯了大事儿，也没几天活头了。这临死前，不如跟了爷，也让你快活几天。你找死？小美人儿，看来你还是没睁开眼看看自己现在在哪里。识相点，跟了爷，也让你过几天好日子。否则，这冰天雪地，你连床边被褥都没有，等着活活冻死啊！你知道那些被冻死的人都是什么模样吗？我不知道，但你被活活冻死的模样，我还是很有兴趣看看的。真以为自己还是个贵人？爷今天叫你尝尝爷的厉害！找死！下一瞬，胖狱卒被一股大力抓起来，狠狠扔到了墙上。他神色暴戾，杀气腾腾。殿下，奴才知错，奴才该死，你饶了奴才，奴才再也不敢了。徐虎走过来，把胖狱卒提了出去。黛儿，我回来了。云黛一头扑到他怀里，紧紧抱住他。原来要笑的，可说出的话却带了几分哽咽。赵元景，你怎么才回来？对不起，我回来晚了。我在回来的路上得到小皇叔送来的信，才知道你出事了。若我早知道，我一定会再快一些。云小主别怪殿下，殿下起码1天1夜没睡觉，才这么快赶回来的。再怎么样，还是要吃饭睡觉的。我心里着急。赵元景仔仔细细看着他的眉眼。回来之前，我担心你在这里吃苦受罪，现在看着好像还胖了点儿。来，我这里还有茶水点心，你先吃一点，垫一点。云黛拉着他坐下。这种冰凉凉的地方，你也待得住。走吧，跟我回去。去哪？回东宫。可我还在坐牢。这次不是什么小事儿，你应该也听说了吧？我知道，是顾云香小产的事情。如今你父皇最宠的女人便是她了。她这次小产，皇上大发雷霆，没直接处死我，都是看在你和燕儿的份上。上次你说什么来着？你说皇上有分寸，不会要顾云香，事实呢？亏得你还那么笃定，分分钟打脸。赵元景有点尴尬。父皇年纪大了，有时糊涂。他发怒的时候可是一点都不糊涂。你要是直接把我带出去，皇上知道了，岂不更加生气？万一叫人一刀砍了我，那我也太冤了。爷都回来了，还能叫人砍了你？这样，我先去见父皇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会儿。他嘴里说着，手却还是抱住他，舍不得松开。你怎么穿这身盔甲了？还挺好看的，像个年轻将军。你喜欢的话，我每天都穿给你看。每天穿？别闹。等我来接你。把那个玉冠扒光了，扔到雪地里。孩子殿下饶了奴才吧，奴才知道错了，
奴才再也不敢了。该死的狗东西！宫里的小主也是你这狗东西能觊觎的，不知死活，死不足惜。问问他是谁指使他。徐虎上前就把胖狱卒一顿打，胖狱卒杀猪一般的叫唤：奴才是一时糊涂，猪油蒙了心，才敢做出这种事儿啊！奴才该死，奴才再也不敢了。殿下饶了奴才这条狗命啊！无论徐虎如何拷打，他就是翻来覆去这么几句话。那就让他尝尝被冻死的感觉。小皇叔也没见到父皇。不用找了，我刚才打听过，他现在正在御福宫。别说你了，咱们的国公爷在太和门前跪了1天了，也没能见到皇兄。国公府的势力全都被这叔侄俩连根拔除。赵元景耽搁了几天，是为了收集国公爷的罪证。现在国公爷正跪着请罪呢。小皇叔，咱们就别在这里傻等了，去御福宫。要去你自己去，本王可不去。我来呢，就是要禀报西北的军务，早点晚点无所谓。既然他不在，那我就回王府睡觉。哦，对了，你的那个小侧妃，赶紧弄出来，怪可怜的啊！这不正着急呢吗？想见那老头，他又躲着，真的是。小皇叔，你说我若是为云黛求情，父皇能放了他吗？不能，你那小侧妃犯的错，又不是小事儿。若是小事儿，太后就解决了。你以为你跑到皇兄面前说几句好话，就成呢？皇叔有办法？没有，你自己的女人，自己想办法就好。元景，你也不必太担心，有燕儿在，皇兄不至于真的要顾云黛的命，只是能不能放出来，就难说了。但他要的不仅仅是保住云黛的小命，还要他安安稳稳回到东宫。所以，你想到办法了吗？其实我回来之前，在路上就想好了，这次我去西北也算是有功的，我不要别的赏赐，只用这功劳换黛儿。小子，你也算长大了，有点担当。如果你的功劳不够，小皇叔的那一份也一并拿去。哼，那多不好意思呀，侄儿就不客气了。本王一把年纪辛辛苦苦的，倒是为你白忙活一场。赵元景赶到御福宫，却被门口的易公公拦住了。皇上这会儿有事呢，说是什么人都不见，也让您才回来。要么您先歇一歇，换身衣服再过来。少废话，进去通报。易公公只得转身进去，跟皇帝禀了。朕不是说了，今天谁也不见吗？可太子才回来，像是说有要紧的事情。西边的事情不都处理好了吗？别的事情明儿再说。父皇不见儿臣，儿臣就在外面等着。他就站在雪地里，这么一等就等到了天黑。殿下，您都2天没合眼了，好歹先喝口热汤啊！在这站着，气不都冻坏了吗？云小主若是知道，也该心疼了。你不多嘴，他怎么会知道？哎呀，奴才自然不会多嘴，但殿下贵体要紧呢。眼看着皇上今儿是在御福宫住下了，咱们还是明天再来吧。你没看出来父皇这是故意不见我吗？殿下，您既然都知道，又何必还等着呀？我倒要看看，父皇是不是要为了个婕妤，不要我这个儿子了。刘德全苦着脸，不知该怎么办才好。倒是静兰来了，悄悄给他出了个主意。刘德全忙去求见太后娘娘。哎，这么冷的天，太后再着了风寒可不好。你倒还知道天气冷。元景在外头被风吹了1天，你怎么没心疼心疼他呀？朕今天不太舒服，早就说了不见人。元景也真是。元景这2个月在外面辛苦，还不是为了你的江山？他本就身子不好，回来一口热茶没喝上，就要见皇帝一面，皇帝反倒晾着他。朕见他便是了，太后别生气，免得气坏了身子。赵元景被叫进去的时候，整个人的身子都有点麻木，被冻的。
太后心疼的眼眶发红，赶紧叫人伺候她更衣，端来姜汤。朕说了叫你回去，你在外面站着，是在威胁朕？儿臣不敢，儿臣只想让父皇放了云侧妃。朕还以为你要说什么政务大事，原来就为了个女人。云侧妃残害皇嗣，朕关了她，你不服吗？儿臣不服，当初连顾婕妤自己都不知道有孕，云侧妃又怎么会知道？不管她知不知道，结果已经造成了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边境，你身为太子，不会不懂吧？当时的事情只是个意外，云侧妃何错之有？若燕儿说犯错，错的倒是燕儿，父皇为何不把燕儿关起来？燕儿年幼不懂事，她做母亲的就该代为受过。常言道，子不教父之过。既然是燕儿犯的错，那就让儿臣代为她受过。放肆！既然你愿意，那就滚去那个待着。儿臣谢父皇恩典。其实我在这里挺好的，等过几个月皇上消气了，再慢慢想办法便是。你跟皇上对着干，那不是自讨苦吃吗？笨死你了，这是父皇恼怒之下说出的话，你还不赶紧离开？等他醒悟过来了，我不是白费劲儿了？没明白？赵元景拉他坐到腿上，仔细解释给他听。咱们俩身份不同，我是太子，父皇还能真一直关着我啊？太后和宗室还有百官朝臣们也不答应啊。这天下虽说是父皇的，但大多数事情他一个人也做不了主。有点道理。傻妞，你一个小小侧妃被关了也就关了，前朝不会管。但我这个太子若是被关了，那就出问题了。何况爷还刚平了西北的乱，立功回来的呢。殿下威武。他左右打量他，没受伤吧？没有。真没有？青青若是不信，我可以脱了衣裳让你仔细检查。别那么肉麻嘛，轻轻轻轻的，听着就起鸡皮疙瘩。赵元景朝木板床上一躺，招手。我约莫会被关好几天，来，抱抱，让爷一解相思之苦。你和徐虎送他回平乐院。爷，这行吗？皇上的旨意，你敢不遵？奴才不敢。云小主，咱走吧。舍不得爷啊，走吧走吧，让爷睡一会儿。他歪头就睡着了，2天没合眼，实在是又累又困。云黛心里酸酸的，看了他一会儿，走过去，在他腮边印下一个吻，然后才跟着刘德全离开。太子进了内狱，这可不是小事儿。等皇帝回过神来的时候，已经传得前朝后宫人尽皆知了，他差点气晕过去。这个逆子，朕饶不了他。皇上，您别气了，太子殿下也是关心则乱。再者，昨晚您都把话说出去，也算是圣旨了。朕是被他气昏了头了。唉，太子殿下对二姐姐真是一往情深，千里迢迢赶回来，不吃不喝，为了二姐姐，自己身子也不顾了，甚至跟皇上您顶撞。皇帝一下子有点警醒，他只顾着生气，竟没意识到太子为了顾云黛已经做出了太过分的举动。太子可以宠爱女人，但不能为了女人不顾一切。看来顾云黛这女子是不能留了。亲王殿下。小丫头片子，胆子倒是越来越大，随随便便就往宫外跑。你倒是嫌自己身上的罪名太少啊。王爷，您知道太子的处境吗？知道。王爷有办法吗？先坐下喝口水，等我吃完了再说。云黛正口干舌燥，也就不客气，拿起桌上一个长得怪好看的杯子，一口灌下去。这是茶水。那是酒。酒？西北那边带回来的，当地特产的一种酒，而且是烈酒。云黛一下想到喝酒误事那个晚上，心里有点慌。管家，
端碗醒酒汤来。醒酒汤灌下去了，云黛还是一阵阵的开始发晕，酒气上涌。小皇叔，你快去把赵元景放出来啊！你先松开我。不松。你算什么皇叔啊？你侄儿都被关了，你还有闲心在这吃吃喝喝的？赵叔把他的爪子扒拉开，理了理衣袍。本王只是臣子，岂能随意管人家父子之间的事情？你必须得管，侄儿也不是个儿吗？你这个女人，不要胡搅蛮缠好不好？你是什么狗屁王爷啊！手握重兵，连个老糊涂的破皇帝也管不了。赵叔皱眉朝门口看了眼，管家赶紧闪人，周围静悄悄的。皇上要教训元景，但不至于要他的命，倒是你，恐怕不太好啊。赵元景不好，我也不好。你想要我做什么？你去把皇帝老儿打一顿，叫他清醒清醒。不行，还有别的事吗？马桶在哪里？什么桶？云黛吐完了，头昏无力。到屋里去。来吧。自己爬起来。如果还想让我帮你的话，就过来，否则就闪远点。再吐本王府里，本王收拾你。谁知站得猛了，眼前一黑，一头栽倒在地，整个人都扑在了雪地里，吃了一嘴的雪。真蠢。你还好吧？王爷，您真的有办法帮我吗？你可以自己想办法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，我可以适当帮忙。可是皇上一直待在御福宫不肯出来，别说宗室大臣了，就是太后、柳贵妃他们也不能硬闯进去啊。要把一个人从屋里逼出来，办法还是很多的。说是一般人，办法是很多，可对方是皇帝呀，我总不能放把火。他不由抬眼朝赵叔看了眼，赵叔正好也在看他，四目相对。某个夜晚那场大火同时在他们心头浮现。怎么怕了？真是个有贼心没贼胆的。王爷别说这种话了，狗急了还跳墙呢，人被逼急了什么都做得出来。哟，还急了？既然你求本王帮忙，本王也不能白帮。王爷有什么条件尽管提，只要我能拿得出来。你能有什么东西？我给王爷做饭。本王还需要吃你做的饭吗？你会的，卢姑姑也会了。其实我还有很多他不会的菜谱。比如呢？王爷吃过牛排红酒吗？什么酒？我会酿葡萄酒，比那些刺鼻的白酒好喝100倍呢。赵叔还真没听说过葡萄酒这种东西。王爷吃过咖喱饭吗？不曾。我会的菜谱啊，成千上万。除了我，这里再没有旁人会做了。王爷就不想尝尝吗？何况救的人啊，是您的亲侄儿，也不是外人啊。其实你刚才说的办法，也不是不可行。什么？不会是要放火吧？那里头住的可是皇上，您是皇兄，您真不怕出事儿啊？放火的目的，只是把他们从御福宫逼出来，又不是要烧死他。你怕个屁呀！王爷真胆儿大。这就叫大胆？那你可真是没见过真正胆大包天之事。此刻雪不大，夜深人静，正是放火的好时机。要不要放，你自己想清楚。烧御福宫跟宜春宫可不同，那里面是皇帝，万一被查出来。本王放的火从来就没有被查出来过。你看远景查了那么多天，查出来了吗？没有。我觉得赵元景也没有用心在查。你以为大理寺刑部和内狱是摆设？那现在就去。你先回宫去。王爷，您千万注意安全，还有悠着点儿。这样的雪天，火大不了。不要命是吧？把他拖出去斩了！
以一儆百。当场来2名侍卫，把那言官一左一右抓住。皇上此举，无父子，无夫妻，无君臣，天欲亡我大周朝啊！皇帝气得差点昏厥，这些该死的言官真他妈不要命，什么都敢骂。偏偏他们就是不要命，还以此为荣，前仆后继。皇上，郝大人也是一片忠心，若是砍了他，以后朝中还有谁敢说一句真话？那就把他拉出去，给他20棍子。没想到那言官更兴奋了，终于因为直言相见而被打了呢。以后这青史上也该留下他郝志祥的大名了。其余言官纷纷露出羡慕的眼神，就叫得更大声了。皇帝，你闹够了没有？儿子只想给太子一个教训，母后就别管了。国家大事都是你皇帝做主，哀家一个老婆子自然不该插手，可你也闹得太过了。眼儿丁点儿的孩子在我那里整日哭闹要爹爹娘亲，你怎么忍心？燕儿知道要父母，可朕的孩子呢？顾婕妤腹中孩子还没有见到朕一眼就没了，朕不伤心难过。要怪只能怪顾婕妤没有福气。太后言辞犀利。总之你要宠谁哀家不管，但你不能动摇国之根本。哼哼，朕又不止太子一个儿子，能当太子的也不是只有他赵元景。他愿意为了个女子主动进监牢，朕怎能不成全？太子也是一时义气。好，只要他亲手押着顾云岱谢罪，那朕这次就饶了他。这个混账逆子，他以为他不肯出来，朕就拿他没办法了。来人，把云侧妃也给关进去。云岱被几个太监捆了手，又被拉到了内狱。赵元景一看就怒了：殿下，你冷静。我就是不做这个太子，也绝对不会让你再次被关进来。云岱虽然感动，但也不能让他胡来。你就算不在意自己，难道也不管我和燕儿了吗？还有太子妃和阿宁他们，我们都依靠你啊。对不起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你。不要说对不起，不是你的错，怪我自己太掉以轻心了。殿下，你出去吧，不要再跟皇上置气，你毕竟还只是太子，斗不过他的。你别怕，我不会有事。父皇想废我这个太子还不能够。废除太子是一件大事，若是没有足够的理由，宗室朝臣都不会答应。而赵元景除了护着云岱，并没有犯任何实质性的错误，甚至他还刚刚在西北立了大功，何况太子还有秦王的支持。皇帝气得头疼，去了好几个御医诊脉开方子。顾云香亲自端着碗喂他吃药。你不好好躺着，又起来做甚？妾身没事，天天躺着也怪累的。皇上心情不好，妾身心里也不好受。妾身只是个女人，帮不上什么忙，但伺候皇上喝药还是做得到的。你呀，真是让朕不知说什么好。你越是这样，朕心里越不好受。朕只是想惩罚云侧妃，可你看看太子，顶撞忤逆，我看他是要反了。不至于，太子爷也只是紧张二姐姐，不会做出更过分的事儿来的。太子还会做什么更过分的事情？难道他还敢为了个女人做出大逆不道之事来？疑心就像一颗种子，只要种下了，就会慢慢发芽。天一亮，就换来了心腹虎卫统领，让他去秘密处死顾云岱。岱儿，你做的鱼汤真好喝。你也觉得好喝？我在西北的时候吃的不太好，就跟小黄叔晚上去打猎，但小黄叔烤的也实在是难吃，还是我们岱儿的厨艺好，哪里都比不上。难怪我看你们两个都瘦了。你见过小黄叔了？见过。
你知道玉福宫那把火吗？嗯，我去让小黄书帮的忙。你够胡闹的，小黄书也是，竟陪着你胡闹。要没有那把火，你父皇还不知道要在玉福宫躲多久呢。哼，这把火放的可太好了，我只气没能把过银香给烧了。我的意思是，你竟然敢招惹小黄书，让他给你放火？说吧，拿什么条件交换的？小黄书可不是白白供人驱使的。用我的厨艺啊。有时候我觉得我除了厨艺好，别的什么都不会，怪没用的。但是吧，说是遇到了吃货，就是很有用了。那小黄书得负责把你救出去，否则谁给他做饭呀？也不能都指望他。小黄书毕竟身份比较敏感，又手握重兵，他若是随意开口乱来，大概会被扣上谋反的罪名。你倒是有点小聪明，不过你说的对，小黄书的确需要保持中立。他跟我关系比较亲近，已经是有点犯忌讳了。若是在这个时候为我出头，也许能救我出去，但从此也会被父皇猜忌。一名守卫边疆的将军是不可以被猜忌的。云黛想到了岳飞的下场，默默点头。两人正说着闲话，就听见外头有轻微的响动。又下雪了吗？今年这雪啊，真够多的，入冬以来下了好几场了。下雪多，来年田里才不会缺水，百姓们有粮食收，能吃饱肚子，才不会闹事。赵元景嘴里笑着，心里却有些警惕，悄悄换了个位置，把云黛护在身后。忽听嗖的一声，赵元景脸色一变，猛地站起身，长袖一甩，裹住了飞来的利剑。别怕，殿下有刺客。电光火石间，赵元景已经明白了，父皇要杀云黛。陛下，陛下您还没睡呢吗？外头如何了？惊动了锦衣卫，没有成功。现在殿下和云侧妃正在殿外等候着陛下呢。这帮废物！太子殿下武功不弱，加上有个徐虎一直在暗处保护着，这所以就……罢了，叫他们在书房等着。儿臣见过父皇。也不是个绝色美人，就值得你这般。你要说为了陈雪燕如此，朕倒还理解些。顾昭仪的容貌比云黛差得远，父皇不照样宠爱有加吗？若论容貌，顾昭仪连刘贵妃一根头发都比不上。哼哼，朕没有放你们出来，你倒是敢出来。内狱中有刺客，父皇还不知道吧？什么？皇帝神色不变。你跟着亲王从小习武，区区几个刺客，奈何得了你吗？他们自然奈何不了儿臣，可云侧妃不会武功啊。既然刺客已经杀了，你不回去牢房老实待着，好到朕这里来做甚？儿臣不想回去。儿臣和云侧妃被关了这几天，父皇也该消消气。顾昭仪的事情，说到底并不是云侧妃的责任，她已经吃了苦头，这件事就到此为止吧。皇帝听他这话说的有服软的迹象，就没说话。其实他也觉得蛮累的，他正犹豫呢。皇上，我们小主不好了。他怎么了？小主才刚醒，就下地找水喝，谁知吹了点风，就一直咳嗽，刚才都咳血了。怎么好端端的咳血了？自从小主小产后，又在牢房受伤，身子就一直虚弱。皇帝听了心疼不已，再看见赵元景和云黛，那点子心软就彻底消失，火气也蹭蹭蹭的跟着上来。顾云香这坏种，他捏捏赵元景手心。黛儿你怎么了？你醒醒啊！父皇，云侧妃不行了，她一定是中毒了，一定是那帮刺客干的。朕的护卫怎么可能用毒呢？父皇，穿御衣吧，多穿2个。赵元景本想趁机带着云黛回东宫，
谁知皇帝多长了个心眼子，竟不许他们走。他用眼神告诉赵元景，如果顾云岱敢装病欺君，他会立刻就要了他的脑袋，一刻钟都不会耽误，斩立决。如果云岱是装的，您老人家宠的那个小妃子就不是装的。呸！如何了？这个女子看着娇俏无害，谁知如何狡猾。皇帝心里生气，怎么看云岱怎么生气，又想到他害顾云香小产，就更生气了。恭贺皇上，恭贺太子殿下，云小主是有喜了。你好好诊了吗？微臣自立前，求皇上让孟御医再来给云小主诊断一番，才能确定。他倒是机灵，孟御医正在里头给顾云香看病呢。孟不凡，过来。皇上，微臣在。去，给云侧妃诊脉。孟御医应了声，忙又跪在地上给云岱诊脉。云小主，这是喜脉啊，恭喜殿下。你确定？这可不是小事。怀孕多久了？如果朕没记错，云景在外2个月了吧？微臣的诊断从不会出错。据微臣的诊断啊，云侧妃怀孕的确是2个多月了。微臣的诊断也是如此。赵元景一下子想到了他临走前的那个晚上，没想到竟被他说中了。她怀孕了，她真的怀孕了。这下可好，还怎么扔啊？不但不能扔，大概还得好端端的把人给放回去。皇帝郁闷的要死，却又只能憋着。她为什么会晕倒？什么时候能醒？身体如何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胎儿好不好？他浑然忘了云岱是装晕的。孟御医医术高绝，哪里看不出云岱是装的？哎，殿下别着急嘛，云侧妃晕倒只是过于劳累的缘故，好好歇着，很快就会醒过来。她身子有些虚弱，别的没什么问题，胎儿也很好。微臣会开几副安胎药，让云小主按时服用。父皇，儿臣现在能把云侧妃送回东宫了吗？娘的，老子的女人怀孕就没了，你个小兔崽子的女人倒是安安稳稳怀上了，都2个多月了，到3个月就稳了。滚出去，别在朕面前碍眼。儿臣遵旨。皇上，这也是咱宫中的喜事儿啊。顾云岱这女人，他忽然想到自己派虎卫去暗杀他的事情，乖，幸亏太子还算有点能耐，把派去的虎卫都干掉了。虽然皇帝不待见云岱，但对于皇孙还是很欢迎的。岱儿，你都听见了吗？你怀孕了。我听见了。爷就说了，一定让你怀上。果然如此，也真厉害。他抬手放在自己的腹部，心里的感觉怪怪的，有欢喜和满足的情绪在慢慢浮荡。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肚子疼？我马上传御医。我好像喝酒了。喝酒？是啊，我当时也不知道自己怀孕，我竟然喝酒了。什么时候喝的？就前几天，我去秦王府找小皇叔，我不知道他桌上那是酒，就喝了，还是烈酒呢。酒对胎儿会有影响吧？况且我当时几乎喝醉，还喝了醒酒汤，醒酒汤里也不知都加了些什么，也不知会不会对孩子有影响。嗨，我还以为什么事呢，不过是喝了点酒，能有什么问题？以后不喝了便是。可是万一对孩子有影响呢？不会的，你别太紧张。女子不知道自己怀孕前喝酒也是常有的事情，哪里就能都对孩子造成影响了？就说咱们那位皇后娘娘，她可是个好饮者，怀老四的时候不知喝了多少酒，你看老四不是照样好好的？我看四皇子不太聪明的样子。哈哈哈，你去见小皇叔竟然还喝醉酒，为什么没跟我说？那会儿你在牢里呢，我怎么跟你说啊？再者，我也不是故意的，
你小黄叔也不是故意的，别生气了，我好累呀。你太不当心了，自己怀孕2个多月了，竟然没有察觉。若是早一些知道，何至于受这么多罪？自从你走后，我哪里过了几天清闲日子？先是你的陈侧妃折腾，然后就是顾云香作妖。何况我的月事本就不怎么准，有时候2、3个月一回也是有的事，我就没往那方面想。唉，如果早知道怀孕，我肯定不喝酒，什么都不干。刚才你说陈雪燕是怎么回事？她是被我算计的，我无意中得知陈雪燕要对燕儿下手，我就将计就计，反而把她算计了。正好刘贵妃掌管后宫要立威，我就顺手把她送进冷宫了。趁着你不在，把你的妃子算计了，你不生气吧？赵元景低头在他脸颊亲了下，笑道：干得好。国公府已经完了，还留着陈雪燕过年吗？哦，年都已经过完了。元宵还没过呢，不算过完年。过几天元宵，带你出去看灯会。不想看，怪累的。那就不看。既然你把陈雪燕送出了东宫，不如顺手把郭良远也送出去。你说什么？郭宁，不认识？爷可没碰过他。与其让他把东宫当尼姑庵，倒不如让他出去。怎么不说话了？阿妮也不是自己要进宫来，所以我放他走啊。殿下没明白我的意思，他进来是身不由己，难道出去就能自由自在了吗？他在东宫过得不好，之前一直被陈雪燕欺压，也因此跟娘家闹翻了。你要他出去，让他去哪？他可以再嫁。她一个做过太子良缘的女人，上哪儿嫁去？谁敢娶？她娘家能容她吗？殿下还是想得太简单了。我也不是不知道这些，只是让她一辈子待在宫里，也是白白耽搁她罢了。我是无所谓的，只是见她与你关系较好，才这么一说。我不是父皇，也不想什么雨露均沾。那等什么时候，我问问他的意思。云黛知道郭宁的心思不在太子身上，只是宝欣已经做了公公，他还有什么指望吗？依你所言。赵元景走得慢腾腾的，自从知道云黛怀孕，他整个人都变得柔和了许多，抱着云黛像是抱着一块易碎的琉璃。殿下回来这么久，就一眼都没来看过我，他心里没有我，一点儿也没有。小主，国公府出事了。我知道。刚才奴婢去领饭，听见有宫女说咱们国公爷自尽了。不可能的，父亲雄才天下，一世英名，怎么会自尽？陈雪燕说着就猛地站起身，一巴掌扇在他脸上。是哪个狗奴才敢造这样的谣？你还不去把他乱棍打死？小主，您清醒点，这都是真的。国公府被列了许多罪证，皇上发怒，如今国公爷不在了，夫人和世子爷他们就只能指望小主您了。指望我？你看见了吗，莲萍？这里是冷宫，我自身难保，怎么去帮他们？小主，只要您活着，就一切都有希望。那个顾云黛，她有什么？她不过是生了皇孙，如今又怀孕，就被捧上了天。小主，您不能放弃啊！提到云黛，陈雪燕几乎咬碎了银牙。她恨云黛，嫉妒云黛，每次看见燕儿都恨不得掐死她。但她分明还没有行动，就被云黛这个贱人给陷害了。小主，您还这么年轻，容貌倾城，千万不要放弃啊！虽然国公爷不在了，但夫人和世子爷还在。
让我想想，好好的、仔细的想一想。云丫头怀着孕呢，你带她出去散心可以，得小心这些，别叫人磕着碰着了。皇祖母放心，孙儿记得。对了，还有件事儿，哀家和刘贵妃给你三弟选了个王妃，你三弟的意思必须要皇后看过同意了才行，你怎么看呢？鲁王赵元齐是皇帝嫡子，他娶王妃要让皇后看过也是可以理解的，何况皇后只是被关禁闭，还没被废呢。这件事太后和刘贵妃做主便是，定的是谁家的女子？是清溪明氏家的女儿。明氏是明侯爷的女儿？哪儿啊，明侯爷的孙女儿。郑永侯一向在清溪老家，过了年就要举家搬到京都了。虽说哀家没有见过那孩子，但听说也是知书达理、温柔可人的，给鲁王做王妃也是足够了。黛儿，你亲生母亲是郑永侯的女儿吗？怎么忽然问起这个？这可巧了，老三即将要娶的王妃就是明家的孙女儿，岂不就是你的表姐妹吗？这郑永侯也极度宠爱女儿，当年明氏生产云黛难产而死，郑永侯伤心欲绝，差点一刀捅死女婿顾鸿邈，后来就彻底决裂了，两家也没了来往。听说当年郑永侯也是一名猛将，他老人家脾气可大得很，他们来了说不定就能给你撑腰。得了吧，明家啊都觉得我克母，当年没把我摔死都是看在母亲的份上，我还指望他们能正眼看我呢。再者了，他们把宝贝孙女嫁给三皇子，三皇子跟你又不对付，这分明是增加了个对头。郑永侯可不是会结党营私的人，这事儿十有八九是皇后那里算计呢。他一直想要给老三找个势力强大的王妃，可以做他的助力。哼，他哪里知道父皇是最厌恶外戚势大干政的。既如此，就让他娶吧。准备好了吗？好啦，这身打扮如何？走吧，娘子。云黛随他走出东宫，却遇见了太子妃静瑶。殿下与云妹妹这是去哪里呀？我和云黛出宫走走，你最近身子如何？别总是在屋里，多出来走走，对身子好。妾近来很好，劳烦殿下惦记。昨夜又下了场雪，妾身想着御花园的梅花开得好，就想着折一只插屏，好看吗？不错。云妹妹怀孕，出门可要当心些。谢谢太子妃关心。云妹妹得空了到我那里坐坐，咱们说说话。我一个人住着也实在冷静寂寞。好，我记得了。那妾身就先回去了。走得远了一些，他回头看着赵元景和云黛手牵手的背影，神色安宁。主子看什么呢？今天是元宵，论规矩，殿下应当陪着太子妃才是。云侧妃有孕在身，殿下多陪着她，也是应当的。她有孕自然是金贵，但主子才是太子妃。自主子进宫，殿下虽然也关心，但从未留下过夜，主子如何能怀孕？我的身子你不知道吗？您的身子调理得挺好了。若是怀孩子，我会死，你是不是还坚持认为我应该怀孕生子？奴婢不是这个意思，一切自然以太子妃的身子要紧。殿下与云错妃，郎有情，妾有意，我不过是苟延残喘罢了，能有一日是一日了，还能奢求什么？那边的莲花灯很是别致，买一个带回去给燕儿玩。好。还没靠近呢，就冲过来两个男人，把那个摊子给踩了个稀巴烂。谁许你在这里摆摊子的？快点给我滚啊！再给我看见，我对你不客气。你们怎么不讲理呢？别人能在这里卖花灯，为何我不能？
老子说你不能就是不能，再不滚，老子打死你！云黛皱眉，赵元景朝徐虎使了个眼色。天子脚下，你们胆敢欺压良民？那两个都是无赖，一看徐虎这气势出手，就知道不凡，哪里敢硬碰硬，赶紧跑了。给他些银子，把花灯买下来。我们主子要买你这些花灯。云黛，你是？妇人的眼泪一下子流下来，站起身走过来，眼睛看着云黛，哽咽道：妹妹，你怎么不认得我了吗？我是姐姐啊。你是云武？顾云武，云黛的嫡亲姐姐，比云黛大了整整10岁。因为出嫁的早，云黛几乎没她什么记忆。但事实上，云黛出生后到5岁，云武照顾她最多，也最疼她。黛儿，真的是你？去那边茶楼坐着说话吧。姐姐，咱们去茶楼。到了茶楼坐下，云黛看他脸色不太好，衣衫也有些寒酸，就叫店家上些热饭热菜，让云武先吃些。吃完了，未免觉得不好意思，有些脸红。云黛笑道：玉竹，你叫店家再上些点心来，捡好的来。黛儿现在过得好，我就放心多了。姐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卖花灯？我听说姐夫也是个读书人，竟要你养家不成？他病了，一直吃药看诊，家里还有2个孩子要吃饭，我也是没法子。怎么能这般艰难？当初你出嫁也是带了好多嫁妆的，母亲留下的嫁妆不够你吃的吗？嫁妆都在婆婆的手里，那顾家也不管你。云黛轻轻摇头，眼泪顺着脸颊流下来。顾鸿淼这个王八蛋，嫡长女都过成这样了，他也不管，一心就想着自己的官职，这个渣爹。还有刚才那2个闹事的，又是怎么回事？姐夫得罪什么人了吗？他们是顾家派来的。什么？父亲觉得我在外抛头露面的卖东西，丢了顾家的脸，不许我在外面做买卖。这已经是这个月的第3回了。世上怎么会有这种父亲？不帮一把也就罢了，还让人欺负女儿。在他眼里，自己的官职、面子、家族的名声，比女儿的命要重要得多。顾云香被册封为香妃后，顾鸿淼也就水涨船高，如今做了工部尚书了，父皇亲自任命的。没了国公府打压，顾家如今可是意气风发。哼，难怪这么宠顾云香呢，如今果然是享女儿的福了。黛儿若是不乐意，也替你出气。顾家如今2个女儿都在宫里受宠，可是得意得很呢。他不是最看重官职和名声吗？那好，我就把他最要紧的东西一样一样拿走，看他那个宝贝庶女能孝顺他到什么时候。黛儿，你别乱来，如今顾云香做了香妃，你若是动顾家，皇上会不高兴的。姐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冲动的。你也真是的，既然有难处，为什么不找我？我想着你也挺难的，一个人在宫里，我帮不上你，哪里还能麻烦你？上回你被关起来了，我很担心。姐姐怎么知道我被关了？卑职想起一件事，当时小主出事后，有人托关系打探你的消息来着，莫非是姐姐吗？不是我，是你姐夫。他在衙门有2个熟人，就托关系问了，后来知道你做了太子侧妃，我才放心。云黛心中感动，原以为顾家没有任何人值得她留恋，没想到还有一个姐姐在默默地关心她。姐，你以后别出来卖花灯了，我有钱，还有母亲留下的嫁妆，你想做生意，我就把铺子给你，你想收租子，我还有许多田地呢。那些是你的，我自己也有，只是被婆婆管着。家里还有3个小叔，要读书，要娶妻，开销大。那是你的嫁妆，该你自己管着，你婆婆凭什么握着？她的儿子自己养，犯不着用你的嫁妆，真是不要脸。姐，你带我去你家，谁敢欺负我姐姐，我叫她好看。
云黛在徐虎和几个锦衣卫的保护下，带着玉竹红豆就去见韦母，要求他把云武的嫁妆全都交出来，并且现场写契书分家。徐虎，这件事你盯着。韦母和3个小叔子吓得直哆嗦，被锦衣卫盯上，以后还有什么好日子过？姐，你拿出嫁妆单子对照一下，有没有少的？哪怕少一个簪子，也叫他吐出来。哼，我是他婆母，他孝敬我是天经地义的，就是官家，也不能随便管呢。按大周律法，女子的嫁妆，婆家不能染指半分。你们韦家好歹也算是书香门第，竟霸占着媳妇的嫁妆过日子，要脸吗？我是个妇道人家，哪里懂什么律法？徐虎瞪一眼，他忙缩回脖子。别说是名门望族，就是寻常百姓家，谁家占了媳妇儿的嫁妆，也都是极其丢人现眼的事情。姐，莹儿的衣服都小了。啊，这是去年的衣服，这孩子长得快，今年冬天家里艰难，就没有添置新衣。这也太艰难了，大过年的，孩子连件新衣服都没有。长春念书吗？还没，说是7岁开门入学，但家里这个状况。姐，你也太老实了，你婆母拿着你的嫁妆，吃香的喝辣的，供着3个儿子念书，你自己的孩子却连纸笔都买不起。她是婆母，我只有孝敬的份。她对你不好，你还孝敬个毛线啊！现在你嫁妆也要回来了，完全可以让莹儿过大小姐的生活，你也太傻了。往常我敢说一句要田产铺子，婆母就要死要活要抹脖子，骂韦东来不孝。他正读书考功名，如何能败坏了名声？为了家里和睦，我只能忍着。谁知我的忍耐换不来婆母的善待。他就是看你性子软好捏，换个厉害的儿媳，不整死他才怪呢。黛儿，你以前性子也跟我一样，如今竟变了，姐姐心里真是高兴。姐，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我想着先分家，找个宅子搬过去，然后再请人帮我看铺子。找别人给你看铺子，你自己不行吗？我是挺喜欢做生意算账的，但是这样抛头露面，父亲是绝对不允许的。姐，到了这个时候，你怎么还在乎顾家的想法？我不想在乎，但是今晚上你也看见了，父亲是怎么对待我的。几个花灯被踩了也就踩了，若是铺子也被砸了，岂不损失太大？那是以前。姐，以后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想做生意就大大方方开铺子。顾家敢再动你一下试试，我绝对饶不了他。云武实在不想因为自己让云黛跟顾家交恶。这件事我会仔细再好好想想的。就算要自己管账，眼下也是不行的。你姐夫犯了腿疾，得人伺候，还有莹姐儿和长春2个孩子。姐，你又犯傻？凭你那些嫁妆，请多少奴婢不能啊？还要你亲自伺候姐夫？姐，以前我还小，帮不到你什么，以后有我在，我们姐妹相互扶持，你有难处，我不会不管。云武眼眶发热，忍不住抱着她。黛儿，你真是长大了，母亲在天之灵若是见到了，一定很高兴。云黛享受着这亲情，心中暖意倍增。郎中给韦东来诊治后，提着药箱走了出来。大夫，我相公如何了呢？夫人别太担心，别人的腿疾乃是长久待在阴暗潮湿之地，又不注意保暖所导致的。相公他一直伏案苦读，今年冬天几乎没有用过炭盆。这就是了。不过夫人你也别太担心了，这病情啊还没严重到没办法的地步。我已经为病人做了针灸，
可以是缓解疼痛，然后再定期服药，注意好保暖静养，会慢慢改善很多的。能正常走路吗？只要注意别再受寒，应该是无碍的。太好了，请您开方子，还有诊金是多少？他拿回了嫁妆，现在也很宽裕了。那位许爷已经付过钱了，包括诊金和药钱。回去后啊，我会让伙计定期把每天的药送过来，夫人尽管放心。云武要把钱还给徐虎，被云黛拦住了。姐夫没事就好了。姐，我记得我那份嫁妆里面有个3进的小宅子，给你们一家住正好，你们要不要搬过去吧？不用，我这里也有呢。当初咱们母亲出嫁的时候，外祖家大概把1半的家产都给母亲带着了。提到外祖家，云黛就顺便说了在赵元景那里听到的事情。外祖家真的要回京了吗？赵元景说道，应该是真的。他们家的孙女要嫁给鲁王做王妃，肯定是要送孙女出嫁的。我已经很多年没有见过外祖父了，真不知道他老人家身体好不好。外祖父很喜欢你吗？外祖父是很疼母亲的，只可惜后来。他想到云黛的出生，忙不再说下去。好在都熬过来了。外祖家肯定恨我呢，姐若是去见他们，就别提我了。如果外祖家不认你，我也不去见他们。母亲的事情谁也没有料到，跟你又有什么关系？姐，你真好。都当娘的人了，还这么爱撒娇。我还没有见过燕儿呢，什么时候能见见就好了。姐姐只要想见，随时来宫里见便是了。我能进宫？能啊，你是我亲姐姐，进宫看望妹妹有何不可？好，我一定去看你。还瞒着叶氏在外面养了个外室，不仅如此，那外室已经生了个儿子。叶氏一听，这还了得，当即就带人去了外室那里。谁知外室也不是省油的灯，就牵着儿子一纸诉状，把顾红苗给告了。父亲，你糊涂！凭你的身份，想要多少女人小妾不行，非要给外面那个女人脸面，还下聘迎娶，她也配？这若是闹出去，恐怕为父就要丢掉官职了呀。父亲先别急，我会在皇上面前替你说说好话，只要不闹大，应该不会有事。为父可就全指望香儿你了呀，你是咱顾家的指望，你不能不管为父啊。知道了，父亲您先回去吧。还有，没事别总进宫见我，影响不太好。好，香儿啊，你好好歇着，只是千万记着为父的事情，为父心里着急得很呐。我知道了，这件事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的，其实也算不得什么。父亲，且放心回去。顾云香胸有成竹，然而没等他跟皇上求情，在静兰的推动下，当即就有几个言官上了奏书，洋洋洒洒，言辞华丽，把顾红淼给骂了个狗血淋头，这就压不住了。皇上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皇帝指着折子，你自己看。顾云香捡起来扫了一遍，脸色也变得极其难看。顾红淼这才做了国丈多久啊？停妻再娶，贪墨贿赂，全都占全了。顾国丈，今儿的造型很别致啊。父亲，你们2个来做甚啊？当然是来看你笑话啊，不然你以为我们来雪中送炭吗？他觉得自己迟早被这个女儿给活活气死，他真后悔当初没把这个二女儿给溺死，现在后悔也晚了。顾云黛，你还有人性吗？他可是你亲爹。要把女儿淹死的亲爹，我可没有。顾承安，你说话最好客气点，否则顾红淼的现在就是你的将来。所以父亲变成这样都是你干的？是啊，我厉害吗？你这个孽障！顾红淼大叫一声，猛地吐出一口血，捂住心口，缓缓倒了下去。父亲，你们还不过来，快去通知母亲请大夫。
门子飞奔过来，把顾红苗给抬了进去。戴儿，这样会不会不太好？传出去对你名声也不好的。姐姐别担心，我又不考功名，又不做官，要什么好名声啊？你看人家顾云香都被骂祸国殃民了，不照样过得滋润吗？人家都不在意，我又何必在意这点骂名呢？顾云黛，你简直是个疯子，你不可理喻！你到底要把顾家害到什么地步才敢罢休？陈安，你干什么呀？顾云黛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你给顾家带来多少麻烦？你为什么一点没有自觉？顾家到底哪里对不起你？你这么害父亲，我真恨不得打死你！陈安，你疯了！你给我住嘴！大姐，你为什么要护着这个小孽障？他就是个白眼狼，扫把星！他还嫌把咱家害得不够，竟然陷害父亲，害得父亲被罢官。云武忍无可忍，一巴掌甩在顾承安脸上。大姐，你干什么打我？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？你用你的脑子想一想，如果父亲没有做那些事，别人冤枉得了他吗？不管父亲有没有做错事，他作为顾家的女儿，也不该主动害父亲。看不出来，顾大公子还挺护短的。你这算是帮亲不帮理吗？我只知道，他是我们的父亲，我们是亲人，谁害他，我们作为子女也不该这样。是吗？可我也是跟你们学的呀。你说什么？我是父亲的女儿吗？是你顾承安的亲妹妹吗？为什么我做错事的时候，你们不把我当作亲人，不护着我，却要把我扔到寒冷刺骨的潭水中？云武听着这话，泪水夺眶而出。何况我并未做任何错事，当初顾承安你口口声声说我败坏家门，要大义灭亲，为什么顾红淼做出这些不要脸的事儿，我就不能大义灭亲呢？请问你他妈是双标狗吗？顾承安不懂什么叫双标，但他能听懂那个狗字，也就很直观的能够知道这是个极具侮辱性的词。他很想发怒，很想把云黛狠狠骂一顿，但不知为何他却忽然骂不出来了。哼，让我告诉你，你为什么双标？因为你是个极度自私的人，你心里想的只有自己的利益，根本就没有丝毫亲情。妹妹名声坏，你觉得会影响到自己的名声，影响你的前途；而父亲被罢官，你想的也是会影响自己的生活和前途。说到底，你就是个自私卑鄙的无耻之人。我只是心疼父亲年纪大，毕竟你犯错又不是家人害的，而你却是主动害父亲的人。你怎么知道我不是被家人害的？什么？家里面谁会那样害你？顾云黛，你是失心疯了吗？承安，是你蠢！黛儿出事，你就只知道怪他、怨他、赶他走。你有真正的关心过他，去查一查他为什么会出事吗？我出嫁之前是怎么交代你的？我要你照顾妹妹，你可有关心过她一次？我怎么没关心她？是她不听话，总是使坏。我使坏？你亲眼看见我做什么坏事了？哦，让我猜猜，莫非都是顾云香告诉你的？不是。顾云香多好啊，温柔体贴，还会关心你、安慰你，符合你心目中所有好妹妹的标准吧？你说就说，别把三妹妹带上，她没做错什么。你刚才说是家里人害你出事，你说清楚。你没有脑子，也没有嘴巴，不会自己去查去问，别人告诉你什么你就信什么，蠢货！就你这样的，一辈子也没出息。你，顾承安被气得脸色紫胀。承安，你不如去查一查高姨娘是为什么死的。她还不都是被顾云黛逼的？你再说一遍。是他自己撞墙的。他好端端怎么会撞墙？还不是你咄咄逼人。如果他不是问心有愧，我叫他撞墙
他就会撞吗？顾承安啊，你就是个什么都不懂的蠢猪！你骂够了没有？你有什么隐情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既然你说你是被害的，那你说啊！我有什么义务告诉你呢？我是什么样的人，关心我的人自然会知道。你心里对我有成见，我解释了，你也不会信啊。何况我也不需要你相信我，你和你身后的顾家都去死吧。他拉着云武的衣袖说道：姐，咱们走。你不能走。顾云黛，就算高姨娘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，可父亲母亲他们并没有做错什么。母亲一向疼你，你又何苦要害他们不得安生？云黛笑了。你的意思是，顾红淼养外室是我唆使的？我是说，顾红淼贪墨也是我逼他的？还是说我冤枉他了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就算父亲做错事，可你不能雪上加霜。逻辑混乱的蠢货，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。他自己做了错事，迟早会败露的，不是今天，也是将来的某一天。而我跟你们没有交情，所以不会替他隐瞒。他的罪名是皇上定的，如果你再替他说一句话，你就是与他同流合污的无耻之徒。顾承安张口结舌，再也说不下去一个字。云黛抬脚离开。承安，你真是不知让我说什么好。咱们三个是一母同胞的姐弟，你怎么就非要听顾云香的满口谎言呢？三妹妹没有骗我什么。事到如今，你依旧执迷不悟。算了，随你吧。你愿意相信顾云香，你就继续。我相信时间会证明一切，只希望将来你不会后悔自己今天的选择。香妃娘娘，顾云黛说的事情是真的吗？大哥跟我这般身份，咱们兄妹骨肉，私底下你还是叫我三妹妹。是三妹妹，虽然三妹妹做了皇帝的妃子，还是如从前一样没有改变。这才对。大哥，你相信他说的话吗？他连父亲都可以毫不犹豫地陷害。我是觉得他会变成现在这样，总该有什么原因。也许都是我的错吧，都怪我抢了父亲的宠爱，不亲近他，他心里有些怨恨，也是正常的。三妹妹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我真的很后悔，如果我没有抢走父亲的宠爱，说不定他也不会这么恨我，也就不会害了我的孩子。三妹妹，你别哭，我相信好人有好报，做了坏事一定会受到惩罚的。顾云黛她做了这些事，她早晚会受到报应。顾云香泪水掉落下来，声音哽咽：大哥，我心里真的很难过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昨晚想了很久，觉得顾云黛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我这个做哥哥的也有责任。她小的时候我没有好好管教她，所以我以后会找她好好谈谈。但眼下父亲的情况很不好，他需要你的帮助。父亲的事情我不是不想帮，可我也实在是无能为力。之前我就求了皇上好几次，全部没用。这2天皇上几乎不来我这儿，大概就是为了这事儿躲着我。我便是想求情，也没处求去。家里实在艰难，三妹妹，我也不想难为你，但父亲那里……我知道的，大哥，我是顾家的女儿，顾家的事情就是我的事情，我怎会不尽心？你先回去好好安慰父亲，叫他不要着急。现在皇上正在气头上，我现在求他只会适得其反，不如等一段时间，皇上气消了，旁人也都忘了这事儿，到那时我再提出，皇上一定会答应的。还是三妹妹想得周到，如今这事儿正闹得沸沸扬扬，的确不好在风头上再提出来。正是这个理儿。既如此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三妹妹好好保重身子。大哥等一下。顾云香走进卧房，捧着一个小檀木盒子出来说道：
我如今虽然做了香妃，但每天开销也大，如今手头上只有这些，大哥你拿回去。这是什么？顾承安接过盒子，打开一看，约摸有100多两，他的眼眶一下子酸涩不已。这些我不要，你在宫里也是过得艰难，高姨娘不在了，家里也没什么能帮衬你的，怎么还能从你这里拿银钱？还没到吃不上饭的地步呢。大哥，咱们是亲人，家里的情况你不说我也知道。如今父亲被罢官，只靠着那2个庄子的租金，如何能维持生活？我手头还有一些铺子田地呢，没那么难过。大哥，你是斯斯文文的读书人，哪里会做算计做生意？更何况去年田庄收成都不大好，快拿着吧。大哥拿着买些纸墨也是好的。虽说是庶妹，但他却觉得这个妹妹才是世上最好的妹妹。三妹妹，你等着，等我考中了，我一定报答你。咱们是兄妹，说什么报答不报答的？啊，这是皇上赏我的，说是补身子最好，我特意给大哥留了2瓶。大哥读书费脑子，多补补。你身体弱，还是你自己留着。大哥，你有跟我身份，我想给你的你就拿着。那好吧，三妹妹，那我就先回去了，父亲还等着我回话。大哥，你跟父亲说不要着急，安静等一段时间吧，等风声过了，我一定想到办法。我记住了。娘娘，您给他的药吃多了怕是不好。我给他的不算多吧，以后想再要可不容易呢。哼，你亲妹妹害死了我娘，你以为我真会把你当成亲哥哥吗？来，你也吃一个，甜到心里呢。玉竹也吃。小主，这叫点心，这不就是小面饼子吗？没错，这叫老婆饼。老婆饼？这是什么怪名字？好难听。宫里的点心名字都可文雅了，小主重新取一个吧，不然对不起这么好吃的味道。哼，老婆饼很好听啊，大俗才是大雅呢。你们啊，假斯文。我也觉得这名字不错。他走过来，俯身凑到云黛面前，直接在他手上的饼子咬了一口，似笑非笑道：果然不错。老婆的饼，好端端的名字，到你嘴里呀就变味儿了。其实这饼啊，还有个名字叫冬蓉酥。这名字才对。小主说了，你这是假斯文。红豆拉了他一下，两人端了盘子退出去。赵元景伸手要去摸云黛的肚子，云黛忙抓住他的手说道：不能乱摸。为何？小宝宝会不高兴的。他亲爹摸他，他应该高兴啊。别扯了。你今天怎么这么闲？陈明殿的人说金瑶病了，好像有些严重。我想着今天有半天空闲，去他那里看看。那你怎么到我这儿了？爷还想问你呢，我怎么走着走着就不知不觉到你这里来了？说，给爷用了什么妖术了？我现在也没事儿，要么我陪你一起去看看太子妃。你真的想去？是啊。你慢点，别晃着肚子里的小家伙。已经3个月了，你不用这么紧张。不管几个月了，也得当心。赵元景紧张兮兮的，恨不得抱着他，代替他走路才好。你躺着别动。赵元景抬了抬手，制止静瑶的动作，然后就亲自去搬了把椅子来，叫云黛坐下，都不给云黛向太子妃问安的机会。你再看爷，爷晚上就留宿在平乐院。这个人怎么如此没脸没皮的，感觉真有点丢脸。听说太子妃身体不适，我来看看。御医怎么说呢？也没怎么，就是受了点风寒，过几天就好了。难为你怀着身孕还来看我，有3个月了吧？
是3个月了。真好，殿下子嗣太少，以后啊，可就都靠你了。云妹妹有了身孕，越发容光焕发，神采飞扬，实在叫人羡慕。哪里像我都不想照镜子。太子妃只是太瘦了，要好好吃饭，多走动，身体才能强壮。虽说你的身子不能剧烈运动，但适当的散步还是要保持的。是呢，我就是懒得动，有时候啊，在屋里一坐就是一整天，走多了就觉得心跳快，不舒服。云黛听着就觉得她的心脏病还挺严重的，难怪御医说她不可以怀孕生子，确实是会要命的。哦，对了，我带了红豆做的点心，味道不错，不知道合不合太子妃的口味。云黛叫玉竹把食盒拿来。我一向胃口也不太好，吃的不多。静瑶笑着，但还是伸手拿了一块，咬了一小口，点头道：红豆的手艺越发好了。太子妃不知道呢，这是我们小主想出来的点心方子，红豆就是照着做。是吗？我只知道你会做菜，没想到还会点心。没有什么能难倒一个吃货的。云妹妹实在是个妙人儿，难怪殿下冷冷清清一个人，却单单喜欢你。云黛看了眼赵元景，赵元景也正看他，还朝他眨了下左眼。别人看着，这两人像是在打情骂俏。静瑶靠着枕头看着他们俩，自己慢慢啃着点心。等众人发现的时候，他已经连续吃了3块饼。小主从未一次吃过这么多东西，不知不觉就吃下去了。以前奴婢一直以为主子吃的少，是因为胃口不好吃不下去。现在奴婢才知道，原来是因为饭菜不合主子的胃口，都是奴婢的错，让主子受委屈了。别叫殿下和云妹妹看笑话，我何曾说过你什么？我胃口不好是事实，与你的饭菜无关。可主子竟能吃这么多，云主子，奴婢有个请求。你起来说吧。奴婢想求你，教教奴婢这些点心饭菜的方子。小主身子金贵，奴婢不敢求小主做东西给我们主子吃，奴婢只求小主教奴婢几个方子。这个容易，只要太子妃喜欢，我多的是点心和菜谱。其实我已经交给红豆许多了，不过红豆不太方便出门，你可以找小厨房里的蜜豆，他也学了很多。谢谢云小主。银蝶给他磕了个头。奴婢就去请教蜜豆姑娘。时间差不多了，黛儿，跟我回去吧。他一直坐立不安的，一句关心太子妃的话也没说，时不时的就盯着云黛瞧，觉得这屋里的药味简直要把她还未出生的小闺女给熏着了。太子妃安心休养，说想吃什么就打发人去跟我说，反正我闲着也是闲着。你呀，该好好安胎才是。他哪里闲得住？走吧。云黛被他拉走了。走到外面，云黛说道：你还好意思说自己是特意来看太子妃的？我看过了呀。他从头至尾就跟静瑶说了句躺着别动。云黛懒得跟钢铁直男说这个。其实我对静瑶。是吗？我和静兰一起长大，所以对静瑶也是看着长大的，我一直把她当作妹妹。不瞒你说，她以前也一直叫我哥哥。所以你不要以为我关心静瑶是为了别的什么，只是因为我跟静兰的兄弟之情，对她也只是兄妹。其实孟玉仪曾经断定过，静瑶活不过18岁。她病得这么严重？是的，这件事只有静瑶的父母、静兰以及我知道。我现在告诉你。那静瑶自己知道吗？她还不知道，不过也许她自己也有些感觉吧。她一直是个特别敏感的女孩。静家知道她这样，还让她进宫做太子妃，这是何苦来哉？我看静瑶进宫也并不高兴，
倒不如让他跟家人在一起，也不必如此孤寂。为了瞒着晋瑶，这件事谁也不知道，宫里自然也不知道。他们选定了晋瑶，如果要拒绝，就只有把真相说出来，到时岂非人尽皆知。晋家不想让晋瑶知道这么残酷的真相。晋瑶现在已经16了，如果他知道自己只剩下2年的日子，心里会怎么想？只是觉得这样对你有些不公平。我在选太子妃之前，晋兰就把这件事告诉了我，这说明晋家是把决定权交给了我。如果我拒绝，他们只能说出这件事。你没有拒绝？是，刚选她的时候我是无所谓的，既然我一定要有一个太子妃，成全了晋家也没有什么不好。后来遇到你，我曾经想过要让你当太子妃，我也跟父皇求过。皇上肯定不会答应你。父皇向我要一个原因，不要晋瑶的原因。我说不出来，我怎么能跟天下人说皇家选定的太子妃其实只剩下2年寿命？这对晋瑶来说太残忍了。如果我是你，我也会这么做。在我决定娶晋瑶的时候，一直到现在，你从来都没有跟我闹过，也没有质问过我。我没那个资格，也没立场。谁说你没有？在我心里，你才是我真正的太子妃。但你好像始终没有什么表现，既不高兴，也不生气。我去晋瑶那里，你也很淡然。顾云淡，你是不是一点也不在意我宠幸其他女人？其实，我也有点生气的。真的？那天晚上你吃醋了吗？瞎说什么大实话呀！你既然生气吃醋，就表现出来嘛，别憋在心里嘛。以前总听父皇和那些大臣抱怨，女人是多么会吃醋难缠，到你这里，我却觉得要你吃醋是那么难。以前陈雪燕和林月娘给你的醋还少吗？不够酸吗？别提他们。好，不提。如果我真的不吃醋的话，也就不会酒后说出要秦王烧了宜春宫的话了。在感情这种事情上，付出的太多，期待的太多，最后终究会得到更大的失望。不期待就不会失望，就不会受伤，也就更容易满足。发什么愣啊？走啦，雪越下越大了。云黛往前走去，他看着他的背影，轻声自语：黛儿，我该怎么做才能真正走进你的心里？你别哭啊，本王疼你，特意千里迢迢找到他，只要你跟了我，便可以天天见到你的弟弟，本王一定会好好安顿他的。红豆看着他，眼泪不停地往下流。如果你不肯，本王也不能强迫你，那本王也就没有必要再护着魏锦泰，不如把他扔到牢子里做官人，再把他手脚挑了，眼珠子挖了，舌头割了，他就听不见看不见，也跑不掉了呢。你说可好？不要。好姑娘，你可要想清楚，我给你3天时间考虑。这时赵元景已经到了跟前，他背着手，一脚把他踹飞出去。我说过，你再敢踏进东宫，我就要你好看。看来你是不把本宫的话放在眼里。等，我只是路过。路过？你从太和门绕了5个宫殿，顺路走到平乐院？元景抬起脚，一脚踢在他脸上，砰的一声，赵元齐顿时鼻子开花，他捂着鼻子。赵元景又是一脚踢在他肚子上。赵元景，你打够了没有？我好歹也是鲁亲王。本王是太子，是君，你是臣，打你，你就给我受着。抬脚又是一下踢在了赵元齐腿上，有小腿骨断裂的声音。赵元齐惨叫一声。你别太过分。我不过分，你能长记性吗？赵元景连续踢了赵元齐20-30脚，眼看赵元齐要撑不住了，才停下，叫人把他拖出去。记住我的话，我从不跟你开玩笑，再来一次，我要你的命。赵元齐满头大汗地笑着，一只眼睛被血遮住了，另外一只眼睛却看着红豆的方向。红豆心头发寒，嘴唇发抖。你要打他，
也别当着这么多人啊，很快皇上知道了，肯定饶不了你。知道又如何？父皇还会杀了我不成？如果赵元齐敢还手，那他就离死不远了。想来很快皇上会召见殿下，殿下不如先去见皇上，主动说明情况，也可少些责罚。戴儿所言极是。赵元景低头在他脸颊亲了下。晚上我来过夜。我怀孕了，爷。御医说3个月就稳了，只要注意些，没问题的。刚暴打过人，地上还有血呢，现在又想这个，你怎么这么变态啊？云黛瞪他一眼，赵元景哈哈一笑，转身去了。北齐闹着要和亲，还说要来大周见皇帝，求娶一位公主什么的。赵叔就准备先回军中，跟北齐那边再协商协商。说是协商，说白了就是打仗。皇兄还在犹豫什么？快些做了决定，我也就早些回去。皇帝也很烦恼啊。打仗，说起来容易，但是流水般的银子堆出去啊，把钱都花在作战上，大周的百姓们还要不要吃饭？就算不打仗，国库里的银子又有多少是真正用在了百姓身上？还不是被那些中饱私囊的贪官们给贪了。顾侯淼就是最好的例子，他才当上几天工部尚书，就能贪那么多，何况是其余臣子。顾侯淼已经被罢官，你就别提这事了。父皇，儿臣觉得顾侯淼这样的就该严办，以儆效尤。不是已经严办了吗？父皇办得好，顾侯淼这种人就该永不复用。皇帝朝他看了眼，没吭声。这时赵元齐求见。老三怎么也来了？叫他进来。赵元齐是被2个太监架着进来的，一张脸肿得像猪头，青紫红肿。怎么弄成这样啊？求父皇给儿臣做主，太子欺人太甚，活生生把儿臣打成这样。小红叔，你看侄儿打人的本事怎么样？脚踢的吧？贴了多少下？20-30下吧。花拳绣腿，打了这么多下，他还能好端端的跑过来告状？你也太废了呀！换作是本王，3个月内他都别想起床了。小红叔，咱们不能这么比。若是真急了，一脚踢死也没问题，但我也不能这么做呀。我就是为了教训他，多踢几脚。你们嘀嘀咕咕什么？元景，为什么打？因为他欠打。父皇，您知道鲁王跑到我东宫去调戏云侧妃贴真大宫女，我打他不是活该吗？我有此事。父皇，儿臣冤枉。父皇还记得几个月前他被一个宫女踢伤的事情吗？记得。今天他调戏的宫女就是那日踢伤他的那个。哦，真没记错的话，那女子是在太子的小厨房做事的。父皇好记性。后来云侧妃把她收到身边做了贴身宫婢，这红豆姑娘一直待在平乐院，平时几乎从不出门。儿臣想问问鲁王，难道红豆是跑去你鲁王府冒犯了你吗？当然不是，儿臣是去东宫有事找太子说，谁知路上遇到了那女子。鲁王闭嘴！一个敢自毁容貌证明自己清白的女子，怎么可能去冒犯鲁王？父皇，这件事儿臣百口莫辩，求父皇给儿臣一个机会，让儿臣证明自己的清白。你怎么证明自己清白？3日内，如果那女子主动去鲁王府求做我的侍妾，那就说明是那女子主动勾引本王。哼，你可真是大言不惭呢。二皇兄莫非不敢跟弟弟打赌吗？不是不敢，是不屑。父皇，您看儿臣这个模样，还怎么出去见人？传出去被别人知道，儿臣的名声岂不毁了？哟，我们小鲁王还有名声呢。小皇叔，您何必跟侄儿开玩笑？他清楚小皇叔跟太子最亲近，也没想着去讨没趣。那好，如果你能自证清白，这一定为你做主，惩罚太子。父皇，如果他不能自证清白呢？我已经被你打过了，你还要如何？如果你不能，那就夺了你亲王的爵位。别吵了，3日后自然有分晓。这时易公公进来，小声说：皇上，
东宫派人来了，说云侧妃病了，请太子爷回去瞧瞧。什么？怎么如此不小心？竟病了？发烧吗？不烧，没什么要紧的，就是有点头晕。怀了孕，抵抗力倒是下降了，动不动就这里不舒服，那里难受的。所以你以后还是别出门乱跑。还有静瑶那里，你也不许去了，她整天是个病秧子，平常没什么，你这怀孩子呢，当心一点行不行？没那么脆弱，你说这话就不怕被太子妃听见了？爷爷说话还怕被人听见啊？哪怕当着他的面，爷爷还是这么说。你现在在我眼里就跟那瓷器一样，只能供着，一碰就碎了。御医看过了怎么说？孟御医看过了，说没有大碍，小主有孕，也不适宜多吃药，好好保养，多喝点红糖水，过2天就好了。赵元景看他手里端着一碗糖水，就接过来，亲自喂云黛喝。我已经喝了1碗了，再喝1碗。我真的是喝不下去了。那就喝半碗。赵元景坚持，云黛只得张开嘴勉强喝一口，谁知刚喝到嘴里，他就觉得胃里一阵翻滚。怎么了？红豆见了，忙拿来一只盆。云黛把刚喝下去的1碗红糖水也都吐了出来，吐的又是咳嗽又是眼泪的。都怨我，不该逼你喝这一口。我真的没事儿，你就先回去吧，不是挺忙的吗？你都这样了，我还走得了吗？御医都说了没事儿，我肯定是被撑的。刚才小主喝了粥也吐了。这样下去怎么好啊？之前都没吐过，怎么过了3个月了反而要吐呢？也许是跟受了风寒有关系。你别说话，好好躺着。没想到女人怀孩子这么辛苦，哎，还是别生的好。你还想让我生几个啊？原想着多多益善，现在看你这么受罪，还是算了吧。其实有个燕儿也就够了，儿子多了未必有什么好处。难得你能有这种想法。你看我父皇，儿子不算多，4个，但也已经够闹腾的了。说是兄弟，谁也没有把谁真当过兄弟，简直比仇人还要恨彼此。难怪了，你们4个皇子，4个娘生的，不亲近也正常。所以呢，只要我的儿子们都是戴儿你一个人生的，将来必定有爱。但看你这么辛苦，还是别生那么多了。玉竹和红豆听了都笑。你别说荤话了，快回去吧，让我安安静静的待一会儿。还想着晚上留下来陪你，罢了，你好好歇着。哎，鲁王的事情，皇上没有责罚你吧？哦，对了，我都差点忘记了，老三跟你说什么了？鲁王爷说要我做他的侍妾，除非我死，否则他不会放过我。你怎么说？奴婢拒绝了。只有这些？可我听着他话里的意思，似乎还有别的什么事。什么事？殿下，是不是发生什么事了？赵元景就把赵元齐在皇帝面前说的话重复了一遍。他虽然冲动鲁莽，但绝对不是个蠢货。既然他敢当着父皇的面跟我打赌，必定是有什么依仗的。红豆，鲁王到底拿什么威胁你了？急死我了，你快说呀！现在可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了，连殿下都被牵扯进来，如果鲁王爷得逞，殿下也要受罚的。鲁王爷说他找到了我的弟弟。你还有个弟弟？是，惠家被抄之后，男丁都流放去了夜郎，我父亲去了没多久就病死，弟弟一直留在那里，听说是以耕地为生。鲁王说他把我弟弟带了回来，如果我不乖乖跟他走，他就要折磨弟弟，甚至杀了他。被流放的人是可以随便回来的吗？当然不能，一般而言，被流放的罪臣没有回来的可能，除非遇到大赦。上次太后娘娘大寿不也大赦了？那是小赦，只放了京城里的一些犯人。赵元齐敢私自把人带回来，哼，无人追究也就罢了，既然我知道了，又怎么能轻易放过？殿下打算怎么做都可以，但是咱们得先把红豆的弟弟救出来。这是自然，难怪老三敢在父皇面前大言不惭，这一次也得给他留一个深刻的教训，不然也枉为他的皇兄了呀。这件事都是因奴婢而起，
奴婢和弟弟本就是罪臣之后，没有资格得到宽恕，只求殿下能留弟弟一个全尸，别叫他受人质之刑。红豆，起来吧，你弟弟多大了？今年14了。才14，还是个孩子呀。殿下，有办法把他安全的从鲁王那里救出来吗？等着，平常看着老三不顺眼，正找不着他的错处呢，没想到他竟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哼，为兄的当然得满足他了。金大人，我带着红豆姑娘来了。劳烦徐将军，请徐将军到书房喝茶稍坐。魏姑娘，又见面了。静兰收留了魏景泰，红豆不能再像以前那样冷言冷语对他。多谢静大人，不过还请静大人以后称呼奴婢为红豆即可。魏红鸾这个名字早就不存在了。红豆姑娘一定很担忧令弟，随我来。阿泰，你是姐姐？是我是姐姐。我没想到还能再见到你。姐弟俩经历家中巨变，生死离别，此刻再见恍如隔世。他们抱着痛哭了一场。静兰已经悄悄地离开。姐姐如今在何处安身？怎么一直蒙着面纱？我在宫里，我脸上受了点伤。脸受伤了？给我看看。没什么好看的。魏景泰越发狐疑，不顾他的阻拦，硬是把面纱扯了去。啊，姐，你怎么弄成这样？你别大惊小怪，不过是一点旧伤罢了。这叫一点伤？姐，你告诉我，到底是谁把你的脸伤成这样？我自己割的。你自己？为什么？因为鲁王爷。景泰，你知道自己是为什么被人带回来吗？我听许将军说，是鲁王的人。这次是姐姐连累了你。鲁王一直想让我做他的侍妾，我不肯，他就千方百计找到你，企图用你威胁我就范。所以姐姐脸上这伤，就是因为鲁王。可恶，他是鲁王如何就能强逼女人吗？阿泰，你先别激动，现在时间很紧，我有要紧的事情跟你说，你要跟我进宫一趟。儿臣见过父皇。老三，你还真有脸过来？你自己看看，这里有多少是参你的不成器的混账！身为皇子，我尽心尽力为国为民，却做出这种丢人现眼之事。这红豆是你皇兄侧妃身边的人，你惦记也就算了，竟还敢动手抢！儿臣真的没有动手啊，儿臣就是太喜欢这女子了，想着要她回去做侍妾。那儿臣是男人嘛，做事难免冲动了些，这也不是什么大错呀。你还敢狡辩？皇帝又扔过来一堆折子。刚才那些是参你强逼宫女的，这些的是弹劾你私自把罪犯从流放之地带走的。那些言官本就眼睛盯着你们的错处，你还把自己往上撞，你这个蠢货！赵元齐又被奏折砸了满脸，他又恨又气。赵元齐垂手跪在地上，心里简直要气爆炸。你来之前，太子已经把事情都跟朕说清楚了，红豆姐弟也都为他做了证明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父皇，儿臣冤枉！你还敢喊冤？谁给你的胆子把罪人从流放之地带回来？你这是在蔑视朕的圣旨吗？不，儿臣不敢，儿臣绝无此意，儿臣只是一时糊涂，被那女子迷了心智，才做出这种糊涂之事。儿臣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求父皇原谅儿臣一次。混账！这钟永侯已经带着孙女到了京城，大婚在即，你还给朕搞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朕怎么给钟永侯交代？你还敢白扯太子？谁给你的胆子？你是要反吗？儿臣知错，儿臣再也不敢了，儿臣只是一时鬼迷心窍。朕不罚你，也没法平息众怒。这样办，鲁王罚俸3年，禁足1年，在鲁王府中哪里也不许去。可是半个月后，儿臣还要成亲。
朕把人给你送进王府。儿臣遵旨。太子也不错呀，知道用御史们逼朕了。关于这件事，父王是真的冤枉儿臣了，是鲁王先怂恿了几个言官，参儿臣随意欺压污蔑亲王，儿臣总不能白白受了冤屈啊。他往儿臣身上泼脏水，儿臣肯定得泼回去，反正他就是脏的。看看，到底都还是小孩子呢，打架闹事什么的，最后还不是得我这个父皇做主？都是还没法成大事的人，我这个皇帝还能再掌控皇权好几十年。皇帝心里舒坦了，看着赵元景也就顺眼了起来。你呀，身为太子，还有很多要学的地方，别太冲动。儿臣遵旨，儿臣以后一定修身养性，尽量不跟三弟起冲突。你是太子，也不能太失了锐气，否则被欺负到了头上，也不像话。儿臣明白。这件事到此为止了，以后也别再提，影响不好。对了，明天的钟永侯就到京了，你替朕去迎接一下，毕竟是战功累累的老臣了，不能忽视。这是小事，何况钟永侯是云黛的外祖父，赵元景还是愿意给他们面子的，他就顺从地应了下来。父皇，关于这魏锦泰的事情，他毕竟也不是主动逃回来的，还请父皇能够网开一面。你们都是魏家的子女？红豆低声道：回皇上，奴婢本名魏红鸾，这是弟弟魏景泰。魏家呀，3年前的案子了吧？虽说你们父亲犯了错，但你们毕竟当时年纪还小，也是受了牵连的。魏红鸾在宫里做最低等宫女，魏锦泰被流放3年，也是吃了许多苦头。朕知道你是什么意思，这魏红鸾是云侧妃的婢女，你就是想护着她，去讨好那云侧妃，是不是？父皇，何必说的这般直白？臭小子，真没出息！你是太子，不要过于宠爱一个女人，其余各屋也都得多去，听见没？儿臣遵旨。魏家姐弟受罚3年，也算是魏父偿还了罪责。罢了，以后魏锦泰就不必再流放，留在京都吧。谢皇上恩典。别高兴太早，若不安分，朕还是会把你扔回流放之地。至于红豆，你是东宫的侍女，还是回东宫去，一切由你的主子定夺。谢谢皇上宽恕，奴婢领旨。行了，都出去吧。姐，你醒了。阿泰，这是哪里？这里是晋府。姐，您安心养伤。晋府？这都什么时辰了？我该回宫了。姐，你别急啊，太子殿下亲口说的，许你出宫养伤，养好了再进宫伺候。红豆抬手摸摸自己的脸，两边脸颊都麻麻的，有点感觉不到。我的脸变成这样，怕是也没法待在宫里了。现在是不行的，等过10天半个月，伤好了就能回去了。红豆摇摇头没说话，他能感觉到园林公主刺他那一下是用了很大力气的，比他自己割的伤口还深。晋大人，我姐醒了。我知道，欧阳前辈说了，红豆姑娘大概是这个点醒来。欧阳前辈真是太厉害了。晋大人，我能去见见欧阳前辈吗？你去吧。哎，多谢晋大人收留我们姐弟，给您添麻烦了，我明天就带他离开。红豆姑娘不必客气，你的脸还疼吗？不疼，有些麻木。红豆姑娘，安心在这里养伤，云小主让人带话来，托我照顾你们姐弟，等你的伤完全好了，再送你回去。小主有身孕，只有一个玉竹看着，我放心不下。你再不放心，自己眼下这身子又能如何？倒不如放宽心，好好养身子，早些养好了，也可早些回宫。我也不必在晋大人这里养着，明天还是搬出去。你能搬去哪里？再者，是云小主托我照顾你们姐弟，我可不敢不遵命呢。何况你这脸上的伤是需要天天换药的，你还是安心住着。
另外有件事我想跟红豆姑娘商量。哦，金大人请讲。云小主让我问你，你对你弟弟的安置有什么打算？他能留在京城已是万幸。阿泰不是个懒惰的人，出去做点什么事儿，总能混口饭吃。让他留在锦衣卫做事，你意下如何？锦衣卫，阿泰没有那个资格。皇上已经免了你们姐弟的罪责，他现在算是良民，有何不可？先让阿泰到徐虎手底下历练历练，若是不能适应也就罢了。这是小主的意思吗？倒也不是，云小主只是给个提议，至于要不要如此，全在你们姐弟自己的意思。等我问过阿泰，如果他愿意，我愿意。魏景泰不知从哪里蹦出来，姐，我想当锦衣卫。那天是徐虎大哥救了我，他武功特别厉害，我想拜他为师。你既然要做锦衣卫，就要好好做，可别惹祸。姐放心，我一定跟着徐虎大哥好好干。点击左下角下载喜马拉雅 APP 听全集好书，皇后市镇的黑月光后续更多内容点击左下角。姐，你醒了。阿泰，这是哪里？这里是晋府。姐，您安心养伤。晋府？这都什么时辰了，我该回宫了。姐，你别急啊，太子殿下亲口说的，许你出宫养伤，养好了再进宫伺候。红豆抬手摸摸自己的脸，两边脸颊都麻麻的，有点感觉不到。我的脸变成这样，怕是也没法待在宫里了。现在是不行的，等过10天半个月，伤好了就能回去了。红豆摇摇头没说话，他能感觉到园林公主刺他那一下是用了很大力气的，比他自己割的伤口还深。晋大人，我姐醒了。我知道，欧阳前辈说了，红豆姑娘大概是这个点醒来。欧阳前辈真是太厉害了。晋大人，我能去见见欧阳前辈吗？你去吧。哎，多谢晋大人收留我们姐弟，给您添麻烦了，我明天就带他离开。红豆姑娘不必客气，你的脸还疼吗？不疼，有些麻木。红豆姑娘，安心在这里养伤，云小主让人带话来，托我照顾你们姐弟，等你的伤完全好了再送你回去。小主有身孕，只有一个玉竹看着，我放心不下。你再不放心，自己眼下这身子又能如何？倒不如放宽心，好好养身子，早些养好了也可早些回宫。我也不必在晋大人这里养着，明天还是搬出去。你能搬去哪里？再者，是云小主托我照顾你们姐弟，我可不敢不遵命呢。何况你这脸上的伤是需要天天换药的，你还是安心住着。另外有件事我想跟红豆姑娘商量。哦，晋大人请讲。云小主让我问你，你对你弟弟的安置有什么打算？他能留在京城已是万幸。阿泰不是个懒惰的人，出去做点什么事儿，总能混口饭吃。让他留在锦衣卫做事，你意下如何？锦衣卫？阿泰没有那个资格。皇上已经免了你们姐弟的罪责，他现在算是良民，有何不可？先让阿泰到徐虎手底下历练历练，若是不能适应也就罢了。这是小主的意思吗？倒也不是，云小主只是给个提议，至于要不要如此，全在你们姐弟自己的意思。等我问过阿泰，如果他愿意，我愿意。魏景泰不知从哪里蹦出来，姐，我想当锦衣卫。那天是徐虎大哥救了我，他武功特别厉害，我想拜他为师。你既然要做锦衣卫，就要好好做，可别惹祸。姐放心，我一定跟着徐虎大哥好好干。点击左下角下载喜马拉雅 APP 听全集好书，皇后市镇的黑月光后续更多内容点击左下角。孟大人，有什么不妥吗？是有点奇怪啊，怎么觉得像是双胎呢？啊，双胎？臣也不能十分肯定，但观小主脉搏是像的。我说怎么觉得小主显怀的有些早？哼，对了，小主胃口不佳，是否跟怀双胎有关？这个
说不好，到底是不是双胎，臣也不敢肯定的。奴婢相信莫大人您的医术。小主，这可是天大的喜事儿啊，双胎啊！若是太子殿下知道了，一定很高兴。云黛却高兴不起来。本来古代生产条件就够差了，生单胎的都不知多少女人没熬过去，何况是双胎。哎，慢，这里面说不定有2个娃，你可别碰我啊！厉害。哼，那当然了。我是说我厉害，我让你怀了双胎，厉不厉害？真是个傻小子。消息传到太后耳中，太后喜得直拍大腿。好啊快告诉东宫，一定要好好伺候云丫头，必定叫她平安产下这双生子。另外不许叫那个香妃靠近东宫，免得冲撞了云丫头。香妃想什么呢？妾身是为二姐姐高兴呢，一次怀了2个，这可不是一般人的福气。倒也是，你那个姐姐确实是有福气的。太子成亲这么久，别的妃妾一个都没怀孕，她才来多久，倒给太子怀了3个，太子又宠她宠得不得了。你呀，就别跟云侧妃置气了。妾身哪里敢跟姐姐置气，她现在是宫里头一个金贵的人呢。皇上刚才没听见吗？太后特意叫人来告诉我，以后别出门，免得冲撞了她。朕知道爱妃受委屈了，太后也是关心皇家子嗣。妾身没有怪太后娘娘的意思，太后是个吃斋念佛的，哪里能知道我从不出门呢？必定是那起子小人又在背地里嚼舌根子。朕也知道你委屈，但为了避嫌，既然太后叫你少出门，那你就别出了，朕会时常来陪你。妾身又不是犯人，凭什么要待在屋里不出门？不就是怀孩子吗？偏他金贵。既然如此，爱妃也尽快怀孕不就行了？最好也为朕怀个双胎才好。皇上，妾身有件事想求你。说吧。妾身的父亲如今过得甚是辛苦，事情都过去这么久了。他不可能被复用了，朕不能在朝臣大事上出尔反尔。不过朕可以赏他个闲差，让顾家好歹日子能过得下去。能领个闲差赚些俸禄也就不错，但他不能在皇帝面前表现得很满意，还得露出几分委屈，让皇帝始终觉得对他有亏欠之心。虽然朕不能给你父亲复官，但可以适当提拔你的兄弟。朕记得你还有2个兄弟。是，皇上记性真好。妾身还有一个哥哥，一个弟弟，都是嫡出的。哥哥是举人，在应天府衙门做书吏，弟弟嘛，不太成才，整日游手好闲的混日子。哦，朕记得吏部还缺个员外郎，就叫你兄长过去试试吧。若是个能干的，将来总有出头之日。妾身替哥哥谢谢皇上恩典。现在心情有没有好一点？瞧你整日愁眉不展，人也一日比一日清瘦，这么下去身子不养好，怎么能怀上龙胎呢？小皇叔这是去哪儿啊？去慈安宫。这么晚了来请安？侄儿好像听说周哥老在太后那里闹腾呢，莫非这件事跟小皇叔有关？管好你自己的事。小皇叔的事情我也是要管管的。今儿天气暖和，正好我带着戴儿出来走走，不如随小皇叔一起去慈安宫给太后请安。请安？怕不是为了看热闹吧？请安，绝对是请安。学的市井泼妇一般。赵元景要顾及着云黛，慢悠悠走着。等他们到了慈安宫，里头已经吵翻了。儿臣只是把周姑娘送回了周府。什么？你怎么把人给送回去呢？无名无分的，她没资格住在秦王府。哀家把她给你，就是为了让你给她名分。儿臣不想给。为什么？儿臣不喜欢她。
你不成亲，你要做甚啊？你可是秦王，难道要让你这一脉断了香火不成？太后说的严重了，儿臣若是成亲，势必要寻一位情投意合的姑娘，不想为了生孩子而成亲。太后被诏书气得说不出话来，周阁老又开始哭。这老头怎么敢在太后和秦王面前这般哭闹？人家可是周阁老，3朝老臣了，2儿子都战死了，这么一老头，谁肯苛责他？岂非寒了臣子们的心？就连太后也给他面子的。那是不能随便得罪。说起来，周家嫡女给小皇叔做王妃也是够格了。够格是够格，问题是，你没见那姑娘长什么样吧？什么样？个子都快有我高了。好家伙，孔武有力的。这姑娘是随了她父亲，从小就跟着练武。小皇叔是不可能喜欢她的。云丫头怎么一直站在那儿啊？快过来坐着，别累着了。周大人哭完了没有？您有什么事跟我说，没必要跑到太后面前闹腾。像我周家满门忠烈，如今只留了这么个孙女，经受着这些委屈啊！周氏满门的再见之灵，如何能安息呀？难得看见小皇叔也被难住，好可怜呀！要不要想办法帮帮他呀？我有办法替他解围。云黛在他耳边低声说了句话，赵元景挑眉，就朝赵叔打了个手势。周将军更是为国效忠，如此功劳不如本王请旨，请皇上册封周姑娘公主封号。秦王殿下这话就有点严重了吧？老臣说那番话绝不是邀功的意思，侄儿哪有资格封公主啊？有没有资格，是皇上说了算。前几天，西岐太子还派使者前来，想要求娶大周国的公主为后。这秦王果然混账，赵叔和赵元景这对叔侄实在是太坏了。他们这是要让侄儿做那个和亲的公主啊！王爷，此事万万不可呀！哦，何事不可？和亲的事情万万不可。我怎么记得周老一直是主和派呢？昨天在御书房，周老还跟我吵呢，说和亲比打仗强。这才过了1天，就变了想法了。周阁老顿时语塞，他确实一直都是主和派，可这是一回事吗？看来，周老的意思是，皇家的公主可以送去和亲，周家的女儿就是万万不可的了。这就是所谓的周氏满门忠烈吗？太后娘娘明鉴，老臣绝无此意呀。周老舍不得自己的孙女儿，也是人之常情。虽说太后如今不怎么看重元陵，但元陵好歹也是她亲孙女儿。这老东西撺掇着皇帝把他的孙女儿送出去和亲，自己的孙女倒想着金尊玉贵的养在京里。老臣不是舍不得孙女儿，这周家就他这么一点血脉，若是去了北齐，老臣夫妇的一点念想也没了。若老臣还有别的孙女儿送去和亲，老臣绝不会有半点言语。周老，你先冷静点，哀家知道你们家的忠心，秦王也只是随口说说，册封公主不是一件小事儿，不是那么随便的。都是老臣关心则乱了，侄儿福伯没有福气去北齐做王妃，也没有资格做秦王的王妃，都是侄儿不懂事儿啊！老臣回去一定好好教训他。既然如此，周老就回去好好安慰侄儿，别叫你孩子想不开。她是周家的女儿，嫁个好人家还是很容易的。多谢太后娘娘，老臣领太后懿旨。叔儿啊，哀家真是不愿意逼你，可你毕竟是秦王，一日不娶妻，哀家这心里啊就惦记着。
儿臣明白母后的关爱之心，但儿臣还年轻，即便晚几年成亲，也是没什么的。你倒是年轻，哀家年纪大了，也不知能不能活到你娶妻生子的那天。皇祖母哪里老了？戴儿，你说皇祖母看着年纪大吗？太后看着不过30许，春秋正盛。瞧你这张嘴儿，真是够甜的了。哀家都60的人了，哪里能像30多？岂不成了妖精了？说您30多啊，我都觉得说多了呢。这孩子满嘴胡说八道呢。云黛这一顿马屁拍的，太后大悦，当场又赏了他许多东西。戴儿，我在宫里长大，见过巴结太后的人多了去了，还未见过有谁能得太后这般欢心的，动辄就赏你那么多东西，你再多来几次，怕是要把这慈安宫给搬空了。赏赐不赏赐的无所谓，主要是想让太后高兴。你们俩都是一样的马屁精，就谁也别说谁了。小皇叔，您要是能学着我们家云侧妃，好好哄着皇祖母，你也不至于每次都来被皇祖母骂呀。小女孩家嘴上抹蜜乱撒娇也就罢了，你一个大男人也跟着学，丢人现眼吗？我不觉得呀。你这么闲，武功练得如何了？跟我回王府操练操练。小皇叔，我还得送戴儿回去，改天再去你那儿。改天啊。他拉着云黛走得飞快，走得那么快，赶着投胎啊！赵元景只得慢下来，对云黛说道：小皇叔最近有些古怪，以前他可不会管我走路快不快的。看来父皇说的没错，小皇叔都27了，还没有个女人，人都变神经了。你倒是女人不少呢，也没看性子好到哪儿去啊。你别扯我啊，我可只有你一个女人。你这么说的话，把太子妃和阿宁摆在什么位置上？郭宁她根本不想进宫，爷爷不是那种喜欢勉强别人的人。至于晋瑶，你还不知道她吗？我娶她纯粹是可怜她，加上看在晋兰的份上。你急什么？汗都出来了。我也不是说你，我是说啊，你父皇女人多，不还是被顾云霄迷得团团转？父皇的后宫与我无关啊，你只要知道我心里只有你一个就够了。走吧，天不早了，送你回去。刚才那位公子来抓什么药？那位公子没拿药方来，他就口头说了几样药材。哦，都有什么？有丹砂、雄黄、白帆、磁石，好几样呢。这些药材挺贵的，他也没买多少，买了一点点就走了。这些药是治什么病的？那小人就不知道了，小人不是大夫，只是个抓药的伙计。掌柜的应该知道吧？这几味药啊，莫非是那个方子？什么方子？如果我没猜错，那位公子抓这些药回去是为了配成寒食散。这只是我的猜测，具体是不是还不能肯定。寒食散是什么东西？治什么病的吗？这个寒食散吧，算是补药，稍稍服用有强身健体的功效。那就好。但是啊，这种药吃多了就不好了。这种药吃多了，人容易觉得热，会精神不大清楚。当然了，不是什么大问题，过了药效就好了。不然您回去一定要叮嘱那位公子，偶尔少量服用没什么，千万别长期大量服用。听着就跟醉酒差不多，那要是吃多了会如何？长期吃的话会成瘾的，就会离不开这种药，脾气也会变得暴躁，最后可能会总之啊，其实这药是有点毒性的，最好还是别吃啊。既然不好，为何还要配置这种补药方子？老实跟夫人说吧，这药吃起来啊有壮阳的功效，不少老爷子都爱弄着吃，吃了不仅壮阳，身子也轻飘飘的，觉得舒坦，就是挺贵的，其实百姓可是吃不起的，甚至不少富贵人家的公子哥也吃这个。陈安真是疯了，才
20的年轻男人，好端端吃这种药做甚？姐，你好了，你都好了。红豆看看他们，抬手摸自己的脸，光滑如剥了壳的鸡蛋。他怔了下，已经多久没有摸到这样的肌肤了？来，照照镜子，看看贫道的医术怎么样啊？贫道擅长的就是祛疤修复啊。若不能让你恢复，贫道这1个月岂不白忙活了？白忙也就罢了，最重要的是晋兰小兄弟不会饶了我呀。以前我跟你说过的那位大师就是欧阳兄。这次你受伤，我没征得你的同意，就让欧阳兄为你医治了。你要怪就怪我。我知道你是一片好意，欧阳大师，谢谢你。虽然他喜欢自己现在的脸，但也没有什么特别高兴的感觉。想到鲁王，他就心里有些沉甸甸的。我单独跟红豆姑娘说几句话。这段时间多谢晋大人的恩德，红豆没齿难忘。若有机会，我一定报答大人。红豆姑娘不必客气。那红豆就此别过。红豆姑娘对以后有什么打算吗？自然是回宫侍奉小主。小主对我以及阿泰都有再造之恩，我不可能舍弃他。你没想过嫁人吗？我没想过。人各有志，我不能勉强红豆姑娘，不如我送姑娘回宫吧。不必劳烦晋大人，晋大人借我一辆马车即可。正好我也要进宫，顺路吧。你一个人不太安全。红豆想了想，也就没有拒绝，转身寻了条纱巾，把脸蒙上。红豆姑娘这是……我不想让外人知道我脸已经好了这件事情，尤其是鲁王。晋大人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其实你何苦如此？在我看来，你要避开鲁王的骚扰，一味躲着并不是什么良策。只要你嫁了人，他鲁王再有胆子，也不至于敢强逼有夫之妇。还是说，红豆姑娘已经另有心仪之人？如果有，红豆姑娘尽管说出来，我绝不会夺人所爱，会想办法成全你。晋大人，其实没必要对我这么好。红豆，相处了1个月，你当真不明白我的心意？我知道，也感激你，但我不能嫁给你。为何不能？晋大人是真的不明白吗？我是罪臣之女，我有罪，你明白吗？娶了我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就不怕被我牵连？所以，你拒绝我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？这是其一。其二，我也不想离开宫里，待在小主身边，我过得平静安详，我很喜欢这样的生活。皇上已经赦免了你和阿泰的罪责，你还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即便如此，也改变不了我是罪臣之女的事实，而且我对嫁人这种事没有任何兴趣。是我强人所难了。其实，只要红豆姑娘觉得喜欢，过得高兴，我也就满足了。这个寒湿散我问过大夫了，吃了对身子不好，吃多了会上瘾，会死人的。哈，我想起来了，这寒食散就是午时散吧？对对，好像也叫这个名儿。别的不说，就说这丹砂里头可是含汞的，吃多了不死才怪。那可怎么办呢？我跟程安说了，他不信我，又跟母亲父亲都说了，他们也都觉得不算什么，说什么京里不少富贵人家都服用这个东西，只是费点钱罢了。哼，只要顾承安能让顾家有面子，能做高官，管他吃什么呢？反正又不会立刻就死。他们不管，我们得管吧。承安毕竟是跟我们一母同胞的兄弟。姐，你怎么管？顾承安现在把我们当仇人一样对待，不杀我们就罢了，怎么可能愿意听你的话？他是个小孩吗？他已经20了，你已经跟他说过，他不听啊。那就由他去吧，总有他后悔的一天。我记得小时候你才2、3岁呢，话都还说不利索，整日里喊饿找东西吃。承安从外头拿了一包果子，偷偷给你吃，结果差点把你给噎死，
幸亏被我给发现了，我没把他给揍死。那会儿他大概也就6、7岁，屁股都被我给打肿了，在床上趴了好几天呢。你小时候比陈安还要顽皮，2、3岁的孩子自己爬上床，闹着要陈安跟你玩，把他的伤口弄得在床上嗷嗷直叫唤。姐，都怪我早早的出嫁了，如果我在家，你们2个也不会闹成这样。姐，这跟你没关系，都是顾承安自己蠢。他一直觉得是我害死了娘，把我当仇人，他恨死我了。不，陈安小时候不是这样的，他宁愿挨打也要偷偷买吃的给你，受伤了还要忍着痛，龇牙咧嘴的逗你玩，怎么能当你是仇人呢？也许他那会儿不懂事，长大了知道娘是难产死的，就恨我了。不会，我出嫁的时候他都10岁了，有什么不懂的？他那会儿还很疼你的，也许是有人跟他说了什么。戴儿，姐知道你现在很讨厌陈安，姐也不想着你能够原谅他，只是想着你能不能帮我出个主意，有没有什么办法能让陈安不再吃那个寒食散了？我想不出什么办法，姐，我可以想法子帮你查查，到底是谁怂恿他吃的寒食散。不过，就算找到那个人，也没多大作用。他自己已经知道了方子，自己会去药铺买。也是，如果能不让药铺卖给他，也行。据我所知，这寒食散是很贵的，一般人家可吃不起。顾家虽然今时不同往日，但还不至于买点药都买不起。姐，这事儿你就别管了，我想想法子。戴儿，明天就是明家表妹嫁给鲁王的日子了，咱们是不是该有所表示？姐，我问你，忠永侯府进京也有1个月了，跟顾家走动过吗？据我所知，没有。明氏难产去世后，忠永侯府当初跟顾家闹到决裂成仇的地步，忠永侯一家搬离京都，很大原因也是跟此事有关。所以啊，人家还恨着顾家呢，咱们又何必上赶着讨没趣呢？话也不能这么说的，当年外祖父还是很疼我和陈安的，母亲去世，外祖父虽然伤心，也不至于就恨顾家，主要还是父亲太让人失望。母亲去世没多久，他就纳了小妾，还扶正了叶氏，外祖父哪里能忍呢，就闹了一场。哼，这个顾红淼真是恶心没下限，我若是忠永侯，当初就直接打死他干净。嘘，戴儿，别说这些，被孩子听见了再吓着这俩孩子。既然你说忠永侯当年很疼你，你就以自己的名义去走动，也未尝不可。反正你已经出嫁了，跟顾家也没什么关系。我也不是要跟忠永侯攀关系，只是我确实想念外祖父。姐，那你就去嘛，你是忠永侯的外孙女，去见祖父有何不可？是我想太多了。那你呢，戴儿？我就算了，当初就是因为我母亲才难产去世，我再跑到他们面前，不是让人家伤心难过吗？既然忠永侯不想提这事儿，我就别往前凑了。戴儿，这些年实在是委屈你了。其实女子难产这种事多得很，与你又有何干呢？姐，我不委屈，起码还有你是真心疼我的，何况我现在过得还不错啊。母亲拼死生下我，也希望我过得高兴点。好妹子，你如今有这样的福气，姐真替你高兴。云武见过外祖父，给外祖父请安。好孩子，过来坐啊，到外祖这里来。这时间过得真快呀！啊，当年搬走的时候你才那么矮呢，哎呦，如今都这么大了。孙女都老了。胡说，你才多大呀？
虽然说老了，是不是顾家对你不好啊？倒也没有，我在娘家还是不错的，只是嫁人后出了不少事。你嫁去了哪户人家呀？韦家。韦家？韦家是从外地搬来的，因着韦东来中了举人，所以……这分明就是嫁了寒门的意思啊！怎么能低价到这个地步？他忽然有些后悔，当初钟永侯搬走，虽说是圣旨要求他去打仗，但说到底，这些年他也没怎么关心过这个外孙女。这个混账顾红苗！外祖父，您别生气，我如今过得还不错的，有母亲当年留下的嫁妆呢。哼，顾家若是敢hand了你母亲的嫁妆，看我不掀了顾家的祠堂！他们不敢，不过当初戴尔的那一份可是差点没能拿回来呢。戴尔？是了，外祖父好像还没有见过戴尔妹妹呢。那孩子叫云黛，今年也该16了吧？都没跟你一起来呀？妹妹她如今是太子侧妃，轻易不能出宫，再加上戴尔她也不敢来见你。做了太子的侧妃，这孩子为何要怕我呀？这些年戴尔实在是受了许多的委屈，他们都觉得是戴尔害死了母亲。谁这么觉得？是父亲还有程安他们。混账玩意儿，这跟戴尔的孩子有什么关系？老子饶不了他。所以这孩子是害怕侯府也认为是他害了你母亲。是。哎呀，这不是胡闹吗？老子什么时候说过怪罪这孩子了？当初老子就是恨这顾红苗。外祖父不知道，戴尔真的是受了许多的委屈，也吃了很多的苦头。都是顾家给他苦头吃了。明侯爷逼着儿子即刻就去接云黛来，明修文没法子，只好让两儿子去接。在下明经，见过云侧妃。你是外祖家的大表哥？我是大表哥。大表哥怎么突然来了？明经是个武将，喜欢干脆利落，听他这么问，反倒觉得喜欢。云武表妹来府里看望祖父，说起来还有个表妹在宫里，祖父就令我来宫里，且表妹去府里坐一坐。我是晚辈，去看望老侯爷应该的，不过……好，表妹放心，我已经跟皇上请旨，皇上已经允了。明天是侯府的大喜日子，我这会儿去会不会太打扰了？不会，差不多该准备的也早就准备妥当了。行，燕儿在太后那儿，不然也该一起带着去拜见外祖的。小殿下身份贵重，以后总有机会见的。云黛让红豆留了个口信给太子，自己就跟着明经出了宫。太和门外，明经正百无聊赖地靠着马车，远远看见大哥陪着一位美貌年轻女子走过来，忙站直了身体，跳过去笑眯眯道：“这位就是小表妹吧？”明经一脚踢在明伟屁股上：“错什么呢？谁都能吓的吗？我说了让你稳重些，你再这样，以后哪儿也别去了。”笑道：“黛儿表妹，表哥这厢有礼，给你赔罪了。你大人不计小人过。”原来这位也是表哥。这小子比表妹大不了几岁，比表妹你差远了，实在不够稳重。大哥，你别在小表妹面前挤兑我，让小表妹对我的印象都坏了。你能有什么好印象留给别人？表妹，上马车吧。明伟是个跳脱的性子，就跟在马车旁，跟马车里头的云黛你一句我一句的说话。小表妹多大年纪了？小表妹什么时候嫁人的？小表妹喜欢什么吃食？你别烦云黛表妹了，像个唠叨的婆子，能不能正经点，稳重些？我关心表妹有何不可？你以为人人都得跟你似的，古板稳重的像个老头子才行？小表妹都不嫌我烦。
人家不嫌弃你，那是小表妹的涵养好，你就不能自觉点？那不可能，本少爷在哪里都是人见人爱的。小表妹，你说你嫌我烦吗？怎么会呢？小表哥活泼健谈，说话也有趣，我喜欢听。哥，瞧见没？唉，以前总看别人有表妹，没想到我也有了。改天我得跟他们炫耀一番才好。我表妹超可爱的。云黛见过外祖父。明侯爷看见他的第一眼，先是愣了许久，仿佛看见了年轻时候的女儿。孩子啊，过来。你母亲虽然不在了，却留下了你呀。哟，孩子，你长得跟你母亲实在是像啊。他忽然后悔没有早点回来，让这个神似女儿的外孙女儿受了许多委屈。黛儿，这是舅舅。舅舅，你出生后我们就搬走了，一转眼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都长这么大了，你母亲也走了这么多年了。黛儿果真跟燕如妹妹长得像。哟，这几个月了？4个多月了。是双胎呢？是吗？双胎好，就是怀着泪人。表姐和表妹长得不太像的。是啊，我长得像父亲，黛儿长得像母亲，所以啊，我长得就比黛儿差远了。表姐别这么说，你也是很好看的。云黛打量这个即将嫁给鲁王的妹子，这么个文静姑娘嫁给鲁王那个不要脸的东西，能幸福吗？萱萱，你明儿就嫁人做新嫁娘了，倒是一点也不紧张。女人嘛，不都得嫁人吗？话虽如此，你见过鲁王吗？不曾见过，我只知道他是继后嫡子。黛儿，你在宫里应该见过鲁王爷吧？他是怎么样的人呢？你给萱萱说说呗。我说实话，我对鲁王的观感不太好。怎么呢？萱萱，你知道这段时间鲁王被禁足吗？我听说过，是犯了错，被皇上罚禁足1年。你知道原因吗？不知。鲁王看上了我身边的一个宫婢，威逼利诱的想要她，因为这事儿惹得皇上大怒，才罚了她。皇家贵胄的男子们，哪有几个洁身自好的？嫁人这种事，我自己也做不了主，只能听天由命罢了。云黛知道，皇帝之所以赐婚侯府，也是为了拉拢侯府，给3皇子增加势力，让几个皇子间相互制衡，免得出现一家独大的情形。听说鲁王现今已经有了不少侍妾了。勋贵家的公子们，哪一个没有呢？我只要谨守本分，那些妾室在我眼里不算什么。你以后去了鲁王府可要注意些啊，鲁王的性子怕是不大好，别欺负了你去。这我是不怕的，父亲早就说过，鲁王若是敢荒唐，整个侯府都不能饶了他。有娘家撑腰可真好啊。云黛听着他们说话，觉得明轩是个看得开的姑娘，也就不必再说什么了。天色将晚，云武和云黛告辞离开。去了侯府。侯府很好。怀着孩子还到处乱跑，真不老实。赵元景的手暗戳戳地在他身上摸了把。你知道吗？外祖一家都很喜欢我。喜欢你什么？喜欢我这个。我长得呀跟母亲像，沾了她的光了，人人都把我当曾经的侯府大小姐宠着。那很好啊，我们家燕儿没有像样的母族势力，如今你有了外祖家，也算是补了这份缺憾了。你别忘了，明家的女儿可是嫁给鲁王的，侯府是鲁王的势力，还差不多呢。这可不好说，明老侯爷是刚正不阿的性子，本宫相信他会明辨是非的。你们兄弟之间的权力争夺，哪有什么是和非，无非就是成者为王，败者为寇罢了。怎么跟爷说话呢？一天没见就胆子见长，果然有侯府的宠爱就是不一样啊。以后爷在你面前是不是还得坐低服小啊？哼，
云黛嘿嘿笑，赵元景见他笑得狡黠，就忍不住要动手动脚。哎呦，别闹啦，我有事拜托你。爷耳朵在呢，有事就说，别拐弯抹角的，烦爷办事。殿下，能不能帮我留意顾承安？他最近跟谁走动？吃的寒食散是谁给的？你还管他？我替云武姐姐查查看。这是小事，我让金兰查查看。爷替你办了这事儿，你拿什么谢爷？晚上煮鲜嫩的笋汤给你喝。我不是小黄鼠，你那点子吃食收买不了我。既然你想不出来，爷替你决定了。赵元景把他拦腰抱了起来，直接去了卧室，把他放到床上。哎，殿下别闹，哎，会压着孩子的。雨姨说过，满3个月只要小心些就可以了。赵元景右脚勾住帐子，把帐子放了下来。云黛的所有反抗全都被他用温柔拒绝。小表妹，那边又来了轿子，你认得吗？他竟也来了，这下可有好戏看了呢。谁啊？你们自己看吧。二姐姐见到我，怎么就转身走了呢？正是顾云香。表姐，她是谁？云武也笑容淡淡。她叫顾云香，顾家的庶女，如今是皇上的香妃娘娘。哦，那就是表姐的庶妹，她来做什么？香妃娘娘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。如果本宫没猜错的话，你就是侯府二公子明儿表哥了。在下是明伟。他算什么？也叫明伟为表哥？香妃娘娘太客气了，在下当不得香妃娘娘一声表哥。本宫虽说不是明士生的，但他若是活着，也是要唤他一声母亲的。说起来，侯府也是本宫的外祖家呀。香妃娘娘没有自己的外祖家？纵然有，我却是不认的。只有侯府才是我正经的外祖家。明伟是读书君子，不好说得太难听。人都说狗不嫌家贫，子不嫌母丑，咱们的香妃娘娘可是不太一样啊。顾云香看向他，目光在他微微隆起的小腹上扫过，眼底深处闪过一抹怨毒。云侧妃，见到本宫你不行礼也就罢了，本宫只当你没规矩，可你竟敢出言不逊。云香，你闭嘴！本宫说话有你插嘴的份儿吗？没规没矩的，无碍，张嘴！跟在他身边一名宫婢应了声，走上前。云黛眼疾手快，抬起脚狠狠踢在那宫婢的膝盖上。云侧妃，你敢对本宫人动手？顾云香，太后不许你随意出门，你不老老实实在宫里苟着，竟敢跑到侯府来摆娘娘的架子，你也不想想，离开了宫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赶紧上前围在云黛身边。黛儿，你怎么样？小表妹，你没事吧？这点动作算什么？我没事儿。真没事？我真没事儿，你别管我，小表哥。看看这位香妃娘娘跑到侯府来闹事打人，侯府就不管吗？刚才我也是一时失了理智，竟差点伤了云侧妃。一个婢子的腿断了没什么，若是云侧妃肚子里的孩子有什么差池，那才是罪过呢。香妃娘娘胡说八道说什么呢？我们侯府庙小，容不下您这尊大佛，娘娘请回吧。有人就是嘴贱，欠打。本宫是得了皇上的旨意，特意来侯府祝贺大喜的。且不说本宫的身份，你们堂堂中永侯府就是这么待客的吗？皇上允许你出来，太后允许了吗？太后也没不许我出宫。那也就是说，太后还不知道这件事，你是私自出宫。云侧妃慎言，本宫是经过皇上亲口应允的。顾云黛这个阴险的女人，差点被她带阴沟里。香妃娘娘好慌张呢。本宫坐得端，行得正，慌张什么？本宫今儿个是来拜访明侯爷的，还不进去通禀一声？顾云香，今儿你连侯府的门都别想进。
顾云黛，你可要注意自己的身份，敢对本宫无礼，本宫绝不轻饶。香妃娘娘啊，您如今可不是皇上最宠爱的妃子了，在我面前撒泼的时候，先想想清楚，你是不是以为我不敢打你？你敢打本宫？本宫位列妃位，众目睽睽之下，你敢对本宫动爪子？他靠近2步，抬起下巴。你倒是敢打本宫一下试试，看看你有没有这个胆子。云黛抬起手，毫不犹豫就扇了他一耳光。云黛揉了揉手腕，不等众人有反应，反手对准顾云香的右脸，啪的又是一巴掌。你疯了！要疯也是你疯，你们刚才都听见了吧？是他自己凑上来要求我打他的呀。我作为一个晚辈，怎么能不服从命令呢？我也听见了。还有个声音小声说：香妃娘娘威武，小人就不敢对人说这句话。顾云香两边脸颊都火辣辣的，疼得要命。香妃娘娘若是觉得不过瘾，我这手虽然痛了些，也愿意为您再来一下子。顾云香吓得慌忙后退，后面就是台阶呢，一脚踏空，直接滚了下去。娘娘，您没事吧？哎呀，娘娘，你怎么样？顾云黛，你好得很呢！本宫现在就回宫禀报皇上。要告状啊？那你可要快点哦，不然脸都要消肿了，证据就没了。你给本宫等着，本宫看你能张狂到几时。黛儿啊，你说说怎么回事啊？祖父，这件事让你表妹说。外祖别生气，在门口很多人都瞧见了，我打了香妃2耳光，她现在回去找皇上告状去了。哟，手疼不疼啊？有点儿。冰的。玉主早就去厨房弄了一包冰来。黛儿啊，你要打人没什么，我打了一辈子仗了。从兵法论，你这是伤敌一千自损800的打法。当时虽然爽快了，但事后会有很大的麻烦，并不值得呀。祖父，这件事您别担心，没事的。外祖父只想告诉你，以后生气了不要自己动手。你怀孕呐，可不能有闪失。我用动手动脚的，打人的事就让你舅舅和哥哥们去做。外祖父，今日这事儿我也有错，没有及时拦着黛儿。表姐，这你可错了。你以为表妹只是逞一时之气吗？她其实还是为了我们侯府。这话怎么说？那个香妃明显是来者不善呐，她跟咱们侯府能有什么感情？今天是萱萱出嫁的大喜日子，她跑上门来，若是闹出了什么事，侯府丢了脸面不说，也让萱萱受到嘲笑嘛。哦，所以大儿动手其实是为了把她赶走，不让她进门搞事情。这是一半原因，另一半呀，还是为了打她出气。平时想找她够不到，今天啊，她自己送上门来，这样的好机会不容错过。太顽皮了，以后可怎么得了啊？太子就不管管你吗？我现在就进宫一趟。爹，您进宫做甚呢？面圣。那香妃回宫添油加醋的跟皇上说了这件事情，皇上岂能不恼怒啊？父亲，还是让儿子进宫面圣吧。别争了，谁都不用去。外祖父，皇上再生气也不会罚我的。因为黛儿怀了太子殿下的孩子呀。外祖父，其实我跟顾云香的矛盾也不是1天2天了，之前闹的比这还厉害，也不是没有，我这不照样好好的？你和侯府都别管这事儿，让我跟他斗，看谁能笑到最后。明侯爷有些犹豫，皇帝可不是个善茬，那是个说翻脸就翻脸的。爹，这件事咱们先稍安勿躁，静观其变，何况还有太子殿下在，殿下不会坐视不理的。云侧妃，好些日子没见你，你好吗？我挺好的，你呢？
我还行，你都不来找我玩。他倒是想找云黛，但最近他太受宠了，时不时就被皇帝叫去陪着散步骑马。周易只觉得有点烦，但后宫其他妃嫔却对他羡慕无比。云侧妃，你跟香妃之间又是怎么回事？云侧妃，你没来之前，这位香妃娘娘就已经跟皇上告状过了，说什么你嚣张跋扈，没有规矩，以下犯上，还叫皇帝必须严惩你。谢谢你告诉我。云侧妃，你真打了香妃？回皇上的话，打了。你为何动手打人？回皇上的话，这件事说来话长。那你就慢慢说。遵旨。云黛嘴里应着，眼睛却朝旁边的椅子瞧。皇帝知道他什么意思，只当没看见。周一直也注意到了云黛的表情，他直接就走过去，拉了一张椅子过来，放到云黛旁边，说道：云侧妃，坐呀，人家脸被打2下都得坐着，你这怀着身孕呢，怎么能不坐？周昭仪指桑骂槐的，说谁呢？谁答应就说谁。周昭仪，你不过是嫔位，竟敢对本宫无礼吗？我也没说你啊，我指名道姓了吗？皇上，妾身可从未说过香妃娘娘一句话，香妃娘娘是不是太敏感了些？周昭仪说的不错。皇帝果然无情。香妃，你有什么委屈就说。妾身得到了皇上的允许，专程去中永侯府道贺，谁知连大门都没进，就被云侧妃当众掌掴侮辱，这等奇耻大辱，妾身再无颜面。云侧妃，你也太跋扈骄横，不管是为了什么，谁给你的胆子对香妃动手？你眼里还有半点上下尊卑吗？皇上，这件事我确实有错，但我也不是无缘无故就对香妃娘娘动手的。香妃娘娘若是骂我也就罢了，但她竟诅咒我肚子里的孩子，我一个当娘的人如何能忍得住？什么？香妃，你真的诅咒皇嗣？妾身绝无此言，妾身只看云侧妃一直站在门口很辛苦的样子，就多嘴关心了她一句，谁知云侧妃竟理解错了。我是不是理解错误，也不是香妃娘娘说了算。当时在侯府门口听见香妃娘娘说话的人不止1-2个，皇上可以随意查问，我若有半点谎话，愿意受任何惩罚。庶出的就是庶的，上不得台面。既然不会说话，又何必要登侯府的门？皇上，妾身真的冤枉。他跪着来到皇帝面前，跪在他脚下，楚楚可怜地哭道：妾身不知有多喜欢孩子，若妾身真的是故意诅咒皇嗣，叫妾身以后再不能生孩子。香妃，朕知晓，自从生了孩子，你就一直郁郁寡欢，但你总归要往前看呐，不能一直活在过去。妾身实在是痛苦伤心。顾云香哭倒在地上，皇帝伸手把她扶起来，顾云香就顺势靠在了他怀中。他当即就有了点心思。周昭仪，你去哪里？妾身告退。这还生气了呢，倒是怪可爱的。也罢，你先回去歇歇，这晚上去你那里。这话分明是对周易指说的。朕不过说你2句，你就哭成这样。朕知道那个云侧妃不懂事。其实妾身知道皇上是不会罚她的，因为她怀了身孕，别说是打了妾身2巴掌，就算是杀了妾身，皇上也不会怪她。哎，怎么会呢？你别胡思乱想，这怀了孩子的女人性子都不太好，你好歹包容包容她。妾身没有生不出孩子。朕问你，你身子可养好了？好了。既如此，有什么不能怀孕的？皇上这段时间有了新人，就彻底忘了妾身。别哭了，朕今晚就翻你的牌子，可好？皇上都说了晚上去周昭仪那儿了，妾身可不敢跟周昭仪讲，他那性子，妾身惹不起。朕要宠幸谁便宠幸谁。周昭仪虽说率真了些，但也不是蛮不讲理的人。好了，别哭了，朕知晓你今天受委屈了，你先回去好好歇歇，晚上朕就去看你。
当天晚上，皇帝果然就翻了顾云香的牌子。主子，那个香妃太不要脸了，竟就这么把皇上抢去了。什么要不要脸的？在宫里那么多女人都眼巴巴地盼着皇上的宠幸，她能得了那是她的本事。可皇上本来是要来咱们这里的，不来正好，我还清静。主子啊，你说香妃和云侧妃，我该帮谁？那当然还是得帮云侧妃。不管从哪方面来说，云侧妃对主子好。再者，她是太子侧妃，跟主子您不会争宠啊。你别一天天把争宠挂嘴上，烦不烦？谁稀罕皇上的宠爱？就算没有皇上宠爱，谁敢欺负我不成？虽说如此，也不能叫顾云香得意。那主子要怎么做？我虽然不懂后宫的弯弯绕绕，但我懂兵法，想要让一个人吃瘪，也还是容易的。第二天早上，她换了身新裙子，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去见顾云香。香妃娘娘，我昨儿想了一晚上，昨天是我不懂事儿，乱说话惹姐姐生气。今儿我起了个大早，特意来跟姐姐道歉。道歉就不必了，本宫还不至于和你计较。香妃姐姐的膳食好生丰盛，那碟子是什么？我竟没见过。顾云香虽然讨厌她，但被人羡慕恭维的感觉还是让她很受用。我也吃不完，既然周昭仪喜欢，那这碟子粉面桃花就赏给你了。真的啊？这点心真好看，香妃姐姐对我真好，以前竟是我错了。粗鲁妇人就是粗俗，一盘子点心也喜欢吃这个，没见识。周易志千恩万谢的端着点心一路回到自己屋里，闹得动静很大。怎么回事？如果微臣没有诊断错误，昭仪应当是中毒了。中毒？好端端的，怎么会中毒？什么毒？可有药医？应该是红杏石。你这个毒妇！皇帝抬起脚，一脚踹在顾云香心窝位置，顾云香惨叫一声，摔在地上，嘴里一阵腥甜。皇上，妾身做错了什么？毒妇，你还有脸问？朕一直以为你温顺良善，谁知你竟如此包藏祸心，给周昭仪下毒。下毒？妾身没有啊！证据确凿，你还敢抵赖？走！易公公应一声，领着一帮小太监冲进御夫宫4处，最后在一个箱子里搜出一小包红杏石粉末。这是什么？妾身不知道这是什么，妾身不知道这是从哪里来的，一定是有人冤枉妾身，求皇上明察。行啊，你不知道这是什么，把这包东西吃了，朕就相信你。妾身冤枉的，妾身不要吃这个。香妃，你实在太让朕失望了。朕没想到，朕只是多宠了周昭仪几天，你就对她下此毒手。昨天云侧妃说你诅咒皇嗣，朕还不信。现在看来，你还有什么做不出来的？皇上不信孝儿，那孝儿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倒不如一了百了。香妃娘娘您当心呐！顾云香抢不到毒，转身就去撞墙。你闹得像个什么样子？朕还没对你如何呢，你就要死要活的。原觉着你温柔安静，善解人意，谁成想竟也是个泼妇。顾云香听着这话，忽然心就冷了。皇上准备如何惩罚妾身？妾身昨晚沉床，日子是御医算过的，适合受孕的日子，说不定妾身现在肚子里已经有了皇嗣。皇上真的要杀妾身吗？皇帝一时间竟不知该说什么。如果她真的怀孕了呢？没多久，易公公送来圣旨，降香妃为才女，正8品，是妃嫔中地位最低的。母后，父皇让女儿去和亲呢。母后，你不管女儿了吗？哭哭哭，就知道哭，吵得本宫头疼。
碧烟，把药拿来。去床头的箱子里拿出一只小瓶子，倒出一点粉末，用帕子捧着送到皇后面前。母后，这是什么？皇后沉浸在美妙的滋味中，没有理会他。回公主，娘娘吃的是寒食散。好端端的，为何吃这种东西？如果父皇知道，一定会生气的。我问你，是谁拿这种东西给母后？是楚昭仪。他为什么送寒食散给母后？这个奴婢也不清楚，娘娘用了很喜欢，也就每天用一些，不碍事的，公主别担心。母后，以后别用这个了，这不是好东西，会消磨你的身体和精神。不要说了，元灵，你还不如一个昭仪关心母后。本宫现在想要静一静，你先回去，没事儿别来烦本宫。徐姨怎么还没来？奴婢这就去催一催。都是一帮捧高踩低的狗东西，如果我母后有三长两短，你们……元灵说着，心里忽然就冒出了一个有点可怕的念头。傍晚时分，凤仪宫忽然传来消息，皇后崩。昨儿母后还身子康健，在王府吃酒说笑，怎么突然就没了？求父皇查清楚真相，给母后一个公道。朕会查清楚。微臣刚才为皇后娘娘查验过，皇后娘娘应当是服用了过量的某种药物，至于具体是什么药物，这得问问皇后娘娘身边伺候的人。奴婢不敢隐瞒，娘娘最近一直在吃寒食散。什么？寒食散？寒食散呐，拿来给我看看。碧烟忙爬起来，去里屋翻出一只瓶子。怎么会这样？我明明看了还有满满一瓶的。按照平时娘娘的习惯，这是1个月的量啊。皇后娘娘正是因为一次服用过量寒食散，才会导致……母后一向谨慎，为何今天忽然吃这么多寒食散？这事确实蹊跷。碧烟，你一直贴身伺候皇后，难道就没发现她把一整瓶药都吃了？奴婢真的不知道。娘娘午睡起来后，二公主就让人取了膳食来，陪着皇后娘娘用膳。奴婢一直在外间伺候着。二公主离开没多久，皇后娘娘就不对了。奴婢赶紧请御医，但已经晚了。你陪你母后用膳，她吃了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母后喝了汤之后，说头晕得很，就自己从箱子里拿了个瓶子来，说要用一点。是这个瓶子吗？元灵抬起泪眼看了一眼，哭着点头。就是这个瓶子，都怪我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没有拦着母后。父皇，你罚我吧，都是我的错。这跟你也没什么关系，月令，你别太自责，要怪只能怪她太不自爱，不保重自己的身子，身为皇后，竟偷偷吃寒食散。儿臣有一件事觉得很奇怪。什么？皇后娘娘一直待在凤仪宫，足不出户，她是从哪儿弄来的寒食散呢？还是说是有人故意送给她的？赵元景这话立即引起不少人的相同疑惑。是谁教唆皇后服用寒食散？是楚昭仪。你过来。妾身真的不是故意要害皇后娘娘，只是敌人说娘娘近来有头疼病，就想着为陛下分忧。妾身就是长了10个脑袋，也不敢害皇后娘娘啊！你是听别人说的，谁告诉你的？是香妃啊，不是顾才女。
是他跟我说的，皇后娘娘有头疼病，寒食散可以治她的头疼病。果然不出所料。顾才女过来。顾才女，是你怂恿的楚昭仪送寒食散给皇后？妾身不曾。顾才女，你怎么敢当着皇上的面撒谎？分明就是你跟我说的，你要我去买药给皇后娘娘治头疼病，所以我才买了药给皇后娘娘的。没错，我是说过民间有种药可以治缓解头疼病的，但我没叫你买寒食散给皇后娘娘吃啊。楚昭仪，你自己为了讨好皇后，私自做出这种事情，就别牵扯别人了吧。你这贱婢，我饶不了你！闹够了没有？顾才女，虽说这药是楚昭仪买给皇后的，但你有怂恿嫌疑。楚姐姐，你何必这样？我也是无辜的。若不是听别人说起来，我一个闺阁女子，又怎会知道寒食散这种东西？你又是听谁说的？说。是云侧妃，妾身也是听云侧妃说起来才知道的呀。赵元景眼眸闪过一丝寒光，这顾云香真是处处都要咬云黛一口。既然你都不知道所谓寒食散，云侧妃又怎么可能知道？人家云侧妃好歹是顾家嫡女，过得不比你尊贵。倒是你那个姨娘不知是什么来历，想必教了你不少东西。我承认云侧妃出身比我好，但这也不能说明什么。据我所知，云侧妃是懂一些药理的，她手中不还有一间杏林药铺吗？在京城也是很有名气的。若说她不懂寒食散，或是不信的。这事儿算是没完没了了，皇帝只得又把云黛叫来。承皇叔，许久未见。哪里好得起来？我那里的事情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再有几天，荣月就该出发了吧？是啊，这几天他们母女哭得不像样子，我在家里也坐不住啊。生离死别，侄儿能理解。皇叔找侄儿有什么事吗？也没什么事，就是心里烦闷，想着你待在府里，逼得也闷得慌，来找你喝几杯，敢喝吗？我都这样了，还有什么不敢的？我对母后的孝道也不表现在这种地方。哎呀，元吉呀，你说咱们是不是同病相怜？这皇家的兄弟那根本就不能叫兄弟呀。咱们可不一样，父皇对皇叔您挺好的吧？我跟咱们太子殿下关系可不怎么样。元吉呀，你真以为皇叔这些年过得好呢？你父皇啊，不信我，不信任任何一个兄弟。不对吧？我看父皇对小皇叔就特别信任，小皇叔手握的兵权可是最多的。你到底还是年轻，如果你父皇真的信任老七，老七这些年怎么一直待在外面？不是老七不想回来，是你父皇啊不让他回来。你看他们兄弟情深，实际上老七就是你父皇的一个工具，替他打江山的一把利刃。元启，你觉得你那太子哥哥是个什么样的性子？深藏不露，心机深沉，心狠手辣。那你跟他关系如何？我跟他从小斗到大，我哪一次能赢过他？如此说来，等太子继承大统，你的日子可不太好过呀。皇叔，有什么话您就明说吧。元吉，你就甘心将来被太子踩在脚底下，一辈子向他跪拜俯首称臣？你愿意活得像皇叔我这样，唯一的女儿，她一句话就被送去万里迢迢的北齐，被那些蛮夷欺负？皇叔，您喝醉了。元吉，我知道你不甘心，你还年轻，为何不搏一把呢？皇叔，这种事以后别说了。我今天喝的有些多，头晕，没听清楚皇叔说了些什么。元吉呀，你回去好好想想，如果你想通了，皇叔随时过来，但是时间不等人呐。味道不错，再接再厉。
云黛点头行了一礼，挑起帘子，带着红豆来到太后面前。果然是个美人胚子，比当年的刘贵妃也不差了。太后，您这是不想我了，直接想我的丫头了？偏你一张嘴会说，快坐下吧。这孩子配静兰确实不错，站一块儿跟画里的金童玉女一样。所以妾身就想跟太后讨了她去。这是好事儿，不过这红豆毕竟是云丫头身边的人，你们靳家可得给她体面。这是应该的。云丫头，这红豆家里是什么情况？回太后娘娘，让奴婢说吧。奴婢本名魏红鸾，家父魏明，是3年前科举舞弊案的罪臣，发配后去世了。如今家中只有一个弟弟，被皇上赦免，在锦衣卫任职。听说他是罪臣之后，靳夫人的表情慎重了许多。太后也皱眉，皇上已经免了红豆的罪责。奴婢自知身份卑贱，从不敢妄想什么，只情愿一辈子待在宫中伺候主子。是个懂事的好孩子，可惜了。今天是妾身莽撞了，红豆姑娘千万莫要多心。多谢靳夫人垂爱，是红豆没有福分。靳夫人无功而返，云黛行礼退出来。母后，儿臣该回去了，出发前还有许多事务要准备。不是还有4、5天才出发吗？明儿再来陪哀家用膳。老七又来陪母后用膳呢？一天不来，母后都不答应，我还是赶紧走得好。也快了，朕去跟母后请安。恭送皇上。云黛拉着红豆站在诏书后头行礼。皇帝路过云黛身边时，本没打算理会他，但眼角余光扫到了红豆。皇兄，母后等着呢。这位皇帝是个美人收藏爱好者，什么类型的都想尝一尝。这给他看见红豆，他还能不感兴趣？现在跑得再快又有何用？倒不如用脑子想想办法。难道殿下有什么好办法？办法还用本王告诉你？刚才那位靳夫人的话，你没听见？胖成这样，还穿个黄裙子，简直像只蠢鸭子。王爷，我家主子只是怀孕，不是胖。有区别吗？还是有的。等小主生产完，自然就不显得胖了。女人怀孕都会胖的，殿下没见过吗？王爷年轻有为，不着急成亲，还没机会见到怀孕的女人，少见多怪也是有的。云黛暗讽诏书是单身狗，诏书也不知听懂了没。反正他临走时要求明天云黛做2份佛跳墙送去太后那里。佛跳墙要做3个时辰？没关系，本王可以等。我可是孕妇啊！你就是因为养得太好了，所以才这么胖。红豆姑娘，云侧妃命我把红豆姑娘送来，与靳大人一见。红豆姑娘，靳大人，我愿意做你的妾室。你说什么？你能现在就去向太后要我吗？你不想做我的正妻吗？没人愿意做妾，但我知道自己什么身份。小主说，如果我不能尽快嫁出去，皇上也许会要我。好，我现在就让母亲进宫。虽说靳家已经定了方家女儿，可红豆毕竟是宫里出去的，又是云侧妃身边数一数二的得意人，就这么做了妾，也是怪可惜的。刘贵妃难道有什么主意，让2个孩子都不委屈的？依妾身看呐，不如让红豆姑娘做平妻，这么一来，既成全了方家女子，也不让咱宫里的姑娘受委屈，岂不两全其美？偏你这稀奇古怪的心眼子多。还是贵妃娘娘聪慧过人呢。这样自然是极好的。哀家就允了，把红豆许给靳兰做平妻。哦，是许给靳兰了？是，太后做主的事情，靳家已经给了定礼，就等择日迎娶了。
皇帝的心情顿时有点糟糕，他本想着过2天再慢慢的提这事儿，谁知这才1天，人就给别人了。元景，你们东宫的丫头什么时候许给了晋家？朕怎么一点也不知道？回父皇，其实晋兰早在几年前就对红豆姑娘一见钟情，不过那时候魏家出事，她也找不到红豆的下落。几个月前，她在宫里偶尔遇到了红豆姑娘，又费尽心思替她找来名医治好了伤。2个人彼此间有了情谊，儿臣也就成全他们了。你动作倒是快，多谢父皇夸奖。滚出去，让老子清静一会儿。赵元齐回到书房，越想越气，越想越不甘心。他一想到红豆的美貌，以及他即将躺在别的男人床上，心里就有一股子烈焰在疯狂燃烧，几乎要把他的5脏6腑给烧灼成灰烬。承皇叔，昨天你说的事情还算数吗？自然算数啊。皇叔有什么打算？这件事其实我一直都在心里谋划着。原本你父王对我虽然苛刻，但只要还能将就，我也就认了。谁知如今他连我唯一的女儿都要动，我忍不了。皇叔是打算连父皇也一起？你放心，皇叔只想扶持你继位，至于你父皇只要他让位做太上皇或是如何都可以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撤回荣越和亲的旨意。可是只有3天，和亲队伍就要出发了，这么短的时间内要做什么也来不及呀。元齐，我可是准备了10年了。这，皇叔您是不是觉得很惊讶？皇叔也只是有这个准备罢了。我说过，只要你父皇还给我们一点活路，我就愿意安安稳稳的待着不动。但你的父皇不肯给呀，逼得我走投无路，我也只能如此了。皇叔既然早已准备充分，自己成事即可，又何必来找我？皇叔毕竟年纪大了，也不指望再有什么野心，况且我也没个儿子，早有人继承大周这个江山呢。本王只想过几天舒心的好日子，元杰你明白吗？皇叔为何不找晋王？晋王不行，他胆子太小了，对太子言听计从，何况他母妃身份太低，继承大统也实在有些不够格了。元杰你就不同了，你是皇后嫡子。那太子呢？太子他已经是储君，只要安安稳稳的等着做皇帝即可，为何要跟本王冒这个险呢？皇叔的手中现在有多少兵力？10万，太少了。如今京城锦衣卫加太子司军加起来也有3、4万了，何况还有5城兵马司的官兵，胜算不大。你放心，锦衣卫里头也有我的不少人，这些年本王也没做别的了。除了这10万人马，京城周边的几个衙门，只要本王一声令下，也能赶来支援7、8万人马。若有这么多，倒是可以一试。兵器呢？我这10年来储存的兵器可不是个小数目。赵元齐的心绪有些激荡，他站起身，在屋里走了一圈，一拍桌子说道：皇叔，您准备什么时候开始？这个咱们得好好商量一番。晋王这次回来也带了好几千司军，他那些手下跟京城的将士不同，都是实打实在战场厮杀出来的虎狼之师。不错，而且小皇叔本身的战力也太强了，有他在京城总是个麻烦。还有3天，晋王就会护送和亲队伍离京，只要我们耐心等待，一旦他离开京城，就可以动手了。承皇叔这次谋反不是为了荣越，真要等他离开之后，北齐距京何止千里之遥，在路上起码也要1、2个月的时间。只要咱们成功，本王再派快马追上，把他接回来即可。皇叔真是好计谋，从前侄儿可没看出来，皇叔也是个雄才大略之人。元吉呀，你就是太鲁莽冲动了，所以才斗不过太子。为人臣子最重要的是低调隐忍，
赵元齐若有所思。接下来的3天内，我会派人来跟你仔细商讨细节，你可莫要再喝酒了，免得误事。另外，这是天大的事情，你要绝对保密，不能有丝毫的泄露，否则你我将万劫不复。皇叔放心，侄儿知道厉害。与此同时，一直被关在玉福宫的顾才女被查出了身孕，这让皇帝喜出望外。皇上怎么想的？让我给顾云香做汤喝，他就不怕我下点药毒死他？我想你不会对个孕妇下毒，倒是那个顾云香会不会用鱼汤做药，可就难说了。所以我宁愿抗旨，也不会做一滴汤给他喝。云侧妃如今好大胆子，竟敢抗旨，是大梁朕真的不敢罚你？皇上，奴婢不敢，奴婢如今身怀6甲，行动不便，实在是闻不惯那鱼腥味儿。你还不敢？你还有什么不敢的？朕怎么听说秦王每天进宫陪太后用膳，都是你做的膳食？皇上明鉴，奴婢做的都是清淡口味的，从未做过鱼汤。如果皇上不信，可以问一问秦王殿下。谁要问我？他看见云黛跪在地上，去搬个椅子给本王。怎么，本王的话你没听见？云黛就默默站起身，把旁边一把椅子拉到他面前。赵叔却没坐，而是背着手走到皇帝桌前跟他说话去了。云黛正觉腿酸，肚子沉沉的不舒服，就自己挪过去坐了。皇兄何必跟个小丫头置气？何况她还是怀着元景的孩子，元景这会儿忙着不知道，待会儿知道了岂不闹腾？还烦了他了。待会儿臣弟要陪太后用膳，太后点名要云侧妃的一道笋汤。他这是暗示自己会跟太后告状。没听见秦王的话，还不滚回去做饭？云黛立马站起身，谢恩离开。朕知道你宠着元景，但也没必要连带着他的妃子一起宠。你看他那样，公然抗旨，简直无法无天。皇兄好端端的要他做菜给顾才女吃，这若是出了什么问题，谁说得清楚？皇兄，恕臣弟多嘴，您要是为了顾才女肚子里的孩子好，就让她安分些。皇帝就不说话了。小主，顾姐姐又来了。顾云香抬头，看见装扮成宫女的顾承安，让婢女都出去。大哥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三妹妹，我听说你怀孕了。你知道的倒是挺快。这孩子是谁的？大哥，你说呢？顾承安脸上的血色唰的退了个一干二净。三妹妹，这孩子莫非……这孩子绝对不能留下来。为何不能？这孩子是个孽种，绝对不能留。三妹妹，那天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吃多了寒食散，一时糊涂做了该死的事情，大哥对不起你。三妹妹，但你真的不能要这孩子，若是将来被人知晓，不但你和这孩子，整个顾家都会完了。他说着，情绪就有些崩溃起来，呜咽道：这事情都过去2个月了，我尽量不让自己想起来。我以为事情就这么过去了，谁知道你竟能怀孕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你在这里哭什么？还算个男人吗？我又没怪过你。三妹妹，都是我对不起你，是我无耻下流。你要打要骂要生气，大哥都由着你，但你千万别想不开啊。这件事用不着你管。三妹妹，你不要命了吗？不要这个孩子，我现在就会没命。大哥，你是现在就想要我被扔到冷宫里，还是想让我生下孩子？不管怎么说，这也是大哥你的孩子，大哥就不希望他有个好前程吗？不，我不想，我想都不敢想。三妹妹，你别这样好吗？你这样真的会害了自己，也害了我和顾家。大哥，当初那天你可是自己愿意的，我强迫你了吗？如今事到临头了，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知道都是我的错，我只求你不要留下这个孩子，不论什么罪过我都愿意承担。这不可能！你以为我这么做是为了什么？
我绝对不能就这么被顾云黛给打败了。有了这个孩子，我才有翻身的机会。大哥，你也不必害怕，只要你不说，我不说，没人会知道这孩子的身份。你太傻了，这种事情能瞒1天1年，还能瞒一辈子吗？能瞒多久就多久，只要能打垮顾云黛，我不惜一切代价。三妹妹，你对二妹妹为何有这么大的恨意？你懂什么？你什么都不懂。你走吧，以后不要再进宫，我也不会见你，就当我们之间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只要你守口如瓶，这个孩子跟你没有一点关系。小皇叔，您下次什么时候回来？千里迢迢回来谈何容易？不过这次和亲顺利的话，也没多少张扬的，大概1年半载的能回来一趟。过年回来吧，到时候我2个孩子都出生了，等着小皇叔回来一起喝酒。到时候再看吧。哦，对了，小皇叔，赵元景从刘德全手中接过一个食盒，这里都是一些干粮点心，是云侧妃吩咐人准备的，给小皇叔在路上吃。云侧妃说了，以后不能再继续做饭给小皇叔吃了，请小皇叔保重身体。赵叔让随从接了食盒，他想了想，从身上取出一对珠子。这是我自己前海取来的一对紫珠，不算大，但贵在一模一样，且毫无瑕疵，就送给2个孩子吧。这紫色的珠子确实好看，但只有一个，没什么稀奇嘛。小皇叔忒抠门了。你皇叔我两袖清风，钱都用在士兵们的身上，比不上你有钱。说起来，这次皇叔还有件事要你帮忙。小皇叔请说。等着夏日过去，再有2个月，北方就冷了，粮食方面我还能想办法维持，只是将士们缺少御寒的衣物。这件事小皇叔放心，解决将士们的吃穿也是我的分内之事。等忙完这几天，我就开始叫各大织造处从民间采买棉花棉布，制作冬衣，尽量赶在天冷之前运到你那里。行，有你忙这事儿，我才能放心。好好帮你的父皇，照顾内外，皇叔相信你能做到。小皇叔，保重。赵叔遥遥向皇帝行了个礼，一甲马副领队伍出发，后面是长长的和亲队伍。大哥，这次可是委屈了荣月了。荣月能作为公主为大周朝的安定去和亲，这是她的荣耀，也是臣的荣耀。臣这里还有一件事交代你去做。这6月以来，各处洪涝多，朝廷拨的赈灾银两需要一个经手的人去办。大哥你为人稳重，这事就交给你吧。这算是个肥差，成王知道，这是皇帝看在他送女儿去和亲的份上，给的他一点补偿。他领了旨意，离开承前殿。到了晚上，约摸着和亲队伍已经离开京都都100多里远了。成王爷再次进宫面圣。大哥呀，这么晚来，有什么要紧事吗？皇上，臣有一件天大的事情与您说。什么事啊？太子已谋反。什么？成王，你有何证据？云景这孩子朕还算了解，他已经是太子了，为何要谋反？因为太子他已经等不及了。太子如今已经20，而皇上您才40多，春秋鼎盛，身体康健，再做30年皇帝不成问题。太子8岁就立为太子，他已经等了12年了，还要再等30年。到那时候他已经50了。皇上您觉得太子有理由谋反吗？元景不可能因此就谋反，他又没发疯。皇帝纠结了半天，还是选择相信儿子。皇上相信太子，这无话可说。不过如果臣能拿得出证据呢？什么证据？太子他私造兵器，养了许多马，他甚至还为自己打造了一套纯金的龙袍，这些东西就藏在东宫中。皇上若是不信，大可以立即派人去搜查。成王，你可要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
如果你敢污蔑太子，后果是什么？你心里清楚。臣知新天地可见，皇上派锦衣卫去搜查，一定可以查到证据，但速度要快，免得太子得到风声，提前隐匿，销毁证据。皇帝有些犹豫不决。皇上若是担心伤害父子之情，不如先把太子从东宫支开，等搜查完了再说嘛。反正东宫人少，就趁着太子不在，让锦衣卫悄悄去搜查一番。若搜不到，就当作什么都没发生；若是搜到了什么，